88位宿厨携烟火而来，是要将星厨拉下神坛。王老越大，鱼越贵。你比星厨有实力，凭什么不能替代他？12位顶尖星厨放下过往辉煌，只为捍卫星厨荣耀，背水一搏。This is so bad. Problem I have is the sauce. 这还是没办法打动我。口味一定要让人家意难忘。哇，非常好吃。给我一个打包盒吧。很好，非常完美。惊吓烽烟起，哇！见证全新食神传奇。欢迎来到李锦记食神百厨大战。百厨归位，厨界烽烟再起。这一季赛制破局重构，等待你们用实力改写胜负法则。88位宿厨踏上这个全新的竞技场，你身边的每一个人都将是你的对手。他们是米林一星，哇哦！香港蟹王啊！哇，邊個？舉手！全大陸唯一米其林3星，哇，這個怎麼在宿廚裡面啊？这一是星厨吧？米其林1星餐廳主理人，這個都來了，厲害，都是很厲害。全國分子料理大賽金獎，這麼厲害的人嗎？現在名貌主廚百年藏族傳承的奧運會晚會，很大規格哎。这都來參加比賽當宿廚啊？有點感覺啊！上海第一鐵板燒，哇，敢叫第1名啊，還在上海灘，那厲害了。但是我不怕，我就要挑戰他。看標籤啊，都太強了。這期有點捲了，對。總監、創始人過億，就各種菜系都有啊。好的都是可以當評委的了。我倒是希望大家真的有那麼能打，不要名頭這麼大。主要要靠實力說話的，能打才行。八方豪傑匯聚一堂，起雞皮疙瘩。誤闖天家，我應該站在這兒嗎？管他的，我們光腳的不怕穿鞋的，上就完了。這宿廚裡面都有這種米其林級別的很 high level 的廚師，那星廚得是什麼樣子的神級的存在？在首輪百廚爭鳴的舞台上，你們不僅要彼此較量，還要面對星廚的強勢入局。每一位宿廚都可以向星廚發起挑戰，一旦成功，即刻換位。宿廚升為星廚，星廚降為宿廚，你們當中的每一位都有可能在這裡重新書寫星宿的秩序。哦，這個賽子可以啊！這個賽子可以啊！哇！直接挑戰最高權威。贏了就直接是星廚，第一戰打好了，這一戰成名了，爽，太爽了，太爽了！不知道星廚會是什麼級別的？他們是等着被挑戰的那波人，我直接就可以站上去了。幹翻星廚，把他拿下！逆流而戰，逆勢而起，有請12位星廚。入場都這麼帥呀！
哎，哇，太帅了！好美哦！哇哦，有感觉啊！哦，哇，太壮观了吧！食人百猪大战来了！粤菜大师古志辉。哦，是哇，很厉害，很厉害！粤菜天花板利润。北京厨房创始人，杨志刚都是他创的啊。他是古法脆皮乳鸽创始人。他不是来参加比赛的，而是给我们上课的。古志辉老师不应该是评委吗？竟然能成为新群。第一个就给你重磅炸弹。古法潮州菜传承人，潮上潮主理人古振海。潮米其林3星。花蛮多潮州还有粤菜那边，那现场粤菜不是紧张到不行？这是有点压力的哦，有点压力，但很有奋斗力去挑战它。国宝级川菜大师张元富。哇，张元富这个是泰斗级别了，这个牛，这个牛，这个牛，每个都很牛感觉。不，这个是我们川菜的。他是那个南光剑的第3代传承人。南光剑是现代川菜的鼻祖。张元富师傅在行业当中成就已经很高了，他们愿意出来亮相，不是博流量，他们是为了中国餐饮做推广，在做助力，所以我觉得他们真的很佩服。我等一下就跟他打一下。怎么打前3个就难了？古法杭帮菜传承人朱颖峰。哇，全都是米其林跟黑珍珠的。西鲁菜领军人李东。8大菜系的来了哦，他是老牌的米其林1星的餐厅的主厨。淮扬国宴主厨董玉振。创新淮扬菜第1人，哇，要跟他们对决，难度很高，没法玩了。新厨都这么高质量了啊！这些新厨确确实实，感觉每一个菜系的领军人物都来了，都是厉害的中餐师傅。没有西餐的吗？全球米其林猎人乔尔·罗伯松弟子安德烈亚。哇，卢布松的弟子啊！我想攀个那个做西餐的，但没想攀一个。就是卢布松是我们这个分支里边的宗师。Joy Robuchon 现代法餐殿堂级的人物，是全世界拥有米其林星数最多的一位厨师。Andrea 就是他最厉害的徒弟之一。行了，这个是我首选的人了。我一定要挑战我们行业的权威，来奠定我自己在法餐的积累。给他们拉下来，拉下神坛。我们也是高质量的呀。对呀，遇到这个的话，就麻辣打败他。马来西亚占星天才 TC 蔡都义。我都不服，他36岁就摘星了，我41岁还在卖饺子。风味解构甜品大师赵宇恒。还风味结构一次打发2种王味跟甜品的。纽约华人主厨天花板陈小刚。华人的骄傲啊！中国法餐领军人周晨。我以前的 chef 外滩18号之虎很强的，世界各地的高手都来了，越来越期待下一个了。影视厨神郑景富。香港名人的饭堂。他当时很厉害的私厨，后来转做餐厅又做得那么好，真的很令人敬佩。肯定实力派呀，肯定很厉害的，真的觉得压力非常大，非常大。我觉得更多的对我来说不是压力吧，是一种期待和动力。我们来战一战这种感觉吧，就这种感觉，来吧。100位主厨集结完毕，本赛段12位星厨镇守擂台，素厨可自由选择挑战星厨，每位星厨最多接受9位素厨的挑战。同组素厨需先进行组内车轮战，决出唯一晋级者，才能向该星厨发起换位对决。素厨胜则星宿位置互换。逆流之战，100位主厨，你们准备好了吗？哇，
太刺激了，玩这么硬。我们9个人去选他，然后他接受1个人的挑战。那他这个规则相当于是轮流制啊，和像哥伦战一样，这就激烈了，直接叫厮杀，我觉得。他说我们挑战他们呢，我挑战的赢了，那我们必死。压力大呀，9个人选1个人，淘汰率很高。毫不夸张，还没动你钱，拿什么打？就是不得了，要出事了，要出大事了。哦，我觉得好刺激哦，一次性刷那么多人呢，就是大家都要争得头破血流的，才有机会去搏得下一场的生存。你们真敢挑战啊？试一试嘛，有什么不敢？是啦，万一赢了呢？万一赢了呢？对吧？是神是吧？站住！黄狼乐的于月贵，把他拉下神坛，干他！接下来将公布第1轮接受挑战的星厨名单。本轮被挑战的星厨是古镇海，参赛作品30年老菜谱龙川虎肚。好吓人的名字啊！龙川虎肚，龙川虎肚是什么？我入行30年，只做潮州菜。今天我站在这里，不仅要镇海，还要镇百厨。太嚣张了！好，这名字就很霸气，但是菜霸不霸气不知道啊。第2位被挑战的星厨是这个很厉害，张元富，参赛作品20年探津大头菜毒鱼。饭菜啥？一方水土养一方人，我有足够的手段和勇气来传承正宗川菜。说得好，这是川菜一个 OG 了，很厉害的人，很厉害。我已经准备好了，第3位被挑战的星厨是周晨，参赛作品鱼子酱水牛乳、牛肉塔塔。这个味道，我做了20多年法厨，然后也带过国家青年队，懂比赛，更懂味道。今天我们实力说话。好的，拭目以待。有没有觉得很有压迫感？别怕，都是普通人，怕什么呢？哇哦！我们的准备的菜色是不是可以制衡啊？其他星厨将在后续轮次出战。这把全是实力干将，全是厉害的哦。哇，好难呢，怎么选呢？那这个别选了，太难了。但是那个张老师不要挑战哦，厉害得很哦。做川菜去挑战，张老师没有胜算。川渝师傅都不敢动，不敢动。川菜还不上吗？我必须，我肯定是打川菜。其实可以考虑一下错位竞争嘛。我不要，我就要硬碰硬，硬碰硬。我感觉信心爆棚，一定要挑战最强的那一个，必须的。潮州菜、粤菜无法潮州菜可以挑战啊，你如果他可以挑战一下，他不一定能融合得好。想挑战以上3位星厨的素厨，可以前往烹饪区，点亮相应区域的灶台，即为抢位成功。倒计时3分钟，准备，冲！请选择 ，Go，come on！ 为什么？压力！我感觉所有人都去了，跑不赢了！奔跑着去抢这个台，是蛮刺激的。来！完了，我来不及了。 3位星厨挑战名额已满。本轮比赛的星厨与素厨集结完毕。接下来，有请李锦记食神百厨大战行业评审、大众评审。哎呦，
刘涛翻帅，奥本亮，梁金伦啊，哇，还有我们周老师、蔡浩先生，哇，周毅啊，今年有6位，这个阵容太强大。大家好，我是刘涛。我希望在今年的百厨大战，我们能够品尝到从第一口就美味绝顶的美食佳肴。大厨们，请你们卷起来吧，秀出来吧！卷死他们！卷起来，卷起来！大家好，我是潘玮柏。是的，我又重回美食界了。这口味一定要让人家意难忘，所以希望所有朋友们可以卷起来。招牌动作，有变瘦一点是吧？马上要变回去了，这一季拍完就回去了。大家好，我是演员高叶。我的投票准则就是，你能让我空盘，我就给您投票，谢谢。那我的分量得做少一点。对，我也是，一定要让它空盘。欢迎现代精致中餐领军人物，黑珍珠三钻餐厅好酒好菜创始人蔡浩。蔡浩精选，他对食材的这个严选程度还是很强的。他懂茶，懂几种食材。蔡浩老师对于精准的烹调有很深的见地。我是蔡浩，在我这里没有新厨、素厨之分。希望今天你们用当下的食材做当代的味道，让它成为明天的经典。格局。淮扬菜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澳门米其林2星餐厅淮扬小宴主理人周小燕。大厨。传统是创新的根基，创新也可以制造新的传统。期待真正具有中国审美的好作品。米其林3星主厨，中餐分子料理开创者梁经纶。他很厉害，他超厉害的。他的辣味煲仔饭冰淇淋很好吃，很好吃，很有想法的。梁老师，真的是泰山北斗的人物。他做的很多东西，对我们这一代厨师的来说，是打开了一个新的世界，非常大的启发。在整个亚洲都是一个全新的风潮。大家好，我是廚魔梁經纶。Taste is king。哇，是的。啊，老师不苟言笑，好严肃哦，形象就很萌，有被震慑到。他看到好凶啊，有点像火云邪神。他厨房很凶的，我感觉他要吃人了。大家准备好了吗？限时100分钟，第一组逆流之战现在开始。了解他的人都知道，他在我们川菜当中的这个分量，可能有的人会以一种猎奇的心态吧，就拿新东西去打传统，他会觉得他们的这种想法会占一些优势。粤菜比较清淡，我更愿意去对决一个比较重口味的，例如川菜。我觉得我也有信心去赢它。川菜组口味是会比较辣，然后比较强的。如果出现这样一个相对来说清新一点、自然一点的，会不会让大家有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我对于这种老的师傅，其实内心是非常尊重的。但是对于餐饮行业来说，就确实是需要更多差异化的东西出来。融合元素的菜已经是川菜走向世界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元素。我的标签也是在做川法融合菜嘛，那想试试，其实到底是新式的川菜好口味好一点呢，还是传统川菜味道好一点？想拿川菜挑战张师傅，材料一拿出来就行了。对，那个材料拿出来，你闻一口你就知道了，你们完了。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作为一个专业厨师，最不愿意看到的是我们现在的这一种现象，相互抄袭、模仿，甚至最后导致同质化。我更在乎的是守住自己本土的味，我有的是力气和精力，有的是手段，来和你们证明什么是川菜，正宗川菜。
你希望谁来评啊？我吗？诶，梁老师来了。梁金龙老师呢就不用多说了，厨师节目评审的 OG， 点评非常的苛刻和毒辣。Is this a joke? And you give me this? You know what you're doing? Sing again. 不苟言笑，点评也是非常毒舌的，我就特别怕。Hello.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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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Can I try? Yes, you can try. Okay. Thank you. 他往这儿一站，那种气场，就是那种你不该犯任何错的压迫感。Taste is king, and of course, ingredients mix taste. Do you think you can do that? Or how are you going to do this? So is your food authentic or not authentic then? 我其实特别怕专业评委老师，就是他们代表是更专业的一个层面来评价你的一个菜品，所以我会更紧张面对专业老师。What's the maximum star you can get? 可能还到不到拿星的这个水平。Okay. You have a very impressive resume. Just remember, okay? Taste is king. Yes, sir. Okay? Remember. Thank you, sir. 我3個標準，第一個係做啦 ，OK， 佢做個菜做得準唔準啊？第二個係擺，即係個擺盤擺得靚唔靚啊？咁第3個梗係味道啦 ，OK，Taste is king， 味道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如果你好味咧，人哋會翻嚟再食㗎。这一组也不好过，梁老师要求挺高的。我是厨界哈佛优等生，来自于 CA。我毕业之后立马进入了米其林2星餐厅工作，并且我24岁的在纽约一家米其林3星担任一个副主厨。我这次准备做我研发的一个藿香龙虾，呈现方式会是一个炭烤的龙虾，搭配一个藿香的一个泡沫，再加上一个西餐里面常用的一个蔬菜防风根做的一个泥，这样子它的一个甜口加酸辣还有藿香的芳香，还有龙虾的鲜甜会一起爆发出来。我看了一圈，基本上其他人都是做中餐的，除了一位是做意大利菜的。如果我以西餐的角度去跟张老师去做的话，我觉得特色还是很鲜明的。Hello， 你好。你好，你好，韦老师你好，梁老师你好。哇，哈佛优等生。对，我叫厨界哈佛优等生，原因是因为我毕业于 CA， 然后我们学校被誉为厨界哈佛。是。This is based on the beurre blanc and infused by the stram bean paste and the pulse and the 藿香 herbs. Okay. So. Okay. So I can tell you the first mistake you made. I need to wipe the plates. Okay. Yes, sir. One thing, you have to be like a Michelin star restaurant. Okay. 这还没尝，就是盘子的问题。Okay. Thank you, sir. 就像刚刚老师讲的，米其林。对 ，details。我感觉这整个有点像在试吃的感觉。Yeah. You have another plate? Can I wash it? Yeah, go wash it. Okay. 他要个盘子，他是要现场给他重新摆个盘啊 ？Okay. You can do a lot more. You can go like this. All right. Okay. I would thicken the sauce a little bit, and and go like that. Okay. And then take the foam, right, like this. Okay. And maybe just a little bit of herbs. 看起来就不一样哈。Okay, does that look a bit better? Yes, sir. Okay, that's all you have to do. Yes. Because it lacks that kick. It lacks a kick. Yes. Okay? Yes. That's all it lacks. Yes. Honestly, to say CIA is Harvard is a little bit of an overkill. And, what he delivered was somewhat disappointment, especially the presentation. So at the end of the day, I had to show him how to present. 作为一个专业的人，他的评审角度真的非常之严格。It's not strong enough.
Okay, you infuse in the provolone. I would just take that, a bit of oil, and take it in because it lacks that kick. I mean, this is just so kind of done by a child. So， 在这边跟你说一声抱歉，谢谢，你可以离开了。对，比较稍微可惜一点，一些小小步骤。因为他整个态度很高嘛，对 chef 的那个期待值也会很高。今天我做的这道菜是文火沉香牛肉，这道菜呢也属于一个浓油赤酱，它关键融入了橙子的香味，吃起来甜而不腻。The flavor all I get is sugar and orange, but unfortunately it was just like a sweet beef. 这个家烧黄鱼配台州的手打年糕，先吊了一个鱼汤，然后用鱼汤去烧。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this fish. This is completely raw. This is raw. 生的。哦 I honestly can't go further. 我今天带来的鸡呢是叫做葵香鸡，它是2025年黑珍珠餐厅以及5星级酒店指定的用鸡。做白切鸡呢，听起来是简单，其实还有很多门道的。我们精准到呢，要用这个盐度计来测这个水里面的盐度是多少。测一下盐度哈，像望远镜一样，盐度计来的这个还不够盐，继续加盐。白切鸡，老师好，教科书，哇，很直接的一个称号。是老师好。然后我们这个鸡呢叫做葵香鸡，这个鸡我们主要是自己种的那个向日葵，然后自己喂它吃那个向日葵的葵盘，养足128天，听着音乐长大。哦，我就是想用我们这个鸡来征服大家，最后呢让食材自己说话。我有足够的信心，让每个吃到这只鸡的人都赞不绝口。Sorry. But unfortunately this time we cannot let you through. So for me, bringing the best of what you have is sometimes more important than what you have. There was no sauce to the chicken. There was very little seasoning. And I think for me, that spoiled a good chicken. 很严苛，对，真的很严。我没有什么压力，真的没什么压力。我对我自己的味道很自信，所以没什么在意的。非典型川厨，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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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潘帅，请问非典型川厨是什么意思？就是我做的东西呢，它既有传统，但又有现代的东西。啊哈，那有什么特别的酱？我可以先感受一下吗？您可以，很多料，我要不先给你尝一个，这个是灵魂是不是？这是灵魂之一。泡豇豆，脆脆的。哇，这样种的很开胃。那这边还有一个泡萝卜，全部是从我家乡带过来的。这泡萝卜好吃。对对对，所以串起来怎么输嘛？我输不了一点。可以，好的，期待，加油喽。OK，他说拿出这些东西，我怎么输？可以哦。我是来自四川绵阳的非典型川厨，不喜欢去做一些一成不变的事情，再加上现在市场的变化，所以想去做一个比较未来一点的东西。我们是做一个藿香味的鱼，主材料母猪壳是我们四川省绵阳市盐亭县的一个国家地理标志的食材。传统的它可能是去做过水，或者是去蒸出来。我是去低温油浸的，给它浸熟。然后呢，我们会把鱼骨头拿去做一个汤。一道鱼，所有的东西我基本上都用上，用不同的形式去给它呈现出来。泡生姜，泡椒。
第二个呢，就是把汁水分了2个部分，一个有一点带传统的，另外一个是用现代高垒技术给它做成泡沫。这个藿香泡沫就是我的秘密武器。你的唇尖碰到那个泡沫的时候，它会有淡淡的藿香鱼的味道，它不会影响到鱼肉的本身自带的这种鲜美。它的油脂感相对说比较轻，但它的风味会保存在里面。以前的川菜它可能它的表达方式上比较豪迈一些，那我自己的做出来的东西可能它就是兼具了健康、美感，然后还有口味。哇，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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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母猪壳藿香，母猪壳，它是先吃那个带泡沫的，然后下面有酱汁，然后再吃那个带酱汁的。先在吃加泡沫的。对对对，一点点的，一点点的。对，然后主要还有尝这个鱼。这小伙做的鱼，这是要跟张师傅硬碰硬了。哦，是。然后给一些面，放一些酱汁进去，然后拌着吃。把面放进去，对，最振奋人心的时候。然后加一点那个酸豆角。哦，好，酸豆角，刚刚那个很重要的。对对对，刚刚说是灵魂，对不对？对对对对，然后吃完它之后呢，是不是嘴巴感觉味道很浓郁、很厚重？好。喝点汤。对，喝点鱼汤。芹菜。对，有一些白芹，老家的白芹，然后有一片那个菜叶，您可以拿筷子夹着尝一下。这个是一个野菜，叫做鹿耳韭，它有韭菜的味道，但是它的口感可能会比韭菜新，高山的一个野菜。这个感觉有戏啊，吃这么开心。因为我的整个菜它做了一个闭环，它有各种层次的不同，由淡转浓，再到后面有一个清口的东西。我觉得作为分子料理的先驱，他们应该会对我的菜比较感兴趣一点。那就行，我还在享受当中，发出了个魔性的声音，对不起。我觉得这道菜对我来说还挺特别的。常常有人说什么一鱼几吃嘛，对不对？对。那你在这个一个小小的盘子里面咀嚼，口感上对有些不一样的层次。然后汤也是我没喝过这个味道，我觉得还蛮特别的一个味道。对。飞碟型川厨让我吃到了非常惊喜的味道，在我的舌尖上是有冲击的。它在拿捏这些口味的搭配上不冲突、和谐，然后同时又有惊喜，我觉得还蛮成功的一道菜。What do you think I would say? 很好，很好。很满意，今天很满意，是不是？No. 哦 No. No. 很好。谢谢。我跟他有观察，他从很少没吃这么多了，他不吃这么多。This is one of the nicest Sichuan sauce I ever had. Okay, a lot of times, in sauces, especially in Sichuan, okay, you get the malat, but you don't taste other elements. And this definitely, I taste all the elements. If I'm brave enough to say this is definitely better than classic. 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All right. 哇，这个评价很高啊，这个评价很高了。很好。我说心里面还是比较开心嘛。所以当时你就觉得他们会给你火焰币，对吗？是。非典型川厨，对不起。对不起。你得继续下去。好，谢谢。哇！所以我现在要在这里等待啊。对，等待。那你也知道这可能会是，但是我相信他们打不过我。对。OK。好的不得了，这么厉害吗？
这个是这一组的一个黑马吧，就是川菜。我给你了啊，在这里。OK， 你们不要抢我的啊。不要抢我的，不要抢我的，不要抢我的，我好害怕。Hello， 你好。你好，你好。老北京意霸。你好，你好，你好。今天是做什么的？意霸应该是意大利菜，是意大利面。对，今天我做一道是那个意大利的一道 ravioli。ravioli， 意大利的饺子。那你说，因为是老北京嘛，那会有老北京的成分在里面吗？家乡有一个非常出名的一个土豆烧茄子。哎呦，哇！我就突然，我的肚子已经鼓动起来了。加入这个意大利这个元素的一个味型，然后综合在里面作为内馅儿。对，哇，那这个吃起来应该很爽哦。有比较深刻的就是一个老北京意霸，搭配什么烧茄子啊什么的，又是非常我们传统中餐的一个会用的一个料理。对，所以我就觉得还蛮期待，很特别，这个中西合并会是什么感觉？我是来自北京塔乌拉意大利餐厅的行政总厨。这家餐厅在使馆区得到了使馆包括客人的一个认可，客人称之为北京意大利菜的天花板，也荣获过多年的黑龙珠。这次来到这个节目，我第一道菜是做了一个玫瑰意饺，结合我家乡河北菜式，然后我把它做成内馅，有番茄呀、土豆啊、茄子。我们那边就是做了一个土豆熬茄子这么一个菜，但是我把它这个整体的一个风味我转换成一个内馅。然后这个菜的难点呢，就是在那个饺子皮上面要用到红菜头，把这个汁跟这个鸡蛋还有面粉和成面团，然后我们再拿那个压面机压成面片，然后再那个用模具弄成圆的，中间放内馅，然后这样卷起来就是玫瑰的造型。同时又做了一个番茄的一个清汤。它这个呈现其实还挺完整的，看起来。对，蛮不错的。只是说是整体的感觉，对，干干净净的，完整的。嗨，老北京。哎，老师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哇，好大一个。好，我建议您这个是先喝清汤，然后再吃ravioli。先喝清汤。Yes, yes. Okay. The simple dish. Yeah. I just take the flavor. “我相信它的内馅肯定是也是有内有形昆，就是会跟着高汤混在一起。这个应该是不给吧？我觉得，他就做一个饺子是吧？对。Well, let's make a decision first. It's a very strong dish. But you know, there's a lot of skill levels, a lot of skill level in this dish, you know? I mean, first of all, making that perfectly thin pasta, okay? And then the fill, getting that fill right, that. So, he put a lot of technical skill in there, okay? So, for me, okay, it's a very strong dish that is compatible, at least compatible. 真的很难。哇，吃到最后一个要做这样的评比，真的是一个非常艰难的一个决定。我再试最后一口。这两道菜都很好吃，非常纠结，不知道怎么选。凡是吃过这道菜的，就没有说不好吃的，我肯定能胜出。我对我自己的味道很自信，所以我觉得我能赢。One more time, one more time.
做个紧张死了，这种情况真的紧张死。Okay, so we go with the fish, right? Okay. 经过很痛苦的决定之后，我们决定能走下去的是非典型川厨，非典型川厨，非典型川厨哦。不好意思，对，可能得暂时离开了。加油！好吃的，加油！辛苦人，加油！ Okay, I think there's some good elements in there. The tomato water, the ravioli, the kind of red. 我真的觉得老北京一把它这个玫瑰意大利饺子，我觉得真的做的是很不错的。如果不在同一组的话，有可能到最后是老北京一把。张元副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非典型川厨成功晋级。源自自然的精华才是本味之鲜。要尝出食材自己的味道，我选李锦记薄盐生抽。黄金地带的阳光，酿就独特的岁月鲜香。鲜薄一分会失神，严重一毫会夺味。三餐四季，让道道菜都好吃。李锦记薄盐系列，薄盐味更鲜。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这下好看了，新式川厨和传统川厨对打。我是张元富，从事川菜接近50年。第一轮我准备给大家分享一道20年碳津大陆菜毒鱼。碳津大陆菜10年、20年以上的号称菜味精。我是第一个人发现了这个东西太少了，用一点少一点，直接把它拉爆了。然后再加另外一种汤，就是我的原汤买它的，酱香味啊。对啊，这个香味一闻就把胃口吊起来了，就有种想吃的欲望。这个料太香了。然后来炖这条鱼。炖这个它是一个技法，民间有个说法吧，叫9炖豆腐10炖鱼，炖的时间比较长，然后用小火。它成菜过后就是醇香味浓。风味特别的明显，这个纯粹就是吃味道啊，口味绝对是啊，对。我是完全不吃鱼的人，但是我很想试一试这个。张老师好，哎呦，评委老师好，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道碳津大头菜烧鱼。张师傅也是做鱼，他俩都是鱼。我也做鱼。你也做鱼是吧？我做活香鱼。活香鱼可能没得优势了。我做的是那种低温油浸，加上那种有点现代料理的手法在里面，晓得吗？没做那种传统的。这就看你的呈现了。干翻他们。20年，这个20年以上，20年以上。对。哇。味道满满的，浓浓的。对。试试看啊！来试试看，我还准备了米饭，哇，有一个跳水泡菜，这个是印度拌，这个是一个是所以每个辣椒都不一样。他调的那个专门给你准备了饭，好，炒菜的饭，好的，有点小紧张，一个是本身我那个对着镜头还是就是一直都不适应，再加上就叫晕机，然后再加上那个特殊的那个氛围，就有点小紧张，真有点小紧张。这米饭。老师，你这白饭有特殊处理吗？这饭有特殊处理的吗？加了油。哦，难怪。好像裹了一层什么东西在上面。对，吊这个汤的时候，那个加了这个油。哇，
哇，真的非常好吃。大师就是大师，新厨就是新厨。我觉得它那个鱼就是酱不咸啊，不腻。吃这个鱼的时候，我觉得这是个好吃的鱼。但它配上那个饭之后，产生了很大的化学反应。我其实可以吃好几碗，对，但是碍于这个我要做这个评审的评委的工作，我不能这样子整个栽进去一个米缸里。还要来吗？你就知道有多喜欢了。Like this, I can't stop. I really can't stop. Can't stop, won't stop. I can't stop. 哇哇哇 Fish cooked perfectly. 谢谢。And the sauce, of course, the sauce, you know, it contains so many of these treasures that you brought, you know, from home. And I'm intrigued by this one especially. You're smelling it. It smells like almost Maokai. Okay, so which is good. When you put all the elements together, you know, can you get a nice kind of a nice neighborhood? And I would say 100% yes. 对。请非典型川厨前往评审区。过来吗？ All right. Come here. Did you taste this dish? You have a chance to taste his dish. 好 ，OK。它是鲜辣，对，它的层次是很丰富的，入口的那种浓郁到回味的那种香醇，似乎比我多是一些的。说简单一点，人家吃的盐比我吃的米还多，人家从业几十年，我才多少？Hard decision, but we made it. One, two, three. 看这个样子，非典型感觉有点难打。3 point. 是啥的？啥的？我没听明白。我还没搞清楚到底是什么样。就是我们的讨论的结果是：恭喜非典型川厨换位成功，恭喜非典型川厨换位成功，成为新晋新厨。什么？什么意思？什么意思？真的吗？这不对的吧？ Point this one. I really think so. But I thought the chef, the order that was super good. I know, but that dish, I tell you, it was very good. It was spectacular. This guy can go all the way. He's you're basing on potential, right? I mean, yeah, but that dish was, his dish was really, really good. 非典型川厨，它让我们其实一路走来，这整轮下来，有让我们吃到一个比较新鲜的一个感受。居然是有这样子的口味在一个川菜里面出现，会让我们可能惊喜程度高了，在未来路上可能会有一个不一样的一种尝试。Being a star, you always expect more from them. To win over nominous chefs, that they would have to, win from a much further distance. In this particular case, both dish was very good, very, very close. Both was fish, but I just guess the star chef did not give us the expectation, and therefore we demoted him. 新厨老师呢，他做得非常好，可是就可能是你事前吃过的味道。这非典型川厨就是你吃过是没吃过的味道。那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可能就会脱颖而出吧。戏剧系有了，你这西湖醋鱼可能也有点悬了。新厨都干掉了。恭喜非典型川厨成为第一位新晋新厨，实至名归，好厉害！第一个，他这样输出
对他这样速厨了，就跟你们一起参赛。但这个有意思，这个有意思。请前往2楼领取你的星厨荣耀。各位老师好，各位老师好。他的名字是盛威。就是还是有一点小遗憾。一个是我可能表述的不太清楚。他调的那个专门给你准备了饭，好，炒菜的饭，好的。就那个汁儿可以。现在是一个大的环境，如果是长江后浪退钱了，如果哪个把我打到沙滩上了，如果是在我这种领域里头，在这种文化里头，我觉得是我百姓求之不得的。这个长江后浪，我是非常愿意看到的。哇，好焦灼的比赛，有點燥熱哦。咁燥熱，不如我整杯嘢你飲下，就鹹檸七。哦，地道做法一定要用七喜做底，清爽嘅檸檬氣泡味道，中和咗鹹檸嘅鹹味。過嚟分享下。嚟。谢这是什么？口感清爽，一口下去爽透頂。沾沾七喜嘅喜氣，也算係賽前一個好兆頭。我们3个人干一杯，走一个，走一个。啊！哇，清爽舒服。入行的第一个 chef 是他，从他那边离开之后，工作了4、5年，我想看一下自己是否有成长，我也想挑战一下他。他做的是西餐豆腐嘛，我做的是中餐豆腐嘛，看一下2个豆腐切磋会有什么样的感觉嘛。第一反应就是我要找一个做融合菜的。我也是做塔塔的嘛，所以我觉得比较有把握一点。身份地位不一定代表他的能力，我不跟别人比，我只跟我自己比。我看了一圈，有做泰国菜的，有做融合菜的，还有做甜品的，每一个都非常有特色，都很有实力。但是新厨之所以是新厨，他一定是具备这个实力和能力的。你不能光听一个名字，你去评判一个新厨做的菜有多么简单。我真的是建议多思考，多想一下，然后再去选择。这是我们的新厨老师吗？老师好。你好，大家在挑战你。对啊，这一组听说是都是融合菜啊。对，很多融合菜。融合菜其实是现在的年轻人表达个性的一个方式，我是蛮期待有一些灵光一现的孩子们出来的。我要做的是鹅肉的香肠，鹅肉的香肠，用鹅肉下去做成德肠。天哪，我第一次吃到鹅肉的肠哎！你这个是剑走偏锋啊！你如果是做得好，这个很出彩。我这个灵感是来自腌笃鲜，我把那个咸肉换成了我们金华的火腿。你这里的龙虾壳没有加白酒吧？我用黄酒，用黄酒，对。这个融合比较靠谱一点，年轻人能够用一种更开放的对中国菜的理解，融入了其他的技法，来表达出新的中餐或者新的融合菜，这是我愿意去看到的。其实我蛮期待的，我也很期待，我非常期待。我叫干得漂亮，我们餐厅是做干法融合，干派的食材。用法式的出品方法，干得漂亮。对，我看你用皮蛋，我会做一个烧焦皮蛋冰淇淋。冰淇淋，对，用的是江西的一个鱼干辣椒。那你这真是挺新派融合的。对，烧焦皮蛋冰淇淋，哎，能吃吗？我这道菜的话，应该会受到很多争议。为什么会做这么样一个不符合常理的东西出来？但是我是把整个烧焦皮蛋的这个概念给完全运用到了这一道冰淇淋里面。哎，他掏皮蛋了呀！皮蛋蛋黄给它做一个冰淇淋。
黄瓜的部分的话，我们搭配辣椒打碎做成一个冰沙，用话梅和酱油做了一个颜色，最后加了吉利丁，模拟皮蛋蛋清的口感。其实我就好奇那个皮蛋冰淇淋啊，我也好奇，对，我也好奇那个，我看那个做的。还有一道是莲花雪鸽，我把传统的莲花雪鸭这道菜做成了一个酱汁。鸽子的话，它需要熟成3天，最后过油炸了过后，去搭配我们的莲花雪鸭的酱汁去吃。这中餐西餐什么都有。对，非常融合。哇，已经完成了耶！快来看看这个。莲花雪鸽配烧焦皮蛋冰淇淋。对，我带来了2道菜，一道是莲花雪鸽，是江西的莲花雪鸭这道菜演变而来的；另外一道是烧焦皮蛋冰淇淋，是最能体现我个人风格的一道代表作。乳鸽配的莲花雪鸭打着酱，是的。那你这太奢侈了吧？鸭子去哪儿了？鸭子变成了酱汁。它那个鸽子肉配鸭肉，好特别啊！肉倒挺嫩的啊，这肉质。尝一下冰淇淋吧。这个融入的蛮好，味道很好吃。该做的给它呀。我觉得这个很有可能晋级了。鸭变成酱，但是还是出不出来那个应有的那个风味。冰淇淋是好吃的，对，但你说达到了惊艳的地步，那当然也还好。不好意思啊，谢谢。谢谢。他的想象空间是值得肯定的，他的那个表达也值得肯定的。确实是他还没有很大的惊艳到我。赣菜最牛的一道菜就是莲花雪鸭呀，鸭子呢做完干嘛了？打成酱了。我有一种，你在干什么？如果你没有办法真的去创造一个新的经典，请你一定要守住初心啊！这道是黄鱼双重奏，3两重的野生黄鱼背开去骨，将腹部酿入带子慕斯进行低温烹制。用烟熏培根发酵的阳姜、年糕做的一个垫底，搭配中式手法的蜂窝户炸黄鱼，点入一些柠檬啫喱和海米。黄鱼的肉必须在很多杂七杂八的那个配料里面嚼出它的味道，有点用力过度的感觉。我这次准备的是西湖菊花鱼配翡翠白玉丸，没有一个突出感，都想清楚啊，哪个是烘托它的，全部 out 了。什么？什么意思？一个都没给，这也太严格了。所以说没有一些创新，还是打动不了他。找到了一个我们同门专门做甜品，这边有个女孩子，去看看。走。大家好，我是甜品研学家，太原 JW 万豪酒店最年轻的饼房厨师长。老师，你应该是选那个甜品吧？我选个牛肉塔塔吧。就是想玩点不一样的嘛，来点剑走偏锋的，挑战一下西餐的冷食。很多人第一眼见到我，对我产生很大的质疑。这个女孩长得挺漂亮的，她可以吃厨房这么大的苦吗？所以我这次想让大家重新认识我。首先，我是一个甜品师，其次才是漂亮的我。这道菜加入了山西的汾酒和陈醋。汾酒呢和巧克力制作成巧克力甘纳许，陈醋我用它来泡枸杞，这个是醋泡的枸杞哦，醋泡枸杞，对，要把它加入甜品里，感觉突然一种很食补的感觉，又开胃又食补。
确实在融合菜里面，这种融合呢，我还是觉得蛮新鲜的。基底呢，我是用山西特色的一款小米做巧克力的戚风胚，放入陈醋泡过的枸杞，再加上沙棘的果酱。旁边还弄了一些芝麻脆片和布朗尼脆片，上面又点缀了咖啡脆片，作为装饰性嘛。汾酒的香、陈醋的酸、巧克力的苦融合到一块儿。甜点来了，哦哟，这个厉害了，这个太美了。感觉像巧克力做了个手背放在上面，哦，蛮丰富的。嗯，哇，你这个把传统和这种现代融合的特别好。它的滋味还蛮山西的。它不像跟甜品融合了以后变成其他的味道。也是想本土风味一点。跟你商量一下。跟我商量一下，等我吃一口，来商量吧。你的甜品女生被评判了。吃了前面几个那种味道很重的，然后很多脂肪的菜，在这时候吃甜品蛮有优势的。好，那这个交给您。你来吧，来吧。我们刚才说了，如果说我们去山西，能够在地方吃到这样一个有地方特色的，而且融合的也非常好，也很好吃的一个甜品，我们认为是，哇，快点啊！很惊喜和值得的，所以暂时您是可以得到这个。谢谢老师。暂时帮我们保管一下哈。好，希望它能一直在我这儿。对，我们也希望。它挑战了一个地方色彩的一个原料，来融入到一个西方的甜点上面，确实表现出来还是不错。在那个阶段，我们认为还是最好的。它是一个很温暖的甜品，是一个有故事的甜品。我们都在想，西餐里面的甜点怎么会能吃出家的味道？我觉得这是非常拿得出手的，它是值得尊敬的。我们一致觉得它值得给一个 B。谢谢老师。哦，好，小甜心加油，加油！哎，好可爱，这是蜜蜂吗？肩膀上带一个。哦，是，有小设计。26岁，好年轻啊！你叫什么？三星无名者呀？对，就是在米其林3星的餐厅工作，但是是一个无名的人士。无名的人。就想在这个节目可以找得到我自己的名字吧？啊，是吗？天哪，那你一定更加的要加油。我现在是一个全职实习生，每天都是7点起床吧，一直忙到晚上10点、11点才走。有时间休息的时候，我就是做菜、试菜。现在目前还没有转正，是因为我下面还有很多厨师比我更加多经验的，但是我想用我的菜去给他们证明我也是可以独立出一个餐的。我做菜的理念是减法，一开始我会想很多的配搭，然后慢慢去把我所有的东西去掉，就只有红螺虾跟那个白芦笋。红螺虾我做了生熟的处理，虾头去熬那个酱汁跟那个油。虾壳的部分我拿来打那个粉，放在那个白芦笋那边。它头跟尾跟虾壳的部分我都用到，白芦笋的部分我就直接煮了一下，没有加太多东西。他做的东西蛮细的，小蜜蜂。小蜜蜂做的东西蛮细的。现场很多都是主厨，那我就是见习生了。经验上我是不过他们多，所以我要一直跟自己讲啊，这个做先，那个做后。鲜奶油放下去，哇，非常可爱，真蛮好吃的。谁做的？
我做的。我有个小蜜蜂在帮我做手，它是我的副厨。小蜜蜂嗡，好美，一直跟他讲话100分钟，没听过这样话。小厨师都没 ，nobody，no one cares，right？ 你会这样对我的吗？没有，还要摆盘呢，摆盘很花时间的。占星是我工作的餐厅，呼应者是因为我觉得现在我是一个 nobody， 希望我可以由 nobody 变成 somebody 了。汗都流下来了，小蜜蜂，赶紧啊，老师，别聊天了，你那个很简单的。好了，我要拍了，别开玩笑，拍。他现在就是看这个小蜜蜂会不会赢这个了。没有比完还有风险。不要感觉就稳当了，没那么多稳当的。哇，这个好漂亮。这个实话说，这是现在为止我觉得摆盘摆的最好的。不一样的哈。啊，可以可以。来，菜名是红魔虾跟白肚笋，一整个菜也是白肚笋跟红魔虾，没有别的东西。它的形有，对它的形肯定是没问题呗，看它就要看它的味了，对，看它的味了。这个是一个 sauce， 你可以把这个 sauce 就直接放在那个红辣塔塔下面。我看一下能不能喝一口再来放。好吃吗？哇，什么感受？你这个挖的？它那个鲜味很浓。然后有一个 Q 这个脆片，因为它是这是虾头熬的吧？对，虾头刚才熬的。哇塞，可以可以可以。它那个龙虾酱熬的不错的，让我蛮惊讶的。老师您觉得呢？完整度跟表现都非常完美。味道没有挑剔。只是主菜差了一点点，就是的 layer 没有出来，它的鲜跟它的香不突出。好，3星无名者，你的结果是？哇，記唔記？呢個都應該過唔到關，係嘛？比較簡單。不好意思啦。哎呀，怎么办？我们还是要把这块牌先收回来。Oh no！ 心好痛。No， 这个太难受了。因为它也是一个懒床沙，所以我就只能用这样子去。它就需要它很重的那个酱味是吧？对对，所以你拌那个酱去拿那个鲜味。他刚才提醒我一下，再加一点那个是，加了以后真的是它的 layer， 它的味道层次就上来了。它的严谨度从食材到制作工艺上面都非常完美，估计是这波人里面最会用脑做菜的一个厨师。不好意思，谢谢。好了，抱歉抱歉。OK， 谢谢。好伤心呢，不太服气吧？其实我有很多东西还没有做，如果有机会的话，还可以给大家呈现更多更好看的甜品。最后杀的只能剩一个人，哇，好残酷啊！如果不是你的酱汁补救的话呢？其实我们是很难把这一块交到你手里的。是的，谢谢你。好，谢谢。周晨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3星无名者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座换位评定，蛮开心嘛。他可以说出完成度很高的话，我觉得我算做得不错了。加油了！
周师傅还是稳的呀。那么游刃有余，一切都在掌控之中。我是周晨，来自上海永福大师系列餐厅冷牛二绝的合伙人加主厨。我也是中国比较早去西班牙学习分子料理，跟随着艾伦·杜卡斯大师学习过传统的法餐。想通过这个平台认识很多中餐界的师傅，了解很多中餐的一个烹饪技法和当季的食材的一个运用方式，结合我现在做的法餐，做一套适合国人喜欢的中式法餐料理。我要做的2道菜，一个就是水牛奶 burrata 的 cheese， 一个就是 beef tartar。因为在西餐里面，我一直认为前菜和甜品是最有难度的。就像你去西餐厅，给你打开味蕾的，或者是让你惊艳的，肯定是前菜。所以我选择用前菜去打动我的评委。我们用到的里面就是一个广西的水牛奶，现场做一个豆汁，把这2个东西用做豆腐的方式结合在一起。水牛奶本身没有太多的味道，豆腐也是一样的，所以我们中间放入了鱼子酱。我们用那个咸鲜味去调节豆腐和水牛奶的芝士。下面呢，我们会用到一个鹰豆瓣，也是拜张元富大师的产品。老师，我要炒鹰豆瓣了，致敬老师。川菜的味道确实不是特别好调，再加上是特别是这个味道，它就更不好调了。鲜辣的复合味就是很多种调料在一起，然后它要出来层次，这个就很关键了。我觉得它应该是非常精准的把调味料的本身的味道表达出来了。牛肉塔塔里面我用到2种不同牛肉，牛里脊和和牛。牛里脊本身纤维就比较粗，口感非常好。和牛的话，它脂肪含量比较高，所以我把这2个东西就放在一起了。你既吃得到牛肉的爽嫩的感觉，又能吃到非常重的那种牛的味道。土豆加入葡萄糖，稀释完了以后，在那烤箱里面110度去让它低温烘干。里面的葡萄糖会让它变脆。然后做成蛋筒。在蛋筒的最下面，我们放了炸过的干葱、胸口油、一些宁波产的小鱼干，所以整一个蛋筒虽然小，但是很有力量，层次感非常的分明，然后味道非常的足。你知道吗？我听完以后，你给人家条活路吧。我们全力以赴，全力以赴，尊重每一个对手。其实我追求的做菜理念是简单的繁琐，就是我可以把准备工作和制作过程非常的繁琐的去演练，但是最后呈现方式，我希望以极简的方式去呈现。周师傅留一份给我们啊。OK 啊。周师傅出品完整性很高的呀。哦。这2道菜是我餐厅的招牌菜，一道是用水牛乳加上一个豆腐的工艺做了一个 burrata 的 cheese， 第2道菜呢，我做的是一个 beef tartar， 层次非常分明，口感非常丰富。来吧，来，干杯。我的那个里头我。嗯。你都吃完了？好吃，真棒！那个女的主持好像很喜欢海胆啊，早知我也用海胆吧，但是我很怕海胆现在不是季节啊。一口，从中间挖开，然后连着那个鱼香的 sauce， 这会有一点点的辣。哇，这好特别啊！
哇塞，我人生第一次吃到这种方式的鱼香，鱼香酱用的很克制，不会太腥，也不会太辣。这个牛乳其实也确实没有想到会用这样的鱼香酱来做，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融合菜里我看到的非常惊艳的之处。周师傅是让大家吃得懂的法餐嘛，还有在努力中。然后其实两个菜的 fusion 就是融合度都很完美。唯一有点不足的，就是我们没有吃到鱼子酱在里面产生什么样的作用。所以你这口吃完以后，鱼子酱只是一个名字，它全部被我们的鱼香酱给覆盖了。如果能够少1、2样东西，它会更完整一点。做减的其实比做加法难一点。是，他老师给我提出了非常宝贵的意见，做减法会更突出这道菜的特点，可能也是以后我做菜时候一个考量的方向。也没有太多的担心，来的时候已经做好了很强大的心理防线和准备。蛮紧张吗？那个结果是恭喜新厨周成首位成功。新厨还是新厨啊！我跟你说，他这道菜非常难打，他拿的那道。三星无名指像是一个大学毕业作，周师傅相对来说是一个导师作品，他们两个的纬度还是从工艺上还是有区别的。周师傅两个菜独立完成他的一个味道的表达，干净利落，真的是让中国人吃得懂的一个西餐。谢谢老师。意料之中的，这点自信总归要有的呀。也恭喜三星无名指晋级成功，谢谢，恭喜！加油！加油！恭喜2位，恭喜！小蜜蜂还有在成长，还是很有想法的小孩。第2轮加油！好想吃你那个，等一会儿做一个给你吃。好，那好，我很喜欢你那个皮。轻轻松松，厉害！师兄，明天加油！相当的稳，相当的稳。董师傅想什么呢？我在想啊，这几道菜要是配上一碗面，那都好吃啊。哎，那您看咱配什么面？就陈克明这个月牙形的面，面条呢上面带凹槽，一半啊料汁全锁进去了。那面条啊软糯 Q 弹，挂汤入味，配上一口菜啊绝了。你这说的我都嘴馋了，咱俩说面去。走。这些选手选人也蛮有趣的，我感觉第1组跟第2组就形象气质上都有很相近相似的地方。是，其实第3组的话，小吃类的东西蛮多的。他在做肉燕。哦，肉燕那个非遗传承人。对。避风塘也是那个香港那边传过来的嘛，对。哎，这个也很强。姜母鸭这道菜已经是厦门的一个地标产品。各个地方特色菜围攻潮州特色菜。鲁振海大师做了一个潮汕菜，我也是做潮汕菜。小灯干老蛋。风浪越大鱼越贵，万幸把新厨给打下，那真的是鱼跃龙门的一个转变，把最好状态呈现出来，做到第一。我就反正我把我自己的菜做得最好。振海大厨，看看镇不镇得住。既然来了，就要给自己充分的信心。我不单只要镇海，我还要镇百厨。哪里在叮叮咣呢？哇，谁在剁肉吗？这个老师做什么菜啊？他做的是肉燕。哇！哎呦，这看起来就很厉害哦。
哇，这个老师傅哎，大家好，我是来自福建福州的福气爷爷，我是福建省肉燕制作技省级会议传承人。从12岁开始就跟着父亲学习打制肉燕这个技艺，整整60年了。我们不仅仅肩上挑的这个是传承，更重要的不要让这道菜从我们这一辈的手上让它丢失。打制肉燕千锤百打，打成肉泥，我们一打好马上就碾压，用地瓜粉就把它这个碾压成薄如纸肉做的皮，完全是把一块肉敲成一张皮，再包上我们这个肉馅。下锅的这汤呢，我们是用猪大骨高汤，我们肉燕倒下去，烧2、3分钟，它浮上来了，就成熟了。我们一道既软心又软味的肉燕就完成了。您呢？哦，他做好了。哦，请你们品尝一下。那我就开动了。再一个师傅。我能加点醋吗？醋在这儿。太可爱了。我不知道加多少合适，您给加一点吧，加一点点，因为有的时候不敢加太多，这样就把原味破坏掉了。哦，好，加了醋又是另一种风味，另一种风味。对，所以说我们是皮薄，希望肉有弹性，汤鲜美，狠狠吃了人家满满一碗肉燕。谢谢美女，谢谢啊，谢谢。毕竟我也去了那么多次厦门呢，吃了很多回肉燕，这个肉燕的确是我就是好吃是好吃的，没问题的。好，爷爷，您的结果是？这个稳了哎，我觉得这个稳了哎，就是简单明了，然后直接记一点。我觉得他们一定会喜欢我的肉燕。谢谢。哦。我们平常做的这个什么皮都是面啊什么这些东西做的嘛，但是它是用这个肉来做的这个皮嘛，它这个皮薄了以后呢，它才能够有一种透明感。我真的吃肉燕无数，这个肉燕它的那个皮的弹牙程度和它包裹住那个它的里面的那个肉的鲜美程度，以及它配合外面的这个汤的鲜的程度，就一切都刚刚好。然后你加一勺醋进去之后，又是另外一番风味，所以它很像悠扬的一个抒情曲。我一定要把中华这个传统的美食继续努力传承下去。我们对您致敬，谢谢。谢谢 OK， 好高兴呢。除非是再拿出来一个跟顶上加顶的东西，比他的还要好的。四川鲍鱼姜母鸭是我的首创。院长，这个要按我的顺序吃哦，1姜2爆3品鸭。先吃姜，对。再吃鲍鱼。对，鲍鱼对。鲍鱼而且满口腔的鲜味就出来了，海味出来了。那再3吃鸭子，汁水很足，而且很软糯。就姜母鸭
焦糖熬的稍微有点过了。谢谢您做的这份姜母鸭。好狠，好狠，上来就杀你的，抱歉，抱歉，直接抱歉。这个瓜牛其实我在我的自媒体账号里面已经做了2个版本了，这是第3个版本，创意很好，惊喜程度落了一点点啊。这个是叫脆皮粉干花，油腻感稍微重了一点点。现在只剩下那个泉州一条龙和香港蟹王了。今天想给大家呈现一道不一样的药膳的做法。雪龙我想保持它的原汁原味，所以我不做任何处理。现代人都很注重养生，所以我加入了我们当地的药材事物。哦，对，是不是有点和想象的不一样？生猛啊！对对对，其实我有点害怕这个。然后这个剪掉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个血液，其次这个血液。我给它取消掉一些，我也加了一些料酒。对。嗯。就是说给它取消掉一些，我也加了一些料酒。我感觉他有戏哎。只要我不是第一轮就被淘汰，我回去我感觉我也还挺有面子的。对不起，没关系。这个东西是个好东西，但是你药材呢用的稍微有点多。哎，对，明白了，理解。节目联合微博综艺发起了食神百厨大战观后感征集活动，上微博搜索百厨大战，进入点评页面，带话题食神百厨大战观后感，分享追踪感受和复刻同款美食，即有机会获得惊喜福利，快来分享吧！他去做个避风塘炒蟹哦，看片大家知道了，就是香港专门做蟹的哦，香港蟹王。对，大家好，我是香港蟹王。我这个名气呢是在2019年的时候呢，厨房协会给我的一个名称。个人呢做了几十年的螃蟹了。我的餐厅呢在之前呢就很火爆的，一个晚上呢大概做500人左右。做这个菜呢，用面泡上，我感觉它会没有那个蒜蓉这么香，所以我一直都用蒜蓉，把那个蒜蓉呢慢慢把它的水分炸走，它变成金黄色呢，我们就捞了。它这个蒜的颜色炸得好漂亮。那个蟹呢也是一样的，去炸它的时候呢，一定要那个油猛一点。最后我们把辣椒、蟹、蒜蓉放进去，一起翻炒，这样我们一道既清爽又美味的避风塘炒蟹就做好了。谢谢。这么多啊，那多不好呀，周老师。一口入魂，一下就顶开了我的那个就是味蕾，就是这样炸开来了。哇哦，好大一口，大吃一口。哇，哎呦，肯定很好吃啊！哎呦，哇，好想吃啊，好想吃啊！哎呀，压力好大呀，这么多人看我吃饭。没事的。香港蟹王老师啊，感谢您做的这个蟹。哎，可以，但是这个肉燕做的无可挑剔啊。这很难选哎，恭喜你，恭喜你，谢谢，恭喜你，恭喜你，谢谢。这个本港的蟹，这个，好，香港厨艺的标准。谢谢。这个版本的炒蟹重新定义了避风塘版本的炒蟹在我心中的印象，就是这个蒜，炸的火候，炸的恰到好处。金黄甘香这种表达出来，最出彩的呢是它的辣椒，
它加了一点点这个辣椒的味道呢，既不让你感觉到盖味，同时又提了这个味道。这个大师，你好，你好，不好意思啊，这个牌子给你，是不是？我想哭啊，对不起啊。谢谢。哎呦，他不想伤害老人家的那个。不是你做的不好，做的很好。作为一个非遗传承人，坚持了60年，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匠心的精神。然后这个香港的这个蟹王呢，他这个做的非常有技巧，非常有功夫，再加上这个蟹本身做的确实更惊艳，所以呢，又把牌子要回来，再给他。我没来之前我就知道了，我是技艺，他们是厨艺。对，我们老一辈只能坚守传统，做最后的手腕。但是呢，我相信我这一辈子的技艺，我会很好的传下去，传承下去，弘扬出去。好，谢谢，向你学习，向你致敬。好。讲得很好，对，我觉得对，讲得很好。这个老爷子好让人尊敬。他的高度已经在那了，你知道吗？有到福州，好，到我那里沾沾福。好，谢谢。古镇海所素厨比赛结束，恭喜香港蟹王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好，就看第3组的新厨能不能守擂成功了，看看是这个镇海能不能把这个螃蟹镇住。金龙鱼1:1:1，打破单一油种局限，只选8种健康安全好油，反式脂肪减到0，产品符合欧盟标准，高额油全球销量第1，选健康选1:1:1。金龙鱼。我叫古镇海，北京朝阳潮英南店的主理人。去年呢，我们拿了个米其林1星。我觉得一个厨师要想把菜做好，得懂食材，懂应季。我准备做一道潮州的老菜，叫龙川虎肚，因为我觉得这道菜品能代表手工的技艺。新厨老师摁铃摁得很焦急，他是怕温度，第一时间吃到温度对的菜。一个用的是鳗鱼，对。这个是传统一道潮州的老菜，叫龙川虎肚啊。龙川虎肚啊，它是一个很传统的菜，但是呢，很容易失败，拿了来做比赛，那就是有风险的。因为我知道这道菜距离失传将近半个世纪，其实是很前一段时间才被重新恢复过来的嘛。这道菜其实是一个非常老的潮州菜，为什么会最近没人做呢？因为它工序很繁琐。龙其实就是鳗鱼，首先要给它去骨，之后呢要把它焖至入味。虎肚嘛就是大肠，龙川虎肚就是龙钻进了大肠里面。你的选材很重要，太厚的不行，太薄了也不行，它容易爆。包括灌到里面的鳗鱼的那个熟度之后，用那个稻草把它绑起来，还要去用酸菜。五花肉去煮它，它的温度的控制很重要，要不然煮不好它会爆的。最重要是也加了一点我个人的创新的元素在里面。我在里面加了30年的老菜谱，因为也正好对应我今年入行30年。煮完之后呢，上皮水去风干，再去炸。它这个要一直用油去淋嘛？对，这个菜非常的费手工。然后配的那个三圣酱，进口的雪巴，酸甜苦辣咸都有一点点，解了杂物的那个油腻。是一口焖吗？对，可以蘸点酱汁一口焖。哦，竟然我吃到了一口入口即化，从我的舌头滑进我的食道的这么一个鳗鱼，然后它配合外面的那个脆脆的那个肠，有一点点腻的时候吧，它底下的这个酸酸的汁又把它冲击掉了。我说怎么会这么奇妙，一切都走得刚刚好。第二个再回味的时候，哇，它还有这个菜谱的这种鲜味和香味。
就非常像一首悠扬的交响乐，在你的口中从前奏开始，然后到整个酸油脂，然后这个韧，然后到高潮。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美食带给人的感官的这种享受。烫啊，温度高。烫吗？嗯，我说你吃点这个清口的那个雪芭，好了，吃完这个比较油腻的。哎，他把这个传统他已经做得很到位了。吃完了以后又配了一个甜的，这个解腻的小甜品。这个他就是把细节啊考虑得很周到，哇，组合的都是非常的精妙的。这个配了以后就更出彩啊！对，我跟周老师讨论一下。好嘞，这有点难选啊。蟹王就是把蟹做到了极致。新厨他就是细节考虑的更多嘛。对。他这个结果应该怎么给呢？商量了很长的时间啊，很纠结，非常的纠结，很纠结。一个让我很通透，一个让我很满足。您来吧，周老师。您来吧。您来吧，您来吧，您来吧。好，那我们讨论的镇海大厨，看看镇不镇得住。哎，不好说，镇不住，他应该会换。对，我觉得应该是螃蟹大叔会对，会不会反转？他们其实压力也大多了，比叔叔压力大多了。那我们就宣布，古镇海师傅首位成功。谢谢。恭喜香港蟹王晋级成功！哦，谢谢，好，恭喜两位，谢谢老师，漂亮，恭喜！啊！你正好了，没有把他拉下神坛。周老师，平常我不怎么做饭，我还挺好奇，盐明明是提鲜的，为什么薄盐会味更鲜呢？盐能提鲜，是因为它刺激了味蕾，可以衬托鲜味。但盐多了的话，不仅鲜味被压住，食材的本味也会被盖住。所以盐放的少一点点，就更能凸显食材的鲜味。对，像李锦记的这个薄盐生抽，在发酵阶段就用低盐方式来精准控制，这样发酵出来的风味呢，就可以完全的保留，用它做的菜就能更好的展现食材的鲜味和香味。怪不得用李锦记做的菜会这么好吃，我回去也要试试。接下来逆流之战第2组的选择正式开始，竞争没那么激烈了。本组第1位被挑战的新厨师古智辉，参赛作品乾坤多宝鱼生炒菜心，这是粤菜欧记了啊，他真的很强。粤菜传统的口味和技法是粤菜厨师的根，欢迎你们努力跨越我，超越我。好，走。老师真好，格局。大将风范。第2位被挑战的新厨师李东，参赛作品大香烧白菜。鲁菜是8大菜系之根，它的菜品风格永远不会被其他菜系取代。又是不明觉厉啊！干他！小看我粤菜，我不服。我也想干他，你干。我是精鲁菜，一定要挑战最强的那一个，必须的。想挑战以上2位新厨的素厨，可以前往烹饪区，倒计时3分钟，请选择。这么多来了，走了。He's a legendary Cantonese chef. I just ran really fast to pick the chef without even thinking.
这岂不给累坏了？跟跑呢？终于抢到了。我看你没跑吗？刚才我跑了呀，我脚都差点被崴到了。跟玩命一样哎。2位新厨挑战名额已满。本轮比赛的新厨与素厨集结完毕，比赛即将开始。吴老师组怎么样？他们组好像都要出餐了。A1 完成。A03好了 ，A03。我觉得我的菜主要体现新中式料理理念，我们会用一个比较西式的一个技法去呈现中式的口味出来。要不就再传统一点，要不就再极致一点。表达跟落地有点分歧的东西。好，感谢2位老师。这道菜想体现黄鱼它极致的鲜。你有点用力过猛。不管在配哪个的口感里面，它都有点太油了。理解。这个菜是四季山四重奏，我想用新派粤菜让大家看到粤菜不只是传统，也有不同的想法。这几个菜不传统也不现代，就是一些现在粤菜馆做的菜。你想要展现了很多，但是你的底子不够。谢谢你们，谢谢。很严。他是这一组最后一个了，是吧？对。大家好，我是Chewy Batato. The dish that I'm cooking today is my interpretation of ginseng chicken rice. Throughout living in Hong Kong, I learned different spices and medicines, such as really good dish when people are sick. People eat samgyetang during summer. 那全是药会，那这个烩饭不好说了呀。Oh. Rice is cooked with chicken stock, longgong kai. Oyster chicken meat is glazed with all the Chinese herbals. 全部都是鸡的味道哈。蛮香的啊，好吃。Thank you. 而且药材香，很浓郁，又不抢味。哇，这个评价很高啊，有戏哈，有机会，对。那么现在你的结果是？我觉得多半要给他排。哇，给不给 ？Congratulations, you just safe. Congratulations, you just safe. Thank you. 哦，给他了，成功了。人参鸡汤的烩饭呢有内涵，烩饭的这个配比里面拿捏的咸度是有刚刚好。Thank you. 谢谢。哦。Yes。古智慧组素厨比赛结束，恭喜厨艺八达通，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挑战组之后，都开始了，去看看，过去看看。我是古继飞，是粤菜厨师，从事粤菜超过40多年了。简单来说，我就是一个匠人吧。今天给大家分享呢有2道菜的，第一道就是乾坤多宝鱼，另外一道菜呢就是生炒菜心。我把这个多宝鱼呢肉取出来。哇，那个刀法放大招了。哦，古师傅那个鱼片的漂亮，那骨头透光了呀。乾坤多宝鱼最难的点就是炒那个鱼球。那个鱼球，第一，你把它切到那个厚薄均匀；第二，大火快炒，令到它的鱼片刚刚去到9成多一点点，那个效果就呈现出来。而且用那个鱼骨呢，把它炸脆，炸它的金黄色，做成好像一个帆船一样那个造型，把炒好的鱼球放在鱼的上面。乾坤多宝鱼
做出来的造型很好看的。生炒菜心非常考验技术的。是哪个是？是哪个啊，切青菜心啊，先菜心先。很明显，即便这个菜你炒的，其实拿出来到现在我们走过来已经有一点点时间了。有的。菜心的这个菜黄啊，还是很嚼起来那种嘎嘎嘎。这功力是完全在这里，从这个现在八宝的状态跟它整个的形状，这功力是不用说的。恭喜新厨古志辉老师首位成功，恭喜厨艺八达通晋级成功。Thank you. Thank you. 海哥啊，你看古师傅的鱼做的真是教科书级别的乾坤多宝鱼啊！对，粤菜呢最讲究货去本味，这道乾坤多宝鱼呢，对于火候的把控、用油的标准都极为严苛。你看古师傅用的是金龙鱼1:1:1，用它炸鱼骨金黄酥脆不腻，溜鱼肉能很好的锁住鱼肉本身的鲜嫩口感。这个油是由8种好油科学配比，能让这道菜口感层次更丰富，营养还均衡。确实，用对自油才能撑得起这道经典粤菜的灵魂。厉害，稳了，老师傅还是稳的。接下来第2组出战的是李东组，各位选手请做好准备。5、4、3、2、1。其实我因为他们挑战不是挑战我，是挑战鲁菜啊，在他们认知里打败鲁菜呢是更容易的。我觉得川菜在调味上会更胜一筹。在这个舞台一定会有我们湘菜人的一席之地。我是做湘西菜，在南昌啊有8家名店。我是京圈冷少，目前在北京一家米其林1星餐厅做研发总监和总厨这个职位。这一组好看的各大菜系围攻鲁菜。您做的是什么呀？我做的是兔子。您做的这道兔肉跟我平常吃到的自贡菜有什么区别？我是借用了一下那个西餐的手法。你这个我看着有点像那种惠灵顿的那种。对，但是里面所用的食材全部都是我们自贡本地的食材。你要做现代料理，你一定要对川菜吃得很透，你才能去演变，不然的话怎么变呢？这次来节目的话，我想做一个就是属于当代自贡菜的一个代表。他选的部位就很紧很瘦，看起来，兔肉本身脂肪也不高。传统的兔肉的做法的话，一般我们就是小煎小炒或者炒冷吃，这样做出来的兔肉的口感会更干一些。如果我用起酥皮的话，这个口感它就会更水润。觉得主角是我的酱汁甲鱼海椒，把泡菜然后把它炒成这个鱼的料的样子。自贡菜不仅仅是江湖菜，自贡菜它也可以做的很精致很美观。这个菜呢是很复杂的一道菜嘛，最大的亮点就是它配的这个辣椒，所以我们也期待兔肉佐上这个一起吃。我就无法想象把这样一个在大众心目中根深蒂固的菜式与西餐结合在一起，所以我对它非常非常期待。这个是我为它配的一个酱汁，你可以先尝一下。就是刚才有那个香菇酱的是吧？不是，它是甲鱼海椒，它是用的四川的泡菜加的那个子姜和2荆条做的。哇，确实好。把泡菜炒成鱼的料的样子，感觉就是像在吃鱼，但是里面又没有鱼。我们商量一下。酱真的是它这个辣椒做的是，真的太好吃了。肯定晋级了，海椒酱做的那么好。很遗憾，您没有挑战成功。谢谢老师。
这个兔肉也是保持这么生吗？不是，我今天因为我时间不够了，然后我选择了一个我不太熟悉的温度去做它。哦，今天这个兔肉，很遗憾，您没有挑战成功。它没烤熟，不熟就一定不能过，因为这是最基本。就肉的生熟度跟酥皮的最佳状态不能同时保证。就 Wellington 的话，中间肯定是要 medium rare 的呀。像这种传统的东西，你要把它改成一个很惊喜的东西，其实是很难的。但是它的创意，给到了我们一点震撼。时间关系，烤的时间也弄不足，很可惜，它是失败了。这道莲花雪鸭的精髓啊，最关键的也就是这个雪用当地的冬酒调制而成，不能一次性下多了，汤汁自然流畅，那就可以出锅了。鸭肉的味道、口感好像并没有能够充分的表达出来。不好意思，我今天带来了一道我们店的招牌菜，峨眉三丝，也是无差评的。就是用川菜来衡量呢，它也没达到那个最高的水准。普通的下饭的菜而已。没给您过。没事，相信你们是专业的。谢谢。很遗憾，您没有挑战成功。谢谢。就是看看我们能不能再大胆一些。明白。就是再突破一下，就是甚至湖南都没有这个料，我这个料我第一次配料跟它组合了，所以呢，胆子可以再放大一点。好的，谢谢你。反正你们年轻。好。在这种高手如云的赛场上面，要想获胜，要不也就把它做到极致，要不就做的很有创意。哇，感觉都不行哎！今天有这有行的吗？一组一个都没有的吗？周小燕老师也蛮严格的，晋级还是很有难度。这一组目前为止一个币都没有给出去，这个人没过的话就没有人晋级了。咱去那边看看段誉的徒弟。金圈冷少是段誉他们公司的。哦，是吗？他做京菜的。对。段誉老师，大家在业内都是耳熟能详的。作为段誉老师餐厅的主厨，我还是想看到他尽全力的作品的展现。现熬啊，怎么想？说这麻烦的菜，那你这可很紧张。对，一会儿再打，不然那打的过筛吧，只能是这样。对。大家好，我是京圈冷少，目前在北京一家米其林1星餐厅做研发总监和总厨这个职位。因为我最早是冷菜出身，所以说我想呈现2道我们餐厅最有特色的冷菜。这道菜呢，也是我从北京风味去演变的一道产品，它是利用符合北京特色的山楂。烘干之后做成一张很薄的皮，然后用它来包住细腻的鹅肝酱，上面再点一些提香的桂花，这样的话第一口呢就感觉到很清新很好看，然后又很好吃。山楂皮里头裹的鹅肝嘛，这样它就是有点酸甜解腻。在这儿我表达一下，我是新19的精准客户群。是吧？因为我经常去他们餐厅吃饭，山楂鹅肝这个我已经吃过很多回了。于我来说，我又很想知道它的另一道菜是什么样的。第2道菜呢，就是金葱冷制金沙参。这道菜呢，其实就是利用了北京天福号降货的这个手法，加上葱烧海参的技法，做了一个符合京鲁菜风格的前菜。我会把海参提前煨制之后，加入蚝油和炸制的葱丝，把这个汁提前熬浓，浇到这个海参上面，冷却之后，这样汤汁的质地它就像果冻一样，上面再配上炸的干葱，酥脆的口感，再加上海参的就是 Q 弹的口感，非常的饱和，非常的有层次感。
这是我的一个作品，金葱冷吃金沙参，山楂鹅肝。我们先吃哪一个好呢？先吃这个啊，先吃这个，然后对这个如果腻的话，再吃口这个。哦，好，哎，葱多要葱。好，需要我给你切吗？没事儿，谢谢。它这个口感很丰富的，又有脆的，又有糯的，肯定好吃的，没跑。这个是在天福号酱肘子的基础上，就是葱烧汁熬粘熟了之后，会形成一种就是冻，对，然后浇在这个海参上面。这个酱汁过得好，跟别的海参完全是不一样的一个感觉。这个评价很高了，不是一般的好就搞不定了。再尝一下山楂鹅肝。就是它是属于那种透亮的。好看的。哇，那山楂皮是自己的做的？我觉得海参做的啊，海参。首先，我必须要撇除个人喜好的因素，那我就用它的这道海参做一个判断。山楂鹅肝呢，如果说仅仅是靠这一道菜来讲的话呢，它也不能让我们感到惊喜的。所以我们一直在讨论海参这道菜能不能成为第一个获得火焰币的选手。虽然我是您的精准客户群，但是，哎，完蛋了。很遗憾。好，很遗憾。好。您要继续辛苦了，您要继续辛苦了，恭喜！谢谢，恭喜你拥有了挑战权，谢谢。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觉得，哎呀，这个石头总算落下了，还是很激动的。但我这个激动没有那么的表现出来。说真话，你给我们今天惊喜的就是海参，做的非常的 Q 弹，一点杂味没有。打动我们的是你外面淋的这个酱汁均匀的冻在这个海参的表面，对，所以这个是你最出彩的一个地方。然后您反复强调上面要多加葱，多加葱，它葱的这个葱香啊，它就会冲击掉我嘴里面冻酱的这个咸味咸鲜味儿，所以您一定是很用心的调配过。好，谢谢，祝贺，祝贺，祝贺您，祝贺您，谢谢老师。那我现在可以坦坦荡荡的把它端下去给工作人员们尝一下。来，接菜。哇，我也想吃。给我一个打包盒吧。我帮你拿吧。谢谢。我帮你拿。哎，不，拿到边上。好，快，家人们，赶紧拿。哇，谢谢。我知道你们那儿馋疯了吧？干活这么累，快，让我录节目，你这不等着吃吧。李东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京圈冷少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座换位评定。这个还得跟最强那个 PK。哇，香啊，东哥，虾味好重啊！还5分钟呢，做完了都快这个。因为我觉得我是挂着一个京鲁菜厨师来的，第一道菜呢一定要有京鲁菜的特点。是新厨鲁菜大师，鲁菜大师李东，他今天做的是那个鲁菜的一个经典的菜嘛，叫大虾烧白菜啊，很传统。这个菜确实是鲁菜的一个很传统的，但是我还是对这个菜有所期待的。你能把一个很好的传统菜能拿来比赛，应该还会有一些新的思考会融到这里面去。当然了，在传统当中呢，我也会去做一些改变的东西啊。首先，我们选择的是渤海的明虾，包括我们的白菜，要是胶东的白菜。其实很多人跟我讲，您做一个菜是不是要更多的用白菜叶子？其实我还是讲要多一点白菜帮。白菜帮它是甜的，做起来好吃。
包括我选了一个熟蒜，传统的是没有的。加进熟蒜以后，整个菜的味道更加中和，更加浓郁。这个跟不搁蒜有很大区别。这个其实我觉得是这道菜的一个特点，也是会吸引评委的一个特点。都不简单的，有些简单的菜你做得好，也真的不一样。就看味道，这个菜就看味道。哦，他今天用的都是白菜帮子。对，叶儿全去掉了。坐飞机过来的，对，必须得白菜精挑细选一下。应该轻轻松松啊。那是拿捏拿捏。这白菜的确，这个应该是白菜比虾好吃。周老师，您还用吗？不用了我吃点白菜。我觉得没问题。首先这道菜我喜欢吃，而且呢，这道菜很能代表京鲁菜的风格。谢谢李老师。谢谢。妥妥的。新出的这道菜呢，本身并没有什么太大的毛病，虾的这种鲜浓味道，虾油熬出来的这个颜色，包括大白菜的口感都是可以的。所以我们当时也在比较这两个菜嘛，哪一个创意更能让人有记忆点。其实我没有那么大把握去战胜李东老师，因为我做的是2道前菜，所以说我觉得失败了也不耻辱嘛，毕竟人家也是京鲁菜大师。我觉得好像有点压力，岁数大了，出个小孩可能挂不住脸的。金圈冷少，你换位挑战的结果是应该好吃的。东哥很厉害，又干掉一个。挑战成功，挑战成功。恭喜金圈冷少换位成功，成为第2位新晋新厨。谢谢老师，谢谢。好，哇塞，谢谢，恭喜。很香哎。很激动，很感谢，心里边就是已经压抑不住的那个激动，哇，爽到飞天的那种感觉。但是后面一想，我觉得还是低调点比较好。李东老师的话也是很鼓励后辈，各方面都是值得学习的。我感觉到东哥在那有点薄弱了，配一个是可以，对，肯定要搭配有东西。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没有给我们一个很强烈的冲击感。从传统的方法上来说，没有什么错误。我觉得它真的值得换位。其实不只是它这个解构了这个菜很新颖，我觉得它到我嘴里之后，让我享受到美食带给我的雀跃的感觉也很新颖。脑子里会一直就出现这种欢快雀跃的这种声音。可能我见识浅薄，我没有吃过这样做海参的。恭喜恭喜！其实他赢了我吧，我觉得非常好。这个既是一个比赛，又是一个交流，看你抱什么心态去 PK 这个事儿就好了。请前往2楼领取你的星厨荣耀。哈哈，起哄！上微博进入百厨大战话题页，获取更多精彩内容。恭喜新厨段文义。Bravo, bravo！ 加入了新团体。那输成这样，谢谢。Bravo, bravo！ 谢谢。我敢说上海铁板烧，我们说第2，没有人敢说第1的。那我
宣布您的结果。要差一个八丢金蟹，希望把它的酸味膨胀起来。哇，这好吃啊，香啊，真的香啊，好香啊！哦，好香啊，真的流口水了，我要吃的我美滋滋的。这个厨师整的好有仪式感啊！哇 Problem I have is the sauce. No. 将不同的风味进行组合来呈现我的味道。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是厦门煎蟹女王。Okay, I'm sorry. 不需要蘸任何料。我覺得咧，其實呢個 combination 我覺得好怪嘅。我真的非常不爽。说白了，我觉得他根本就不懂面。我就觉得，极与极之战，同食材对决挑战即将开启。 Oh my god！ 坨子啊！那是什么东西？这个真的是没玩过了。鳄鱼啊 ！To the orange. How? What the hell? 百位主厨集结完毕，12位星厨镇守擂台。今天我们实力说话，欢迎你们努力跨越我，超越我，给他们拉下来。我们也是高质量的呀。太有压力了，光脚不怕穿鞋。我已经迫不及待。素厨胜则星宿位置互换。恭喜换位成功，成为新晋星厨。加油加油！谢谢。哇，老师傅被干掉了。什么？真的吗？他降素厨了，这也太严格了。大家都要争得头破血流的，才有机会去获得下一场的生存。第3组逆流之战，选择正式开始。本轮被挑战的星厨是星厨陈小刚，参赛作品《玉米开会》。玉米开会是什么？他不会就做一堆玉米在上面吧？有可能啊。我不想吃一群玉米在一起做出来一些奇怪的味道。那我的饺子可以开好多会哦。就是他了。他很强的，不要被他这个玉米开会骗了，对吧？第2位被挑战的星厨是星厨 TC 蔡都义。哇！参赛作品一直来自东南亚的蟹。这个我会想吃的。这比玉米开会要感觉有说法一点。去打蟹啊，你的味道很重，那个蟹直接给它盖掉。东南亚的应该会挤这个赛道，我不想吃香肠沙，目标是中西餐。哎，好 ，OK。第3位被挑战的星厨是星厨赵宇恒。哦，这是那个甜品啊。参赛作品多维香气解构与重组。啥意思？好像香水的名字。它不像是一个菜名，对吧？对老师的名字都比较是有想法。听说你们觉得在厨艺竞技比赛里，甜品的表现形式单一，没有优势，那是因为还没有遇到我哦。又踩出点，够帅！怎么就是你？哇哦，有护照！哇哦！大家不要跟我抢，让给我，谢谢，拜托，都 Q 了。它是属于大家的，有几个人可以跟你分？都到这个时候，真的好纠结啊！哇，真的是很年轻啊，这真的很年轻，蛮年轻的。就是感觉到每一位都是大师，但是心里还是蛮想要去跟老师们切磋一下的。我会觉得说我自己应该是有跟星厨一较高下的能力。很强，我想试一试，以我云南菜为根基，然后跟这种国际星厨 PK 啊，想跟他掰掰手腕吧，就是2个完全不同风格的一些菜品来做一些挑战。想挑战以上3位星厨的素厨，倒计时3分钟，请选
走。我要冲了！冲！走！哇，老铁们怎么跑啊？啊，哎，他们好多人都去冲陈小刚了，就多来呗，选的人多，说明说我被大家所认可。星厨陈小刚挑战名额已满。Fast！ 看到他是决定做马来西亚菜的时候，我就很想挑战他，很兴奋啊。赵宇恒老师，我等了这么多场，我终于等到你了。他的头衔是风味上的玩家高手，我就会觉得，哎，好像可以试看看。欢迎。怎么回事？不会吧，这么玩？我太失望了。我看到很多人迎着我的方向走来，我觉得会很多人选我，然后就过来零零星星的几个人带着疑惑和不确定走过来的时候，就这样就结束了吗？可能是因为我的气场太强大了，吓到他们。本组比赛的星厨与素厨集结完毕，请3位星厨前往你们的灶台。各位选手，请做好准备。这一组是玉米开会，最多人挑战的那组。就我既开心又担心。我开心的是这么多人，就大家都认可我；担心也不是没有，选我的人里有几个非常强大的隐形对手。做中餐的吧？对，中餐。哦，这些料都很野啊。我从云南过来的。兄弟，你做什么的呀？Simon。啊，对，我没记错的话，做西餐的吧？对。这个烟熏啊？对啊。我也用烟熏前几天。目前看过来啊，你这个人真的特别激烈，很多人挑你啊，竞争非常激烈。大家觉得我的这个菜比较弱，所以大家都选了我。可能跟你切磋一下，对吧？啊，玉米开会什么东西哦？玉米开会嘛，那我只有饺子开会咯。我食材搭配的每一款它都是很新的，大家没有见过。我觉得我的饺子会是冠军。对，我觉得我打西餐的话可能会有优势一些，因为我的菜品的口味啊会更有冲击力一些。为什么他是新厨，我是素厨？所以我要挑战他，我要把他的衣服拿下来。高端的食材需要简单的烹饪，那简单的食材不就需要高端的烹饪呢？就多来点，我没有劣势。他这一组都是战斗型选手，这一组是最多元，奇奇怪怪的各种都有。多元化战斗型。好像是做那个烟熏料理。对，因为有那个白树枝好像。Hello, chef. Okay. Hi. Engineer chef. Yes, that is me. So I'm also an engineer chef. So it's glad to meet someone. Okay, a fellow engineer chef. Okay. Thank you. Yeah. 我是风味工程师，今年31岁，现居澳大利亚。然后我现在在经营一间以现代法餐为基础的融合餐厅。我喜欢是以科学严谨的方式将不同的风味进行组合，然后以多种框架的方式来呈现我的味道。What are these? It's actually a very traditional combination of my hometown, 柏树叶. But let me ask you, this is very wet right now. It's not dry at all. Are you sure you can smoke this? Yes. See that? The beautiful orange oil is coming out a little bit. I see the oil coming out. Yes. Fragrance. That's what I want. Yeah. Okay. So it doesn't necessarily. 从事厨师之前，有过很短暂一段经历，就是作为石油工程师，我会把我以前学到的一些关于材料相关的东西运用到我现在的烹饪当中。
That's when I first time I saw myself, the comparison of both being engineer and thinking somewhat alike. So he's using smoke. He's using mandarin peel. When he chars it, that oil comes out. That oil is so powerful. It has a lot of flavors. I assume you're going to get it directly onto the butter. I was waiting for you. So you're going to smoke it into the butter? Already. I did a butter smoke on the ice box. Yeah. So it remains the texture of the butter. Yeah. But attract all the beautiful smoke inside. Because the natural texture of the butter is a mixture of like ghee, milk solid, and buttermilk. I can tell you, you got a lot of tricks under your belt, and that is probably from our engineering degree. Exactly. So you want to be number 1 out of 100. Yeah, why not? 我把我的菜品当成一个项目来去打磨，去抠每一个细节，去抠每一层味道。黄油作为法餐的主要原料，给它赋予烟熏的这样的一个外壳。我的作品想要通过火这个媒介，第一是在嘴巴里面迸发的火，辣椒、花椒以及藤椒、香辛料组合在一起，以最经典的法式的 Monte Aubert 这样的一个技术层面打入到我提前制作好的鸡汤里面。第二个火是明火，用明火去炙烤小龙虾，用温润的烟把鱼子酱 semi-cook。新时代的主厨真的想法蛮多的。我是希望通过这一个菜，能让吃到的人能一眼记住为什么法餐跟四川菜以这么奇妙的方式进行一个融合，并且是融合的非常的完美。哎，有人出餐了。哦哟 All right, welcome back, boys. Wow, amazing. 双生之火，我们先从看到火、闻到火，然后吃到火，所有东西融为一体，在我们的嘴巴里面绽放。他挺有想法的。我刚刚看他那个方法，其实蛮潮的。一定不要落下酱汁，酱汁会非常的爽口。这个有戏吗？应该 OK 的。我们的结论是，给他，应该给。他们最好是把那个笔拿出来。我要躲起来了。给了。哇哦！方伟光师，我觉得可能他经验也挺足的，他其实是一个挺聪明的小朋友。不管是他说要做这个双重火啊，这个形式就已经很吸引人了。 The dish was logically thought of. First of all, it's a logical thinking. Smoking butter, caviar and lobster, comparing products that logically comes together. Okay. Secondly, it has certain bits of innovation made from branches from his hometown, mandarin peel. What he does is safe but strong. That's when I saw myself. Yes. Wow. Oh. 给牌了，我们这一组的有人拿牌了。Oh, look at this. There, look, the machine to do the pasta. Not pasta. 他不是，他做水饺的，水饺皇后。你好。哎，你好。你是新式水饺开创者。哎，你本人比那个镜头里面瘦好多。是啊，电视会放大，那个都是骗人的。好瘦哦。啊，过啊，不是，讲这么多好记过了。那等我的饺子哦。哎，你这个饺子不是自己包的吗？是我们手工擀皮，你看这是我的擀面杖，叫4张皮，就是4下，1、2、3、4就出一张皮。这个皮出来是4边薄，中间厚，
就是非常的精准的意思。对，那这个是这现在示范一下好了吧？好的，它到底这个新创的有什么不一样啊？我们在技术上攻破叫冷冻松弛法，是用冰水去和面。对，你摸一下，还是很冰的。这个是冰的。待会儿你会看到我的面很快就光滑了。现在手工皮阴道柔软，但比较费时；机器皮厚薄一致，但口感偏硬，韧性会稍差一点。我是目前国内的新式水饺的开创者，然后我带来的是2个产品，一个是渔阳鲜明炝川乌，里面用到食材是每年清明前后的川乌，搭配了10个月大的羔羊，再加上羊肚菌，这3个就是3层的鲜，还有一个是川香薄荷的香辣牛肉饺子。加了火锅底料的油，9克的皮是搭配14到15克的馅料，也就是22到23克左右一颗饺子。过大了会偏腻，过小了没有口感。23克一口咬下去，爆汁的那个感觉是刚刚好的。他做饺子实在很棒，鲜松茸、川乌山羊。这个是明前川乌渔阳鲜。老师硬尝一个吧，直接吃好，不加佐料了，不需要蘸任何料。鱼羊鲜啊，鱼羊鲜做的汤还行，但是鱼羊鲜这个还是蛮有挑战性。这是代表四川很有记忆点的一个川香薄荷辣牛肉饺，很辣，非常辣。哇，没有辣油。对，这个可能对老师来说会有点辣。你听太 spicy， 就是很四川。这2款饺子会有味觉上的很大的冲击。那我覺得現場的評委老師他會體驗到就是冰火兩重天的這種感覺。OK， OK 個皮真係咪好食過手做咧？未必可以，我講唔到。I don't feel in this machine, 100 people, 100 yes, voila, it makes sense. Yes. For 3 people, this, it's okay, it's good or not. OK， 呢一個餃子個味道，嗰個魚同埋配個羊咧，我覺得咧，其實呢個 combination 我覺得好怪嘅。很怪。OK， 對不起。沒關係，重在參與。我相信你，如果到我成都店裡來吃，你會不一樣的感覺。好的，好的，謝謝，謝謝，謝謝老師，辛苦。然後你是現場吃應該更好吃嘞。嗯哼，我真的非常不爽。我覺得他根本就不懂水餃啊！這是比全部的東西，不是只比水餃。哎，這個皮的筋都還不夠好。我想請問，什麼叫好？其實我是不服氣的，在行業裡面做了3年，我認為我自己是很專業的，所以我完全不服氣。聽到餃子我就眼睛大開，因為我都可以吃40顆餃子加1碗牛肉麵。對，小時候了。現在可能更多，所以我對餃子是非常期待的，所以這個餃子的評判可能會標準會變高。但是今天這個餃子的味道特別奇怪，有些東西可以創新，有些就不要太創新。他做完了，看看他。C9出餐，完成任務了。哇，大家都做完了，看看谁能上。前男友燉飯。You know, I don't see this as a risotto. The rice is very soft. And I can tell you, this is so bad, the ex-boyfriend will go away because of this dish. 茄修雷辣椒3合1。你可能有點膽小了。因為你標榜的是這個辣椒嘛，那我不會希望說這個辣椒是真的可以吃出它的精華來。I'm sure it'll make a lot of family happy, but I think in this competition, we have to go a little bit beyond. I'm sorry.
我全淘汰了。还有一位对吧？我觉得我不能高兴的太早，因为我不能说我一定是我们这一组最强的选手。群雄争霸，你永远不知道鹿死谁手。你让那个姑且叫小朋友吧。他带的东西忒多了，就是烧辣椒啊，云南的一些香料啊，完了还有2个砂锅嘛。I see you have a lot of you brought a lot of ingredients. 这个是我们的大理双木瓜，它的气味会比较清新一点。Wow, wow, very floral. 它会很酸。Wow. 这个对，这个 Yeah. What's cooking inside? 里面是鱼汤，就是我会用鱼骨用来吊汤，鱼肉用来做菜。大家好，我是山野直男，来自云南大理，是大理的彝族，今年25岁。我现在在泸沽湖的餐厅食野记。我的备忘录里面有一篇叫做《云南菜的想法》，我每天只要一有灵感，我就会全部在备忘录里面打。这是日积月累，可能是半年、1年、2年，我的那个备忘录一直在更新。所以说，我觉得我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这次我要做新派大理白灼酸辣鱼，我把整鱼达到一个无刺的一个效果，也保留了鱼肉的鲜甜。然后把中间那个连肉带刺全部拿掉，因为那都是小刺。对，能这么自信拿出来，一定是千锤百炼。他要是能做好这道菜，我觉得有了一分呢。包括搭配的一个酱汁，就是用我们大理的双木瓜、雕梅制成的一个附带很浓郁的果香的一个酱汁。我会以一个现焗普洱茶和一个茉莉花做成一个把它焗熟的一个口感。用茉莉花的这个香味提纯，完了之后去焗这个鲫鱼，但它这个鲫鱼是自己剃过刺的，它这个茉莉花这个味儿肯定能出来。对，洱海里面的水性杨花，洱海里面的鲫鱼，把它装到一个盘子里面，我觉得也很有意思啊。哎，他的鱼是做好了吗？他怎么还不按铃？哦，我明白了，它是在保持这个酱汁的热度，它可以完全趁着评委来了之后再去浇这个汁。啊，考虑的可以啊。我就一直在看，我要考虑什么时候能到我。我才能有足够的信心，能让评委尝到一个有温度的菜品。Hello， 你好，评委老师好。老师，我今天带来的是新派的大理传统酸辣鱼。对，就是我希望你们可以一口把鱼片吃掉。先把鱼片吃掉。对，搭配这个酱汁。对。它这个绝对会好，它这个焗完这个鱼，那个鱼带个茉莉的清香，对，再去浇这个汁，啊，挺讨巧。一点点小小的紧张，但同时更多的是一种兴奋的感觉。哇，直接那个大的那个冲击。对。酸辣是所有当中的东西最开胃，吃完口齿生津吧。看他们这个样子，那说明他还是有机会。You know, they're both very young chefs, right? Both, very hungry chefs. It's a tough one. It's a tough one. It's very tough. So, and one's lobster, caviar, both use kind of infused flavor. One with a lot of smoke, a lot of fire. This one is using floral. So there's a lot of similarity. Okay, the sauce is his sour fish sauce and his bleu blanc. Okay, again, very, very similar. Okay. 感谢。出来。哦哟，真棒！哇，压力很大，感觉他。哇，太紧张了。哇。
Excellent. It's got the fish was cooked perfectly, and I don't like carp, so I was very surprised how well the fish is cooked and how the way that you cut it. Okay, that it wasn't fishy, it wasn't bony. Okay, so the fish to me was cooked perfectly, even with fish I don't like. And the wet infusion, okay, I can taste the jasmine just right at the end. 他把这个大自然跟这个食材的结合，在云南味道上面又升华了一下，一个全新的一个感官刺激的味道。这是你们对我最大的认可，谢谢。继续加油哦！好的，谢谢。有不服吧？因为我当时自己大脑里面脑补出来的对手就是陈小刚厨师，我没有想到我同组的对手能在我拿完币之后再反过来超越我。陈小刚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山野直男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最后一个，现在跟新主比了。大家好，我叫陈小刚，我是纽约米其林1星 Coach 的 Chef de Cuisine。我之前任职的餐厅有世界第一的 Eleven Madison Park， 在这期间我拿过最佳厨师的称号。之后我就去了加州跟 Wolfgang Park 任职他的副主厨。这一段期间我们一起举办过格莱美、奥斯卡的庆功晚宴。我打算做第一轮的菜是纯玉米组成的一道菜。首先呢，我会用糯玉米，用腌制的手法让它变成酸甜，混在甜玉米里。秘鲁 Chupe corn 炸了之后中间是空的，外面的壳是脆的，挺神奇的口感的。我还会用冻干玉米让它的口感加一层，还有甜玉米，把它片成薄薄的一片。大概这个厚度在1毫米到2毫米之间的时候，它的口感会更好。有个小问题是甜玉米的颗粒不太紧密，我片它的时候特别容易碎，所以的话我要切很多的玉米来保证一个片的完整。然后爆米花做一个酱汁。完成这道菜，你入口的时候，首先玉米的甜，之后会有 citrus 类的东西慢慢的散发出来，再往后爆米花的味道凸显出来。就我研发这道菜一开始的时候，比较符合米其林1星的标准，然后现在这个的话，至少是米2的标准了。它就是不同玉米的不同组合，不同口感吧。非常分子料理。好的，新厨，麻烦你喽。来吧，那就来，先来点玉米须汽水。哎呦，玉米须汽水啊！哇！你们可以把这个酱倒在这个里面。Everything。所以就是这一点。Yeah。这个玉米开会好不好吃呀？他们也没什么表情。它这个玉米的味道应该是很有层次。请山野直男前往评审区。怎么样？觉得？你觉得有机会吗？我觉得很有机会。那就好。长江后浪推前浪。谁赢？天哪！干掉了，加油！现在到了最后的这个关头了哈，到底是守卫成功，还是换位成功？肯定是守卫成功啊！素厨加油！素厨赢了。我不觉得。我肯定紧张啊！张老师和李东老师都被换位。我没有十足的把握，我既然已经走到这一步了，试一试，那没准就成了呢。
换位成功，山野智能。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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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山野智能在钻研所谓的新派云南味，我觉得这个是要给他很大的鼓励。That dish doesn't really does it for me, you know, that putting all that corn together. I don't taste any layers of flavor. For a star chef that's worked through a very prestigious restaurant, we wanted something that was extraordinary. You know, we were expecting maybe some acidity, some fermentation to cause that. At the end of the day, sweet corn was all we tasted. 可能是因为新厨他没有参加过比赛，那他可能不知道，可能这些素厨是非常饥饿的，饥饿感十足，想要往上冲的那种。我可能觉得这不是他的杀手锏。恭喜山野之南换位成功，请前往2楼领取你的星厨荣耀。哦，厉害厉害厉害，高厉害了，真的是个小黑马。你太厉害了，谢谢古师傅。恭喜山野之南成为第3位新晋星厨，他的名字是毕鸿飞。哎，挺刺激的，一会儿我们队友必须是队友。当然会很开心啊，前面就进了2个嘛，然后到我的话就第3个，而且我是年纪最小的一个，这种我觉得也挺争气的，其实。非常棒。没有，我挺高兴的。我觉得他赢在他的口味上，那没办法，对吧？人家口味就是云南菜嘛，对吧？你那个对，技法上咱们肯定还没比他。没事儿，我有计划的呀。我有个计划的。对呀，我觉得我输掉的主要原因，首先还是一些准备的不够充分，然后还有对于就是周围的这些对手的一些低估。我还有机会再调整一下，以我最佳的状态再跟他看看有没有机会再碰一碰，让我们的身份再换回来。Surprise！ 恭喜2位大厨！来，潘帅太贴心了，太贴心了。哎呀，有喜事就要喝七喜嘛！来，我们先干 ，Cheers！ 哇！这清爽感和柠檬味感觉和菜挺搭。对，所以潘帅特意过来给我们凑齐，要不要给潘帅开个小灶？必须啊！哇塞，那我真的是太值了，感谢你们了。大叔们，这七喜加进去是有什么特别要讲究的吗？拌面嘛，汁最重要，加一点七喜也不会那么辣，还带有柠檬味，越吃越上头。我发现柠檬味清爽真香，还能顺便把虾肉纤维爆松，吃起来更 Q 弹。哇！来一口面。哇，太好吃了吧！虾肉清爽，拌面顺滑，而且搭配七喜简直是神仙组合，真是爽透顶了。来，再干一杯！哎，爽！哦，他们现在这组是人最少的，好像就4个人。他们组人这么少，那晋级机会不是要比其他组大得多啊？老师好，香料女王。对，那今天呢带的是一个非常味道重，可是它很有层次感的，印度玛莎拉牛，因为用到17种香料。OK， 对，我今天会带来一个龙虾和鸡肉的一个组合。你是以西餐来呈现的是吧？对。OK， 今天在现场手搓火锅底料。好，希望你能够打破常规。这个新厨挑战者相对比较年轻，年轻人的表达能力很强，是不是能够有出彩的一些新星？这一组打甜品只有1个人是做甜品，但是做甜品那个人很厉害。大家好，我是田选之子，我的产品名叫做本源之宴，都是以围绕黑松露去做的一个产品。第一个是黑松露芝士蛋糕。黑松露芝士蛋糕底下，它不是传统巴斯克蛋糕，它是低温慢烤的芝士蛋糕。里面我混合了4种不同的奶酪，一个是布里奶酪，然后帕玛森的干酪 ，Kiri 的奶酪，还有一个蓝纹的奶酪。然后就用水浴法去烤，整个芝士提供的质感是会很温润。然后上面加了一层香草的奶油，再铺上了伊比利亚的火腿。
然后再点缀一点鱼子酱。第二道甜品黑松露的巧克力。那把这个松露巧克力去包裹了一层很薄的巧克力外壳，所以它吃起来口感是先脆，然后再吃到松露里面那种奶油般质地的巧克力的松软。很精美啊！对啊，我感觉你要是跟他同一组 PK 也是挺有压力的，我感觉。是，我就用的节目组的白盘嘛。对啊。这么美哦！好，哪个先吃？先试一下这个芝士蛋糕。还在吃，那真没好吃。你这个功底是可以的啊，这个咸甜很平衡，不会很突兀。这个是你的另外一个对黑松露巧克力。哎，李老师先。会有点硬是吗？现在不硬，刚刚好。哦，OK，我很丝滑，很柔，就让它慢慢的含着化在。对，哈哈哈哈。可以。这个巧克力其实我是获过巧克力比赛的铜奖的。可以，你这个得奖是应该的。它应该可以上。松露油是你买回来的还是自己？哦，是买成品回来的。啊 ，OK，对，这个是买成品回来的。我觉得这个是有点纠结哇。你纠结，我一点不纠结，我会给你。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刘德豪老师。两个评论有争议了，你要想想聊一聊。我先问他为什么。好，谢谢谢谢蔡老师。哎，我知道你的纠结，你的纠结是在于真正的比赛应该用自己所有的原材料来做，但是我觉得我会觉得它的功底很扎实。他去买了松露油来放进去啊，不能用这个。如果我是换成另外一个，可能我就不会去挑剔这一点。确实，它可以不用做松露的味道，可以做其他，不用就好。但是因为他要做的是以前拿过奖的一个甜品，它现在又不是原材料的季节，而且它那个巧克力真的很好吃啊，一点都不输我在欧洲吃的其他。好吃是因为它合成了一个白松露油，它是大气。要不就待定。我觉得它有点可惜耶。OK， 甜选之子，我们需要给你的是，哇，给不给？我觉得多半要给他牌。我们需要给你的是，很遗憾，不好意思，还是让您离开了。好，谢谢。我也很遗憾。我知道，谢谢。两个出品没有什么大的一个误区，因为但是我们这种专业比赛来说呢，一般还是用新鲜的松露来做。他去买了白松露油来放进去，那些几乎只是一些味型能够达到那个味道而已，它跟松露一点关系都没有。松露油其实跟松露没关系，都是科技。是的，说的还挺精准的，就是不能用半成品。青天天选之子，如果他用的是，哪怕他不用松露油，它的完整度、它的出品无可挑剔。如果这个筛子里面还是用一些可以替代的香味或者替代的一个合成味道的话，这个对其他人会公平吗？在我这里，这种公平性跟严谨度是不 OK 的。你看，女生一定是喜欢吃啊，我舍不得啊。谢谢刘老师。刘老师太给面子了，是真的很希望有机会能做很多不一样的甜点给大家。
他还是念念不忘，对，还是舍不得那个人。那真甜品做的很厉害，他做很多年。对，你看我用行动证明。谢谢刘老师，我很希望能再给你们多做一些有意思的甜点。我能感受到我的这个蛋糕给了刘涛老师，比较好的一个满足感。那这个事情对我来讲是很开心的。蔡老师也是觉得这东西是好吃的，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认可了啊，这个事情我觉得对我来讲就够了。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套心动下午茶的套餐。第一道菜将鹧鸪茶和文昌鸡结合，加入炒好的蘑菇放入塔壳中，最后加入西柚。第二道将炭烤的龙虾切开串起，放入熬制的龙虾汤中。鹧鸪茶的味道没有呈现出来，而且柚子不太新鲜。我觉得这个菇太重了。对，我带来的菜品是火锅风味的香蒜猕焖虾，它融合在一起的话呢，没有形成很好的一个层次感，但缺乏一些哇不得了的那个期待值。那就抱歉了，谢谢老师。完了，这第3个也没过了。那我感觉香料女王胜算又更大了。这个变数很大。火锅你被淘汰了，那不香料直接晋级？香料女王，加油！加油啊！加油！源自自然的精华才是本味之鲜。要尝出食材自己的味道，我选李锦记薄盐生抽。黄金地带的阳光，酿就独特的岁月鲜香。鲜薄1分会失神，盐重1毫会夺味。3餐4季，让道道菜都好吃。李锦记薄盐系列，薄盐味更鲜。做菜的秘籍是什么？秘诀只有一字：静。水静才能出味道。娃哈哈纯净水，1泡2洗3焯，守住每一味本真。让水回归纯净，让味道回归本味，这就是我的食神秘籍。水纯净咗，個味就啱晒。女王，加油加油！好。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台湾的香料女王，同时也是缅甸华侨。我在中国台湾参加了料理竞赛，拿下了总冠军。这次我要做的是咖喱牛肉烤饼，先把牛肋条煎至表面金黄，再加入咖喱腌制入味。所以我们要去做一个真空锁鲜，让它快速腌制。再者呢，我们要先把新香料炒到完全糊化，才能加入我们的干燥香料。放了好多香料进去，对，香料好香啊！哇，所以人家叫香料女王嘛。那个咖喱的味道不是冲过来吗？哇！最后放入高压锅中焖煮入味，还有印度的烤饼，直接用家里的一个锅子，我们就可以烤出像窑烤披萨那种炭香味的一个饼皮出来。我们不够胆这样子啊！人家年轻人就是多想法，你看看。搭配我们东南亚最爱的罗万子气泡饮，我相信评审老师吃过这么多料理里面，绝对还是会被我那一口惊艳到。香气女王，我们到现在还没有送出去，我们是不是能不能是独苗你的？好的，希望老师可以吃上那一口的经验。那我来咯。老师好，我速度加快一点哈，有点紧张，对我有点抖。谢谢。再来一口，你看多好吃这个。那这个饮料呢，就是搭配我缅甸的那个罗旺子，
可是可能会吃到一点罗望子那个结晶颗粒。有点偏咸。饮料吗？对，我们是不是聊商量一下商量一下哈，怎么办你带啊，感觉要挑战成功，感觉这个。那剩他一个，是不是就是他了？不一定，不一定，就不要太那个了。好，行，好了，你这次的出品。应该给，说不定真给他。我觉得应该不会很勉强的去给一个 B 吧。可能就他的。你这次的出品确实有点可惜，很抱歉。没关系，谢谢老师。No coin， 哦，哎，没给，真没给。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咖喱那个香料的调配太过保守了一点。第二个，这个酸奶有点冲突。就是你包给我的那个，我留在嘴巴里的是酸。我想说，你孩子喜欢酸一点，所以我可能比例上没有拿捏好。所以是蛮可惜的一个。哎呀，我就想到了最后一个，对，我们很有期待性的。对，你要加油，继续努力。好，没问题，谢谢老师，继续加油，谢谢，谢谢。嗯还在呢，没人了，跌宕起伏，没有挑战了。之前我们就巡场巡完了之后，我们都觉得哇，这次了不起了，肯定会这个币传到一家又一家，但我没有想到一个都没有拿出去。他们确实是还是差那么一点点去挑战更高的层面的这个能力。后来真的是给不出去的时候呢，是为了对于那些之前竞争那么激烈的好选手，只有一块牌，那些人的一个公平的选择。赵宇航组速出全员淘汰，火焰币直接失效，全部 out 了。对，他这一队全部 out 了，新厨躺赢了，等于是自动没有人挑战他。哎，还有一个，没有人有资格挑战他。大家好，我是赵宇恒 Darius， 现在就职于新加坡的一间米其林1星餐厅，在这边做甜品主厨。那他拿到了去年的亚洲50家的第23名。这一次制作的甜品名字叫多维香气结构与重组，它是用了 herb 的草本风味，罗勒跟薄荷作为主体制作了一款带有绿意的冰淇淋。那在此基础上，我加入了带有淡淡的苦味的苦橙花，还有苦荞。不同的温度、不同原料对草本植物进行香气萃取，所以最后可以吃到草本植物在不同温度中所传达出来的香气，共同制造出的层次感。你好。今天的运气那么好啊！我觉得运气不是好啦，有可能你们觉得我也不 OK， 所以就是关键是我们 O 不 OK， 他都上雷了。对呀，我们今天来的这一道的话呢，我会叫它说是可以吃的香水。那我们会先从闻它的气味开始，建议毛可能在您的身侧来喷一下，有感受到这种茉莉香，类似于茉莉带一点点丁香辣感的香气吗？我现在会在整个盘子的底部加入这个1勺软质的苏力，那它整体的风味呢，会有很浓重的黑糖的气味。美食教你是来变魔术的。我觉得甜品，尤其是盘装甜品，很重要的一个部分的话，我们是要跟客人有互动的。它会让这个甜品的呈现变得更有趣味。正常的香水分一个嗅觉的前中后调，而我们是用一个味觉的食用萃取去搭建了它的前中后调，所以呢，这个最扎实的气味是在最底部来呈现的。冰淇淋也是你刚做的吗？对，冰淇淋是刚做的。还有还有脆片的东西。我们吃饱了就准备来吃甜品。我觉得是的呀，我就是给你们去做一个这个中间的串场的。结束的话我就结束了，可以吃甜品了。我是敲起来一起吃，还是说一层一层吃？先敲碎混合吃，然后再单层吃。
它作为最后一道甜品来讲，它是非常舒服的。对，我也这样觉得。吃到最后，如果说它太重了，太浓了，大家会觉得哇受不了了，腻了。反而它给我们的刚好是帮我们解除掉所有之前的那些很重的东西，很清爽。用罗勒和薄荷做的冰淇淋很好吃，很好吃，我很喜欢，很有创意的，有个人风格和特点的。这个就是我们刘老师一直在强调的，不甜的甜品才是好甜品。说对甜品最高的赞誉就是很好吃，不甜。哦，这个做到了，但是你做这个甜品是你的低配，还不是你的高配。你如果用心来做，肯定会比这个要厉害很多。我看到你的功力，但是呢，这种呢，我不觉得是你最好的表达。所以老师是鼓励我要冒险一点，太保守了。每一个 layer 都很好，但是它都没有一口就把你打倒的那种状态。你是 lucky 的，你自动上垒。如果按这个菜来跟他们比拼，不一定有胜算。明白。另外一个就是你这个薄荷太少了，只有罗勒的，你加薄荷是对的，但是薄荷一定要够亮。当薄荷够亮的时候，它会反苦。是的。所以它这个跷跷板，所以可能需要一半是要烫熟的，一半是生的。我本身其实在处理它的时候是全部烫熟的，就我特别能理解你讲的那个话，想要它某一个元素非常的鲜明，就像菜里面的主菜一样，主食材一样。但是就是其实我自己去做一个甜品设计搭配的思路是，我会觉得厨师其实我们是大自然的搬运工，我们没法创造新的食材，但我们会去通过搬运模拟复合来去叠加一个新的味道。那如果我真的是很大量的去做薄荷，那可能不是我设计它的初衷。说实在，它是蛮危险的。它做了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普通的堆积的甜品，一层一层一层给你讲故事，引导你去对它的香味的一种理解，像催眠一样的，其实不太可取，用一次够了。所以我们期待他在下一次比赛中创造更好的一个作品。我不需要认可他的点评，对，那如果就比赛的关系来讲，那我需要接受一个评审对于一个产品有他自己的判断，但是我也会觉得说，那这就是我的风格，是我喜欢的东西。我很多时候做菜，我会把自己先带入我的视角，我是一个这个年龄的女性的消费者，我吃到什么样的风味，我接受到什么样的服务，有可能女性的顾客她会跟我的共情程度会更高。摘星对我来说并不难，我很期待这次比赛能带给我一个对称的对手。意面我是最拿手的，然后不服来战。我更愿意去跟米其林的主厨去挑战，我觉得我肯定做的比他们更好。今天做的是一个鹅肝鲜蛤古老肉，搭配的酒曲红梅茶。哇，这好吃啊！这个一吃一个不吱声，好吃。哇，这一口下去，我感觉他的表情都不一样。这鹅肝的呈现方式，还有菠萝啊什么的，都非常到位，好吃，真的特别好吃。您可以暂时继续走下去了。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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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把牌子好，谢谢，谢谢。新疆玫瑰花馕包酥炸饭，哇，好香啊！都有点饿了，太香了，香啊，真的香啊！不好意思啊，其实我是不能再继续往下吃了，我的胃告诉我有点撑哦，朋友，但是我的手停不下来，怎么会那么香？恭喜您挑战成功，谢谢，谢谢。南龙虾手工小贝壳意面。
这个太惊喜了，它的蓝龙贝壳意面，那个温润，那个鲜美，我觉得无论从情绪，我的味蕾都得到了极大的满足。恭喜您！哎呦，哎呦，一山更比一山高啊！ TC 菜多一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一时大拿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听说您是3星星厨哈？对，曾经在新加坡一个餐厅就是拿下了3颗星。我叫蔡都义，我是来自于马来西亚华裔厨师。我就是在全世界几家顶级的餐厅担任的厨师以及主厨。我带来的这道菜，它叫做一只来自东南亚的蟹。螃蟹的大腿肉轻微的蒸过，再用火炭炙烤过它，然后用火炭烤螃蟹的壳，再配一根东南亚的香料，制造成一个酱汁。那第二道会配一根就是来自马来西亚的一个沙拉，它叫克拉布，把它混搭在一起。然后再配一个螃蟹壳提炼出来的高汤。应该会有熟悉的感觉，有是有说不出的味道。这个熟悉的感觉来自哪儿啊？应该是那个香的辣椒，就是我们马来西亚普遍制造咖喱的这一种香料。嗯，好，那我们讨论一下。可以，好，谢谢您。谢谢。你估计谁赢？我估计应该是一时大拿。不好说啊，这组啊。那我们就宣布结果。宣布结果。辛苦了，蔡老师，您首位成功。来，鼓鼓掌吧！好，首位成功。哦，王者还得是王者。最后一轮被挑战的新厨是郑景富、董玉振、朱颖峰、安德烈亚。想要挑战以上4位新厨的素厨，现在请前往你们的烹饪区。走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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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兄弟们上！走吧，走吧，走吧！咱们气势要拿起来啊！挑战一下传统。OK， 挑战一下传统的西湖醋鱼。哇哇哇哇哇！吼 OK， 哇哦！第4组一流之战比赛开始。哇，那这一组很丰富啊！一个川法，一个川，一个贵州，一个陕菜，一个 rap 啊，很有特色啊，各有各的特色。哎，可惜他们挑了郑景富大师，我觉得不太好打。郑景富师傅就不用说了，他在业内像我们碰到他，像我们都跟小弟弟一样了，就是。郑景富老师做的东西呢，可以说是高到天上去了。那么我们来碰撞一下，看我们谁更技高一筹。粤菜是我心目中偏清淡和本味的，那么我要做的是想给味蕾一个暴击。我肯定是先挑我的对手，打败了他们才有机会打败这个新厨。光脚的不怕穿鞋的，说白了，我这个做厨师的到头这个是做什么的？这个装扮那么奇怪啊！看那个好奇那个街头，就是潮流说唱歌手。哎呦喂啊！你怎么会？你怎么会？链子给我，链子给我。I don't need the gold。就梁老师嘛 ，rapper， 感觉他希望不大，他都不是专业厨师。
哦，这是我刚才腌好，这腌的牛肉，来，freestyle，哎呦，好像挺香的嘞。对 freestyle，对，就是看到什么做什么的那种，灵光一现的那种。是。那第二次去复刻的时候，还会不会回到以前的味道？哪怕是同样的原材料给你，你做出来的味道完全也不一样。是，其实所以今天这道菜我也不保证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味道，所以我们更有期待。对，我们比较期待。大家好，我是 freestyle 大厨，来自武汉。我的主要职业是一个音乐人。我自己本身有3个宝宝，然后平时我也很喜欢做饭，然后给家人或者给朋友吃。天哪，你怎么可以连青菜都做得这么香？哇！我觉得我很享受这个玩的过程，像是你在创造一个东西，它其实跟做音乐也挺像的。这次我要带来一个我的比较 punchline 的拿手菜——老 DJ 牛肉。我做饭的话不会太挑食材，调味啊、摆盘啊、出品的这些都是 freestyle。可能我每次做的味道也不一样，也不是很统一的 SOP。但其实我自己对调味有把控，就我能够保证它出来是好吃的。家常菜我觉得我是拿得死的。是你好啦，是的，是老师。我再泼个油。哦，好，来。好像温度不够高啊。油的温度不够吗？那老师也只能这样了，我毕竟是 freestyle。freestyle 就是将就吃吧，也是 freestyle。对。你看他那个状态啊。听听我们蔡大师怎么评价。这是空口吃，我空口吃也可以，或者是就着洋葱吃也行。一个 rapper 的一个牛肉。这看起来就有点奇怪了，很潮啊。对啊。啊，蛮香的哦。恭喜你，暂时安全，暂时安全。啊？哦。哇，唔係吧？恭喜你，暂时安全。哇，唔係吧？啊？啊，看见你了。哎，那我没猜到。很厉害哦。真嘅假嘅 ？Are you kidding? For real？ 有点不可思议。他从选材来说，不是特别去挑选一些又贵又难料理的一些食材，就是很简单的牛肉还有洋葱，能够配合如此完美，它没有什么太杂的味道，就是香。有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一定要做很多的动作来显示它这个菜的复杂度？很简单，就一碗肉，反而我们看到它最真、最诚恳的一面出来，所以这个是深深打动了我们。哎，说不定他能够自成一派，不能因为人家说只不过是一个歌手，平日里爱做饭，他就不能成为一个大厨了。我觉得也可以，他其实不差的。freestyle， 恭喜，暂时安全。OK， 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但是要拿得住才行。给他好了，要拿走了。对。哦，是这样。后面有做川菜的，有做那个川宝的，有做那个贵州菜的。哦。那这2个是很讨巧的。哦。然后还有一个做那个散菜。哦。散菜。来。味型跟呈现度都 OK 的，OK 的。但是这个饼有点过了，硬了。不好意思，对不起了，请你离开。谢谢。哇！哇！好呛啊！这个好，这么辣，回味。回味辣啊！
这个可能，在酸度上可能有点我没有吃到酸，我吃的这个米饼的甜甜的。太甜，有点跑题了。很遗憾，你要离开了。今天这么随便了吗？他算是网红，可是那几个都是专业厨师吧？啊，我倒不是很担心那个 rapper， 但我旁边这个边角的魔术师真的让我挺担心的，因为我们都是做川菜的。吃到我旁边的这个川味法厨的时候，心里还是有一点点小压力的。我们的这个菜品都是有点偏川味的，有点辣的。这是传统川菜与西式川菜之战呐。他也是做，好像是做法餐，好像是做川法的吧？川法。对，我没有搞懂他是怎么呈现。川法。今年有很多选手都是做融合，什么川法、赣法，类似于这样的。我的标签呢是川味法厨，因为我是学正统法餐出身的，之前在国外做的也是正统的现代法餐嘛。然后我是一个重庆人，我就在想，我的家乡菜为什么就不能像其他的菜系那样跟法餐融合一下呢？所以我就研究出了这道法式花菜腊肉。把腊肉煮过之后切薄，然后把它围成一个圆筒状，底部会填入就正常的花菜场的腊肉，上面我会用花菜和奶油做一个泡沫，西餐里面叫 espuma， 提供一个绵密的口感。然后花菜有一部分我会削片烘干，去提供一个脆韧的口感，整个让它的观感更好看吧。川味法厨，下面为两位老师现场再次熏制一次我们的腊肉，让您也感受一下我小时候的整个四川初冬弥漫的柏树叶的香味。哇，好香啊！哦，好香啊！真的流口水了，我要。来吧，先吃。对，就要把上面下面就整个一口，可以再吃一下，没关系，没关系。蛮期待他的整个出品。我们年轻一代纯粹的做中餐的其实很少的，多少带一点融合技法、融合技巧。感觉他这个菜通过的可能性不大。这味道像 bacon 呢？bacon，外国的腊肉。首先那个 cream 可以少一点，因为你太多的介入会往西餐的方向去走。好的。然后呢，还需要有一些川椒的味道出来，如果有的话，我们就期待。谢谢老师的点评和教导。我来说两句啊。当蔡老师还没有发言的时候，我觉得融合的很好。谢谢刘老师。但是呢，当蔡老师说完以后，我又觉得说的很对，因为你是川菜系，还能有一点点小小的，最后有点麻香辣，那才叫完美。所以这个东西它一定是有不完美之处，但请容我和蔡老师商量商量。好的，谢谢两位老师的点评。怎么办？来，首先呢，你暂时进入了我们的挑战资格当中。真的吗？我那个心情就真的是坐过山车。我挺想给他的。对，要给他。他的技术含量跟他整个的制作的想法，对，全部有脑子的。而且这个人呢很谨慎，他会变成第一届的徐秀红。哦，
这么高评价？对他很严谨的。你看我跟他说到一些点呢，他马上就亮，而且会很诚恳的看着你来说，不是去解释。我真的是要给他个气，是不是？对。啊，你获得了挑战权。川味法厨它整个的完整度、口味跟呈现都很完满。腊肉去咸、去盐分是需要有功夫的，它不是煮一锅水把它煮一下。对，切出来的这一块呢，刚好就是不太咸，回口有奶香味。这一块处理得非常好，谢谢。我去给它拿回来啊。Freestyle, hi man. 啊 Please give me back. OK, all right. 恭喜恭喜恭喜！谢谢。天哪！哦，哇，好过，糟了噻，没得搞了。老师对他的菜品评价那么高，哎，管他的，没得搞了就没得搞了，把我的味道做好了就行了。今天我要做一道家乡风味菜，春笋蚕豆孔饭加麻婆风味烧。这2道菜都是我们四川非常传统的美食，在传统菜的基础上又加了一些自己新的东西和新的手法。因为我现在在坚持做零浪费的料理，把所有的食材都运用起来，尽量的减少浪费。那个蚕豆衣是干嘛的？这个皮待会儿会出现在一个菜上面，先保持一个。把它榨干，然后脆脆的，好吃吗？专业老师，哇，一看我的蚕豆皮就知道我要做什么了。他的有一个想法很好，他做那个孔饭呢，他会用所有的边角料去做。啊，怪不得他叫边角料大师。孔饭里面春笋的笋衣煮成一个笋壳水，把它利用起来煮米。蚕豆壳炸脆，撒在麻婆牛肉上面，代替了这个原有的牛肉酥。最后还有个米汤，就相当于当个饮料喝一样，嘴里面就不会那么燥热。哦，香喷喷的。对，一个哇，这个可以下饭菜啊。对，下饭菜可以。好，这米饭。这就是你们的普通饭呢？对对对，孔饭就是孔饭，它的玄机全部在下面。对对对。哦，好香啊！啊，这个看到都好吃啊！这个白米饭配麻婆豆腐，好香啊，太香了。好，谢谢。可以先尝一下饭，然后这边麻婆牛肉可以搭配着一起吃。其实川菜一个菜就可以代表了。麻婆豆腐一个菜搞定。我们先说是炖肉，炖肉的嫩度跟你炸的这个蚕豆衣，确实是，这是完美。哦，谢谢谢谢。这道菜做得好啊，做得好，这道菜真的做得好，而且这个麻婆的香味确实是一下子就记得住了，真的。它是100分完美的一道菜。谢谢谢谢。我可以说，我活到现在啊，我吃过不少的川菜大师做的菜，但我觉得每一个大师你都可以拿去跟他比。哦，谢谢谢谢。所有的味道跟我们又体现在口腔里面，每个元素好吃，真的好吃。谢谢老师。我怎么办？你说，你先说。哎呀，怎么办呢？怎么办？来，咱俩商量一下。这个有点难，这个有点难。怎么评的这么焦灼啊？那就他们俩2选1呗。现在就是，现在我觉得就是这2个人 PK 来讲，从味道来说是这个麻婆的厉害，从走得长远的是后面那个厉害。传统菜相当难做呀，因为很多人吃过，大家有个评判的标准啊。我觉得中餐就他们对于味道的掌控能力真的太强了。
我觉得是这样的。好，首先呢，我们认为你是值得得到一个牌子的。对。但是我们现在没有另外一个牌子，我们也不认为刚才这一位的牌子我们可以拿走，因为它确实也很棒。好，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呢，我们会因为确实我们之前还有一个牌子没有给出去，很遗憾，不好意思。好，谢谢。很抱歉。好，谢谢老师。抱歉了，谢谢老师。很抱歉。没关系，还在呢，没人了。我觉得这个牌子我一定要给你，因为有一个牌子是空着，还没有给过的。哦，谢谢。但我觉得你是值得和配拥有一个牌子的人。请注意，每组每轮持有1枚火焰币，未使用的币直接失效，不能再次使用。他们俩还是只能争这一个火焰币。哦，不是剩了一块牌吗？刚好有很优秀的，就直接给。感觉刘老师跟那个评委组有疑义了。规则就是一组只有一个币。刘老师，我们先到后面。你很棒，等我一会儿。好，谢谢老师。评委老师去争取去了。 Oh my god！ 和我解释一下，我们是火焰币组内滚动制，一组内只能有1个人晋级，否则对其他组选手也不公平。对但是我还有币啊，我没有使用过的币不能还给我吗？说我留在后面是我的选择，你给我行使的权利，为什么要剥夺走？不能给我认为有能力的人。那么我们去，好吧？这样的，现在是讨论的话，只是浪费时间，影响心情，就这样。为什么不允许？我之前没有给出去的东西，我没有权利去给一个值得拥有的人吗？就是好的人，他就应该得到机会，他必须得有一个机会去展示，让更多的人了解他。这2个人都应该拥有这样的机会。别委屈。我不是委屈，我就觉得，别委屈。哎呀，就是他们也是理解你的心情的。到了地步，我们先根据他们的那个规矩，是可以理解。刘涛老师是非常喜欢这2个厨师，但是因为赛制的关系，我们也必须尊重赛制才行。走吧。那个，我的刚才的表达大家都很清晰了，很清晰，很清楚的是吧？很清楚。但是这个确实是从形式到它的用材用心跟制作都打动了我们呢，无可厚非啊。只是我们现在没这个权利，我们才只有1块，所以呢，如果是大家都给我多几块的话，这么多好的那个厨师，是不是我们都是可以给他嘛？哎呀，刘老师，没关系，刘老师，他们都 OK 了，刘老师，来，我还是很能理解他的，因为这几天下来，能够真正打动我们的美食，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少。他有一些好的都集中在一起，因为他觉得，哎呀，这么好吃的，他居然给我们淘汰掉，这也是非常痛苦的一个选择。加油！那经过最终的讨论呢，我们还是决定把这1枚火焰币给到。恭喜你成功晋级！恭喜你成功晋级！哇，谢谢。后来我们还是确定给了边角料魔术师川味法厨呢，如果他能够把整个川菜按照徐老师的那种严谨的研究学术的方式去往深里挖的话呢，我觉得将来对他来说是前途无量的一件事情。
就首先感谢这2位老师的厚爱，就我觉得我能摸到那个币，能拿到一次就是胜利了。谢谢老师的认可，谢谢老师的认可。正经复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边角料魔术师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大家好，我是郑景富，来自香港。今天我准备做燕窝鸡翅和炒猪肚。哇哦，富哥这么猛的菜都拿上来了。我1943年做厨房到现在，连续14年拿了米其林，一共20颗星。哇哦，燕窝酿鸡翅是啊，它这个机器肉比较薄，而且中间呢它酿了燕窝。哦，燕窝鸡翅在炸的过程当中，油温先在120度静置小金黄色至浮面，再加大油温至160度，强火至金黄色，脆皮起锅。肉眼看到油温太高了，就倒出去了一些，这样可以降低一点温度。这个生炒猪肚呢，更是需要这个对火候的掌控。哦，这个时间你一旦呢超过5秒钟，就真的咬不动了。哇，大师出品，那必须是精品。你看，跟上次你吃过的是不是不一样的？是，那太不一样了，包裹，那太不一样了，包裹还有一个猪洗，很烫哎，这师傅的手就烫了几十年了，手都习惯了。来，用这个碟子切，吃方便一点。来这个肉，哇，致敬，泪水从口角流下来，这就是经典啊。哇，好食，多谢。吃得我美滋滋的啊，吃得我美滋滋的，这是美容啊。从来没有想过跟郑景富老师站在一起同台竞技，跟他站在同一个灶台的时候，还是很激动、很紧张的。那赶紧！哇，这个是肚尖，肚尖的肉。这个肚尖确实不太一样哎。这里5个猪肚，只用猪肚最脆的部分炒这小碟。好吃，好吃。哇，爽脆。哎呀，这不用不要比了，不要评论吧？还要评论吗？不用评。郑景富师傅呢，我们都尊称他富哥，确实他也有江湖地位在那边，他确实在粤菜圈子非常有名的一个老师傅。燕窝酿鸡翅是他的原创，被很多人模仿。哇，这真的叫祖师爷级别的，这一口下去就非常能够感受到。这大师就是大师，他是无法超越的。这2天的给我的感受呢是，年轻人特别多，但是能够真正去挑战新厨的，还是相对弱了一点。首先，我们要恭喜新厨郑景富所谓成功啊，谢谢。也要恭喜素厨边角料魔术师晋级成功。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你我们的新的战友。恭喜恭喜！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恭喜富哥。郑厨，您这道豉椒炒肚尖，锅气和油香拿捏的真的好棒啊！既要炒出食材的鲜香，又不破坏营养，我选用全球销量第1的金龙鱼，1比1比1，能更好激发豉椒的浓香，还能锁住肚尖的脆嫩口感。它由8种好油科学配比，反式脂肪端降到0，产品符合欧盟标准，炒菜营养更健康。哦，学到了，想要营养均衡，还得吃金龙鱼，1比1比1。
加油，加油！哇，你看这组好像全都是海鲜和鲜哦。那个是做的膏蟹，很出名的。他说，他也是做蟹的，他也做蟹，对啊，这不撞你枪口上了吗？没事没事，我就想看看人家怎么做。两蟹相争，必有一伤。蟹本身就是鲜味的代表，厦门煎蟹更是鲜中之鲜。今天就让你们看一看什么叫厦门煎蟹女王。我们淮阳对它的这种有味使其出，无味使其入的理念会做的要会更好。如果说我自己有信心，那我一定是100%。我很擅长把臭味呢融入到我们的菜品当中，让臭味发挥到最极致，用极致臭来对抗极致的鲜。加油，加油！哇，这组感觉好好看，有搞头啊！Hello， 你好，姐你好，厦门煎蟹女王。对，我想请问，为什么是煎蟹女王呢？因为我开这个店开了27年，开这个煎蟹馆，在厦门27年了。对，就是从一个小小的路边那个大排档，对，然后开到现在有6家门店。哇！所以我女儿老开玩笑说呢，是厦门煎蟹长公主。那我就是厦门煎蟹女王喽。对，哇，那开了27年是真的很厉害。对，我们这道厦门同安煎蟹已经传了3代人，我妈妈传给我，然后再传给我女儿，后面也经过自己的就是努力，然后也口口相传，那就把生意做起来了。那我就靠着这锅蟹养活我们大家族的3代人，20-30口人。对，哇，也是很有意义的一道菜。对，我也很期待，等下可以多吃。去厦门请你吃煎蟹啊！去厦门请你吃煎蟹，一定要去。可以，那这个姐，这个我敬一下你好不好？谢谢。祝你这个生意兴隆，然后这个可以那个每天喜滋滋、开开心心的，好不好？谢谢。每天都开开心心的。好，谢谢老师。今天带来的这道菜是我的人生菜——厦门同安煎蟹。这道菜用的我们本地的红树林青蟹。哇，这个蟹真好，这个黄真的太满了，这个满满的黄。这看起来这个蟹很好看。对。用老姜，它很简单的做法，又能激发它的美味。用黄酒，然后给它综合在一起。差不多出锅了，你看它喷那些东西。哇，好想吃！我也好想吃啊！好想尝尝这个煎蟹，这肯定好吃啊！这都能闻得到那个味道。来喽！这是啥？这是自己调的，对不对？哎，对，这是我自己调的酱。这是用那个生抽，还有那个芥末。哇，这个酱，对，哇，是。好，来把它加上去。姜，然后弄这个膏，这样一起吃。OK。好，是我来帮你。哇，真的是有20几年的这个工艺哦。谢谢老师。哇，我好想吃，我真的好想吃。哇，好吃好吃。哎呀，鲜都加了，先掉眉毛。对，那个姜如果爱吃姜的那个姜就非常好吃。对，姜很香哦，像有时候那个姜都比那个蟹好吃。还要再剥一只吗？没事，谢谢姐。哇，这个配啤酒配是很绝，对。很绝。OK。希望得到老师的指点。所以，煎蟹应该是过不了的。你要只做单一的产品的话，后续的话它很难经营下去。是。我们想说的是。给了吗？给了。您又有挑战权。哦，
谢谢，哇，谢谢老师，谢谢，我太感动了，真的是。给了尖蟹哦，真的很棒，真的很棒。谢谢两位老师，谢谢。 The dish was absolutely fantastic. She fried it with ginger and she coated it, and that with seasoning, and that to me was actually the start of the whole dish. 第一口吃下去，傻了，完美无瑕，无懈可击，崇拜这道菜。姐姐，我们回来了！一定要吃，一定要吃，一定要吃！姐姐，我们回来了！来吃，我剥给你们吃哈。我们自己吃。来，来，高叶快来。哇，看了都流口水啊。哇，真的是有20几年的这个工艺哦。嘎嘣脆。好吃。谢谢，好吃。这是我们人生第一次，所有人围到一张桌子。尖蟹可能就是我27年以这道菜谋生，因为得到他们的喜爱，就得到了认可，那真的是很开心。可能给我人生的创业的路上也画上一个很圆满的记号，心情真的是没办法用语言去表达。那好臭啊，什么玩意儿？怎么那么臭啊？那不臭过鱼吗？这臭的有点过分了。哇，太有啲味，我啲味道太重了。哎，我再望下先。有点味道，这个味道确实有点。走。它那个味道实在是太冲了。我是宁波臭厨，我带来的菜品是臭鳜鱼意大利面和臭豆腐提拉米苏。其实都是以鲜为主，那我就想看看能不能拿臭的来试一下，挑战一下这些所谓的很鲜的东西，可能这也是我的一个卖点。牛的，剑走偏锋嘛。你要品味，要是有戳中他的点的话，他就会很喜欢。我是没有尝试过啊，我也很难想象到这个味道，臭豆腐提拉米苏是什么口感。哦，他直接用臭豆腐做了个木器，是臭豆腐当成 cheese 去用，当成味道很重的 cheese。对，我给他这样说，我说其实它就是味道比 blue cheese 更重一点嘛。提拉米苏没问题，臭豆腐分开炒也没有太大问题，臭豆腐提拉米苏就不知道有没有问题。嗨，宁波臭厨，今天最期待的应该是臭的这个意面加这个臭的提拉米苏，因为到底能臭成什么样子，所以想品尝一下它能做出什么样子的创新料理。对，好的，我们来试试喽。该说不说，创意这一块是拉满了，不知道味道怎么样。它要是融合的好的话，真不错。我觉得应该会有点辣，它一直在喝水里。对呀，太浓烈了。OK， 然后喝一下再吃这个。这真的是臭豆腐的。对，臭豆腐我们先蒸完以后跟那个 cream 打在一起，然后加酒加 cheese 加马斯卡彭，可能味道有点上头。You're shaking. Are you nervous? Yeah, 有点 ，of course. Why are you nervous? 就是很厉害的老师在面前，应该会紧张偶像。对，那我们个人是觉得吃完之后，我们
我们的感觉是臭豆腐提拉米苏还有可能。对，这玩意噱头太足够了。说白了，你还是得味道好。我觉得我给我自己打，我可以打100分。我觉得我的完成度是相当的高的。不好意思，可能得先离开了。对。I think the tomato sauce is not bringing out the guayu or your special ingredients. Okay. Oh my god. 他想把那个臭豆腐的味道藏起来，哎，臭味都没了，煮完之后就没了，对不对？那这就有一点点的，好像那就不应该叫臭豆腐提拉米苏了嘛？我觉得综合在一起没有1+1大于2，对。OK， 谢谢。加，OK， 加。董玉正组速厨比赛结束，恭喜厦门金蟹女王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这煎蟹这么好吃的话，董师傅会不会有压力？我睇個董大師真好甜啊！老董河豚做的非常好的，河豚那什么嘛，长江3鲜之首。我叫董玉正，从厨30多年，作为淮扬菜国宴主厨的身份，做了很多的接待，对待了大概30个国家的领导人，也是在作为世界厨师联合会的 B 级裁判，经常执裁于国内外的一些大赛做评委。中国厨师做河豚呢，他都是有证书的。对。如果说做不好，那吃了之后会直接砍进去。对，然后所以说敢做这个东西，你手里边一定是有把握的，是有东西的。烹调河豚鱼呢，很讲究一个技术，鱼鳍剪掉再轻轻的破开一层膜，再把里头的樱桃肉剔干净，再把脊椎骨剪断，血液挤出来，非常安全的保障的基础上，让大家能够享受到这种最鲜美的味道。河豚鱼一定要有熬的甘油烧出来才有香味，所以在吃到它的鲜的同时，也能够感受到它的香。因此这道菜的难点在于把握火候，所以呢，无法熬干烧河豚正是淮扬红烧技法的一道淋漓尽致的表达。那么另一边呢，是河豚鱼白子做的蜂巢掌，它就是入口即化，特别的鲜嫩。最后还要再搭配上极致刀工的绣球豆腐汤，给大家带来一个完美的感受。这道菜是它的成名菜，能够出圈的菜。哇，准备了3碟东西对，人说呢，不吃河豚不知鱼味，食了河豚百鱼无味，所以河豚鱼是鲜中至鲜。这是一个传统淮扬红烧的手法，这样搭配起来，吃到它的浓郁，然后再吃这个白子呢，既能尝到河豚的鲜，又能品到白子的香。最后可以喝一下这个汤，所以你看这个汤它很清澈，其实它是用老鸡翅肉摇住火腿清炖出来，看着清清的汤呢，能够喝到一点厚度，但不会腻，所以把油一定要去干净。哇，这个味道出来了！这河豚感觉很鲜的，吃起来蛮享受的。请厦门金蟹女王前往评审区。我觉得可能是煎蟹吧，那么多评委都跑过去吃了，很可能就直接给了煎蟹。加油，加油！谢谢，谢谢，你们也是这样，谢谢。那这个煎蟹是我煎了27年了，因为我从来没有参加过这种比赛，第一次真的觉得压力非常大，非常大，很大，很焦虑。本人呢，从厨30多年，所以是对这道菜是非常有信心。经过我们的商议，
我们认为厦门金蟹女王和董大厨感觉比我自己在下面的时候还要紧张。我们认为董大厨首位成功，感谢，感谢，谢谢。好，谢谢你们，谢谢啊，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啊，谢也非常棒，谢谢。Versus, of course, the crab dish, okay, which is very, very good. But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 crab dish is a simple dish, okay? And to be fair, she couldn't show it. But, so that's why I want to see more from her. I think, the Star Chef deliver something that I was expecting, technique, use of ingredients, taste, and even surprise. 它这个做河豚肉还配上河豚鱼干哦，这样的话调味如果把控不好，就容易盖住鱼干的乳汁香，影响味道的平衡。所以他用了李锦记薄盐生抽嘛。是啊，它鲜度够，咸度可控，不会盖住河豚的鲜，还能融合这个干鸡的香味，特别适合本味鲜味的食材。它不抢菜丝，品相也很好看，所以才说薄盐味更鲜嘛。是啊，漂亮！哎呀，兄弟啊，还好，漂亮，不辱使命啊！恭喜恭喜！哎，同行，恭喜！朱师傅还在养鱼。我好咸啊！那西湖醋鱼是真的无聊了，他做只要5分钟就做完了呀。西湖醋鱼这个菜的话，对于我来说，我吃起来就是甜就是酸，也就到这儿了。西湖醋鱼嘛，在网上争议还挺大的。大家对西湖醋鱼都有一个不好的概念了。西湖醋鱼这道菜它非常考验这个鱼种，所以我想看看朱颖峰老师他会选择用什么样的鱼来做西湖醋鱼这道菜，我真的是期待拉满了。金龙鱼1:1:1，打破单一油种局限，只选8种健康安全好油，反式脂肪减到0，产品符合欧盟标准，调和油全球销量第1，选健康选1:1:1，金龙鱼。等一下，我看到我的那个同事。你好，我係追星星的主廚，蔡浩老師是我的前老闆。而家喺澳門新濠天地天怡行政總廚，咁依家係一間新中式創意菜啦。我哋餐廳8年嘅米其林推薦啦，咁有黑珍珠1鑽啦，仲有福布斯5星啦，咁啊仲有一個康康 Tatler 嘅獎項啦。咁啱啱喺去年攞咗一個 The Best Chef 嘅世界 The Best Chef 100刀啦。他应该是新厨，不是素厨。最靠边红的那位师傅很厉害，是澳门的100刀的 chef。哦，追星星的主厨。对，哎，你是追哪个星呢？是厨星还是明星？米其林的星星。哦，米其林的星星。哦，因为我现在是米其林推荐的餐厅。这个因为我8年都没有拿到一个米其林的星星，我的客人他们跟我说8年都没有拿到星星，我就是陪跑的。因为这里有很多新职厨师，所以我来看一看他们。我这次带来的菜品是魚子醬花雕蟹肉蛋白豬。咁呢個餸就係一個傳統菜演變過嚟啦。咁我哋粵菜有個花雕蒸蟹咁去改良嘅。这道菜的难点就在于炒蛋白猪，中式油温滑，粗蛋白的形状，时间长了会焦，手法上也要注意。这种方法通常是用于西式的分子料理，但我这次是用中式的技法做成的。这个手法厉害哦。后面我会利用蟹壳煮些汤，提升整道菜的风味。然后还准备了一些青豆，增加一些甜脆的口感。最后用蟹汤去炒先前拌好的蟹黄蛋白猪，还有青豆。
进一步提升整道菜品的鲜味。最后再将炒制好的蟹黄蛋白珠盖在蟹肉上，再放上鱼子酱。最后呢，喷上花雕酒，增添酒的香气。这个吃法呢，就是我们约差一个花雕蒸蟹跟鱼子酱一起吃啊，希望把它的香味膨胀起来。哇，这个顶级食材了，怎么做都好吃啊！哇，蟹的那个啊，那个对，这个感觉可以的。这个黄的是蟹黄吗？蟹黄啊，对。除了蟹还有带子吗？没有没有，就是蟹是吧？只有蟹。嗯，我感觉这个有戏的。那我们先宣布结果。好。很遗憾，您没有挑战成功。没关系，谢谢。怎么可能？恭喜你！啊，恭喜你挑战成功。谢谢你，谢谢你。恭喜恭喜！首先这个蟹的这个火候处理的很好。第二个你这个汁，咸、甜、淡、鲜，这个恰到好处，没有一个是锅的。第三个看这个色彩，看上去有食欲啊，所以你这个色配的也很好。哦，谢谢谢谢谢谢。这道菜是用安徽的经典的食材臭鳜鱼结合蓝纹芝士在一起烧制出来的。但是就现在我们吃的感觉，你胃口啊，这种咸鲜、这种臭香，这个好像就很薄弱。槟榔甲鱼是宁波10大名菜之首。各个味型的比例，我觉得可能是有点太过了，就是感觉这道菜很用力。老师好，您好，老师，影视主厨。影视为什么叫影视？因为我们在九寨沟在深山里面，所以说叫影视。然后加上海拔也有2400的一个海拔。我听说您的很多食材是要爬山去。是的，是的，是的，包括我们的这里的云山松，也是我们自己在山上去摘取的，它是纯野生的。这是石斛花是吗？对对对，我们有大概2000个平方的这个 chef garden， 这是我自己种的薰衣草。作为中国大陆的唯一一家米其林3星要的酒店的 chef， 对待每一个客人的话，我的标准就是一定要有 passion 这个对我很重要。我做菜的理念的话，我这个人比较喜欢做到食材物尽其用，还有是追求可持续发展。我喜欢本真纯粹的东西。今天主要是有2个菜，第一个菜的话是花园的香草松狮风干鸡汤，还有一个云山松果熏酥小牛。花园香草风干鸡汤的话，运用的一个法式的一个手法，然后选用了当地的藏式的一个风干鸡。那个牛肉这个菜的话，我们是用的牦牛的牛肋条。这道菜的难点在于保持酥壳牛肉的口感，因为牦牛肉本身质感偏硬，所以我们需要先用高压锅炖煮牛肉，然后再油炸它。炸的时候需要达到一种酥壳松脆里面软嫩的状态，所以火候的精准控制很重要。最后的话，我用了云山松，用了一点青稞酒把它烧燃。哇，好想吃！我也好想吃啊。
这个就是我们用的藏式的风干机，然后用法式的一个方法，然后做的一个法式澄清的一个清汤。您可以根据你的一些喜好，慢慢的就像宋式我们扫茶一样，更加萃取它的一个香味在这里面。这是可以吃的是吧？哎，都可以吃的，下面的都是可以吃的。里面就会吃到很多香草的味道。这个它的灵感的话，来自于就是西藏的煨桑。其实，在宋代，我们的古人祖先其实他是非常的喜欢焚香的。然后我们再用藏式比较传统的一个方法，然后进行焚烧。它里面这个就是用的牦牛的牛肋，然后加了牦牛的骨头汤和它一起炖。您觉得今天的菜您做的稍有不足的地方在哪？稍有不足的话，可能等的时间会长一点点。你说的主要是那个牛肉是吧？对对对，因为它本身它是外焦里嫩的这样的感觉，因为你放一会儿，它肯定会有影响。影视主厨今天的菜确实很有创意，还是令人觉得耳目一新的。追星星的主厨的菜，咸淡酸甜味拿捏得很准确，所以我们也很纠结，这两个如果不在一组的话，可能都有机会晋级，难抉择了。很遗憾，您要继续辛苦了，因为您挑战成功了。谢谢，谢谢高老师，谢谢。影视主厨，我觉得今天这个菜做的非常有创意，看上去汤很清爽，很干净，不浑浊，味道很浓厚，眼睛闭起来就能感受到那种花花草草的散发出来的那种香味。那么他做的这个牦牛肉主菜呢，暗暗的松树的那种清香，它是加分的。谢谢周老师和高老师。我们一直在说我们要让世界看到中国美食，我们要让世界看到什么样的中国美食？我觉得这道菜就是应该让世界看到。来吧，周老师。好，谢谢，祝你成功！感谢，加油！感谢。其实后来我也有去吃哪位厨师的牛肉，配了增加这个牛肉的味道，增加了复合味的味道更丰富，我的感受是他很棒，觉得对自己有个交代。朱颖风组素厨比赛结束，恭喜影视主厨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最重要的是还是奔着菜，我很想了解一下真正的西湖醋鱼最高的级别是什么样的。我觉得朱师傅这次来就选择这道菜作为代表菜来参加，其实是蛮有挑战性的因为它是一个非常传统，很多人可能吃不来的西湖醋鱼据说已经更新到第70多版本了，我觉得不好吃。我会吃臭鳜鱼，但不会吃西湖醋鱼。我觉得臭鳜鱼都比西湖醋鱼好吃。其实很多人都想去挑战它到底有多难吃嘛。可是我是一个很倔强的人，我为什么要吃难吃的东西呢？那大家都讲难吃了，你还要再去吃，你的钱是没地方花吗？我叫朱颖峰，从厨有20多年了。我这次带来的菜品是杭州36个传统名菜的第一道菜西湖醋鱼。这道菜目前的争议也比较大，我可能也想在全国人民面前想证明它一下吧。这次为了做好这个西湖醋鱼呢，特意将鱼先进行了2养，一般养个2-3天，会把它体内的这些物质给排掉，那么它的这个口感和肉质会更好。终于开始杀鱼了。西湖醋鱼这道菜要做好，其实有2点特别重要。首先，这个鱼的种类很重要，所以我这次选用的是我们一种冷水的溪水鱼，叫斑桂。前期你要先宰杀，
再通过我们传统的手法再进行改刀，方便后续煮汁入味。那么一定是要用好一点的水把这鱼汆熟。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生姜，那为了更好的去新增香的效果呢，我这次特地找了杭州的小林黄姜，很香，用它做出来有蟹的味道，姜不行，蟹味出不来。还有这个西湖醋鱼这个糖醋汁的这个比例其实非常非常重要。那这个比例，以我的经验，它是没有标准的，它是靠一个厨师的经验，你自己的口感来定型这个味道。简单来说，就是姜和醋复刻了吃螃蟹的蘸料味道，鱼肉口感配合调味就吃出了蟹味。所以在吃西湖醋鱼的时候，也叫食鱼寻蟹。哇，真的好想知道这个鱼是什么味道。我先讲一下，就是为什么要活鱼现杀。活鱼现杀，鱼够新鲜，一定肉是往上翘的，这些都是往上翘的。这些地方就是，你看这是拱桥拱起来的，它为什么？因为它鱼现杀以后，它其实细胞还没有完全死亡，你一热以后，它肌肉一收缩，马上肉就翻起来。一定要淋上这个醋。很多人不会吃，一定要淋上这个汁。这个西湖醋鱼啊，就是喜欢吃的人很喜欢吃，又很下饭，不喜欢吃的人他就接受不了。原来是这样的。网上很多人炒西湖醋鱼的时候，我感觉没有那么难吃啊。这个菜我觉得它就是这个汁啊，糖和醋，特别是加了这个生姜，这个几个味道的融合啊，非常到位，确实是传统的，是我们记忆当中的西湖醋鱼的味道。我要尝西湖醋鱼的汁，一定要吃。叔叔，那我们商量一下。嘿，好，是跟我吃到的西湖醋鱼不一样，但是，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就是，如果在我的这个视角里面，我觉得西湖醋鱼和影视主厨的那道菜，他们是不分伯仲的，两个人都挑不出什么毛病来。它的东西是可以，菜品也是很有创意的。哎呀！太难了，这个太难了。为西湖醋鱼证明的出来。恭喜朱师傅，您首位成功。谢。好，祝贺您。谢周老师。他说的一下子我手心汗出来。恭喜，谢谢两位老师，谢谢。像我们打分可能味道的比重会占的比重大一些，所以呢，我们从味道的来说，西湖醋鱼胜一筹。恭喜新厨朱颖峰首位成功，也恭喜影视主厨晋级成功。我都怕我的压力很大的这西湖醋鱼，万一要是坐翻车的话，那这不是回去一个节目的问题，是整个杭州的师傅都要骂我了。我知道大家同行也有很多的无奈啊，但是另外一个，其实从味型和口味上，我们可以尽量的去模仿，去复制到原来的那个味道。大家一起发力，让更多人知道，地道的西湖醋鱼根本不难吃。这一组真的是非常包罗万象啊，法餐的也有，中餐的也有，这看起来就很厉害哦。羊头肉好难。接待客人的最高礼仪啊，实在是不好意思。我是觉得有点可惜，是它那个味道没有平均的散布在每一块肉上。对不起，OK，不好意思啊，对你今天辛苦了，不好意思。我这次来呢，准备了2道菜，
一个是土豆，另外一道菜呢，我用到了金阳产的牛蛙，只取牛蛙的后腿，多余的部分当然不会浪费，我会和泡椒、子姜做一个泡椒酱。牛蛙的后腿刷一个酱汁做一个底，把牛蛙放到炭炉上就直接炭烤。Excited to try. Yeah. Mashed potatoes was as the sauce for these dishes. 梁山好饭，恭喜你成功的晋级了。谢老师，谢老师，谢谢。为我们四川人感到骄傲啊！恭喜梁山好饭成功晋级。接下来开启星宿换位评定。大家好，我是厨师 Andrea Italiren. Questo piatto ha un ingrediente semplicissimo, la cipolla. Prima di tutto, la cipolla deve essere cotta al punto giusto. It's perfect. 他做东西细的不得了，各种东西设计的非常细致。Con gli scarti della cipolla che taglio, ci preparo anche una salsa. Questo piatto ha una consistenza incredibilmente ricca. E poi il caramello. Al morso ha quella sensazione croccantina che sarà sicuramente sorprendente. 大厨一出手就是不一样啊！它的颜值还是有点底的呀。它这个菜不是罗布松的那个传统色菜，是他自己自创的，感觉像是。The sauce is very tasty, and the onion, I think it's got the right texture. I mean, to me, it's perfect. And I can tell you, this person, okay, do you know him? He worked for us. He worked for you, so obviously you know why he chose to challenge you. 哎，来刺激喽，来刺激喽！梁山好汉。曾经的同事要面对一个不一样的结果。It's a very, very difficult decision for me because both of you did such a fantastic job. So this makes it more difficult for us. But like any contest, they have to have a winner, and we have decided who won. And the winner is... Okay, we both point the same guy, okay? All right. All right. All right, 1, 2, 1, 2, 3. 恭喜安德烈亚首位成功哦！恭喜你晋级了，恭喜谢谢老师。OK， 这个是太棒了，皆大欢喜，皆大欢喜。Thank you. OK。最后一组比赛结束，一流之战的所有对决到此落幕。目前为止，有11位宿厨成功晋级。谢谢，我太感动了，真的是让世界看到中国美食。感谢你，谢谢。好，谢谢老师，谢谢开门红，其中有3位宿厨成功换位，成为新晋星厨。节目联合微博综艺发起了时尚百出大战二创大赛活动，上微博带话题时尚百出大战二创大赛投稿节目二创菜品复刻 AI 美食创作参与活动，就有机会解锁嘉宾签名、优酷会员卡等福利。接下来进入复活环节，有点意外，没有想到还有复活环节，期待一下复活环节。尘埃未定，皆有黑马。本次复活席位仅有2个。复活人选将从所有拥有过火焰币的宿厨中产生。有请各位评审揭晓最终复活名单。我不服，如果还有机会，我一定要去冲刺它。我自己的能力还有表达呢。我觉得我还是很有实力、很有信心的。压力很大呀，他们都很有信心。
包括我自己在内的其他9位选手应该都很紧张，所有人都希望自己的名字被念到。复活的第1位选手是川味法厨。然后兄弟，川味法厨是有学术背景的，他是属于那种脑子能做菜的人。如果是能够看到一个厨师对他所做的菜很明确的话，其实他的那个可塑造性跟空间会很大。是，关系，是，我们复活了，我达到了我所有的期待，就感觉又再次来到了顶峰。能够进入下一个阶段的，现在还剩最后一位，他就是风味工程师。哇！上微博进入百厨大战话题页，获取更多精彩内容。风味工程师是个还不错的年轻厨师，然后我觉得他挺有创意，做起来的功夫也挺扎实的，然后口味也非常的新颖，他其实也挺有经验的，得过挺多的一些殊荣，是很有潜力的新厨师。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那个不服输的心又燃起来了，我觉得这就是给我再一次反超的一个机会，然后再通过我自己的实力和作品去证明我自己，去把我输掉的东西都拿来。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本赛段是同食材对决挑战。葛鲜米种子吗？拉拉，它是什么东西？天哪！肯电湾不常见的。来自新宿2大阵营的25位主厨，将组成新宿对局，抢夺组内唯一的晋级名额。太残酷了！有请群星相入的评审年更新和强势踢馆的3星猎手。Oh my god！ 太强，压力很大。That's gonna be tough one, Amber。妈咪还给他组长，给他干8架。哇，这个是真的庐山真面目，真的好像动物园的感觉。这场巅峰对决搞得我有点紧张。我说我自己有信心，那我一定是100%。这个西湖做的真的创新。段文义在追杀里头给你打服了。手刚刚这个有点危险，我切到手了，时间不够了。泰林，赶快！好，结束。我觉得这个肉有点腥，我很难嚼啊，这个土豆里面很咸。3个菜都非常淡。I basically taste the same thing again。很棒哇！这个我真的选不出来。我会挑一个，然后保一个。不救吗？你们不救吗 ？Are you sure？ 我退赛。本赛段是同食材对决挑战。葛鲜米种子吗？拉拉，它是什么东西？天哪！肯电湾不常见的。来自新宿2大阵营的25位主厨，将组成新宿对局，抢夺组内唯一的晋级名额。太残酷了！有请群星相入的评审年更新和强势踢馆的3星猎手。Oh my god！ 太强，压力很大。That's gonna be tough one, Amber。妈咪，还给他组长，给他干8架。
哇，这个是真的庐山真面目，真的好像动物园的感觉。这场巅峰对决搞得我有点紧张。我说我自己有信心，那我一定是100%。这个西湖做的真的创新了。段文义在追杀里中给你打服了呗。小芳这个有点危险。我觉得这个肉有点腥，我很难嚼啊，这个土豆里面有点咸。3个菜都非常淡。I basically taste the same thing again。很棒，哇，这个我真的选不出来。我会挑一个，然后保一个。不救吗？你们不救吗 ？Are you sure？ 我退赛。欢迎来到李锦记食神百厨大战第2赛段。本赛段来自星宿2大阵营的25位主厨，将组成10组星宿对局，抢夺组内晋级名额。本赛段的主题是奇与奇之战，真正残酷的战场即将开启。太残酷了。刚拼杀了那么多人，又让我去比，太难了。既然能走到这一步，我也有能力能把这个新厨的位置守住。我们已经经历过1比9了，拿实力说话嘛。从这一刻起，新厨与素厨之间的博弈全面升级。当然，处于这场暴风中心的不仅有现场的各位主厨，还有全新升级加入的评审和强势踢馆的3星猎手。哇！龙根青0岁。Mamma mia! That's Terry. Oh my god! 有请内娱东北厨艺王大众评审林更新。大家好，我是今天的大众评委演员林更新。那今天我来到百厨大战，就想吃一点好吃的饭菜。对我而言，口味是第一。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会吃的一个接地气的，然后比较好吃的口味好的菜才会入他的法眼。第一口的味道的冲击力要求会比较高。以及新赛段强势踢馆的3星猎手，香港最年轻米其林3星主厨 Terry 何启东。何启东，听说过呀。Grande. That's gonna be a tough one to answer. He's quite talented chef. He's got awarded Rising Star or Young Star Chef, so he's quite well known in Hong Kong. 米其林3星，我脑子里第一个冒出来的名字是 Amber， 因为他们蝉联了很多年的米其林星星2星，但是在去年刚刚升为3星。他们更多的坚果跟发酵的酱汁来代替乳制品，在整个菜品里面呈现。大家好，我是何启东 Terry。你们想要的东西我已经拿到了，你们还是回去学学吧。好拽呀！又要夸张我这个年轻人口气不要这么狂，很多老师傅都在这儿呢。他这么狂，还给他鼓掌，扁他，看我怎么把他打败。世界第一餐厅前副主厨亚罗斯拉夫。He looks scary. 另外一位呢是来自 Jernier， 也是北欧的标杆级的精致料理餐厅。北欧菜的话是会根据食材自己特有的特性来简单的烹饪为主。我觉得在屡次获得最佳餐厅的环境里面工作，它无论是什么职位，一定是有非常非凡的技术跟对于食物掌控搭配的能力。Hello, my name is Yada. Even though it's my first time in China, I'm ready to conquer your hearts with my
fusion cuisine。瑶你好看，来，瑶你好看哦，要他好看。群鹿，三星猎手，我觉得要真能 KO 掉全部对手，他才配来踢馆。没有什么看待，三星代表餐厅，不是个人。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也可以说我米其林3星，好多星了，7、8、9星。奇遇记之战全部选手集结完毕，红食材对决挑战即将开启。本次共10个食材，包含5个极常用食材和5个极稀有食材。今天增加新的好玩的东西，你反正别给我那些什么蟑螂啊，什么那些奇怪的东西。那应该不至于，那水蟑螂可能有。每个食材组必须包含至少1名新厨和1名素厨。每个极稀有食材组可容纳2位挑战者，1v1是吧？1v1。每个极常用食材组可容纳3位挑战者。什么意思？就是有的我们3个人一组，是不是这个意思？对，有3人组的，也有2人组的，主要还是要看食材，肯定湾不常见的。当时听到这个规则的时候，我想都没想选常见食材。刚进来还是稳妥一点的比较好。我还是偏向于常用的，会比较稳一些。之前我们只要挑战了1个新厨，现在有可能要和2个新厨打，好难呐！1/2和1/3也没差多少啊，反正最后不都是赢的人才能进吗？就要选自己没有用过、没有见过的东西，这样玩起来才有意思。三星猎手已提前锁定2种食材，相应食材组成的赛制升级。好刺激啊！踢馆者必须在相对应组内获得第1名，才能晋级。哇哦！哇！压力来了！其余新厨、素厨只需要战胜踢馆者即可晋级。那打这个也有意思啊！只要战胜下厨就不限人数晋级。这个是完全没有想到的，特别惊喜，也特别惊吓。This is what it makes so interesting and through this competition because you don't know who you're gonna go battle against with. 接下来，请大众评审刘涛、潘玮柏为大家揭晓本场对决食材。请注意，本轮是1v1对战。这会是什么呀？好玩了，还是啥东西？这是什么东西 ？Oh my god！ 什么啊？本轮食材为极稀有食材骆驼掌。天哪！哎呦！哎呦！哇！骆驼掌是个什么东西？見都未見過，點嗌貨啊 What can you do with the camel? How do you do the ordering? How? 哇，骆驼掌有用到吗？我没有用过骆驼掌，因为我们那边没有骆驼啊。没用过。所以我们南方人来说，骆驼可能不太会出现在我们的正常的食谱里面嘛，你也买不到，你也在餐厅里面吃不到这个东西。当头一棒，整个现场出来的第一个毛茸茸的一个蹄子，慢慢的爬起来，然后屏幕上给了一个骆驼掌。如果你让我选择这个材料的话，我可能会当场懵掉。每个食材限定30秒抢夺时间，最快按键的主厨将获得食材挑战权。人跟人自动匹配了，随机匹配了。想要挑战骆驼掌的主厨，请准备，倒计时30秒。3、2、1，请选择。啊，这个有点难度的哇，有点超出预期了。果然是稀有食材哦。骆驼掌，我肯定不会选的，这个没人要。没人要。选择结束，现在公布选择结果。成功锁定该食材的主厨是
星厨董玉振，素厨张元富。师傅加油！哇，这俩都是大师哎！哇，这期待哦，期待哦！哇，这太绝了！因为我们接触长的这种类型的比较多，包括我们四川的阿爸的毛肉长，还有一个本身我是一个川菜的厨师，其他的厨师他们的味型可能要单薄一些，我觉得会应该有优势。哎呀，好，成功复合。张师傅也是我很敬重的一个人，他也是川菜的传承人吧。我们不存在谁挑战谁，我们是叫做相互切磋。因为两位老师入行多年，他们本身有非常多的这种不同食材的接触啊、尝试的经验，所以有可能有什么绝活跟让人意想不到的东西。淮扬菜大师可能悬了，因为这个东西腥气啊这也很重，你要大量的香料去压它的味道，我觉得跟张元富老师对战的人就可能没戏了。我们还是太嫩了，跟老姜比起来，见都没有见过。下面公布第2个对决食材。这啥？极稀有食材大章鱼。哎呦，章鱼好搞啊！好大呀，这章鱼！章鱼给我呀！请注意，该食材已被踢馆者亚罗斯拉夫锁定。该组对决人数升级为3人。有意思了，有意思了啊！有意思了，有意思。那我也不怕，对。要不要抢？要不要抢？赶紧抢啊！想要挑战大章鱼的主厨，请选择。很多人选哦。我选了，我选了。你法餐可以啊，法餐可以。你想要章鱼啊？那我也要章鱼的哦，看我们俩谁快了。Go for it, go for it。成功锁定该食材的主厨是3星猎手亚罗斯拉夫，星厨 TC 蔡都义，素厨陈小刚。我觉得猜对了，猜对了。是冲着他去的，是冲着他去的。当我听到踢馆的那一刻，我的想法就从挑战稀有食材变成了我要挑战哪一位比较强的厨师，我就拼命的按王思雨按。怎么样？给他干8架。你干的话就打2个第3星跟2个第1。我也是米其林3星出来的，谁不是3星啊？好，小刚有勇气，好，就应该这样。第3个对决食材是极稀有食材拉拉。拉拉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啊？拉拉是一种食材吗？它不应该是个动作吗？拉是什么？其常用食材猪肝、黑鱼。哇，这个好多，爆炒猪肝不错哦。其稀有食材葛仙米。种子吗？一种藻类的果实，非常好。其常用食材萝卜已被3星猎手锁定。这个太简单了，对我们来说就是手到擒来。其稀有食材鳄鱼尾。这个有点夸张了哦，这个。哇！天哪！我选了。哦，没抢到。现在不行了，下个不管是什么稀奇古怪的食材，我一定要摁了。哎呀，太强了，真的太巧了，太巧了。遇上了。全力以赴，全力以赴。多指教，多指教，别手软啊，别手软。我相信来参加这次比赛的厨师都是喜欢挑战。这次比赛就是一个不错的时机，可以去做一些本来我就想尝试的食材。10组对决已全部产生。极常用的食材看似简单，但真的要做到突出的时候，是很考验选手的创新巧思的。要怎么做呢？萝卜。而用极稀有的食材，就是要看选手对食材特性的了解，怎么样去解构，怎么让人一口就知道这个食材有多特别。说到底，不管是什么菜品，调味的重点还是要突出食材本身，让它的本味鲜和质感成为主角。好的菜品源于对食材的敬畏和深入理解，贵在对本真鲜味的尊重与守护。所以李锦记贴心为大家准备了博颜味更鲜的博颜系列产品。
以专业薄盐提鲜工艺，为每一道菜品匠心加持，锁住本心。大家烹饪的时候可以搭配使用，唤醒食材本味，衬出食材本鲜。第二赛段鸡与鸡之战正式开启。首组比赛食材是骆驼掌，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加油！哎呦，师傅加油！第一期结束了之后，我去四川跟张师傅拜师学艺，学习这个传统川菜。其实我之前是吃过师傅做的这个驼掌，所以的话，我知道师傅是相当稳的，这次赢的概率相当大。这次比上次好，这次比上次好，因为参加过一次了嘛，因为经过一次那个第二次相对来说，要好很多。加油！加油！这一次带来的菜就是四川的泡菜煨骆驼掌。这场巅峰对决搞得我有点紧张。哇哇，这个是真的庐山真面目！哇，这个好大哦！哇，这真的好像是动物园的感觉。我不，可以拿起来吗？可以啊。我看它多重。哇，我看那关节。哇，你可能小时候去动物园或参加农场的一些活动的话，可能都是这个味道。但是真的要想象它会是什么样的口感，完全是困惑的。其实它是在所有食材里面算比较有难度的。它难度其实最在于就是它的处理它的腥味啊。骆驼掌本身的那个腥味也好，确实特别的大。我觉得最大的那个难处，实际上就是先要出水，因为只有这个样子可能会消耗它的一些多余的一些腥味。不，这是什么技法？那个鲫鱼也不处理的吗？还是？哎呦，他是先吊个毛汤出来，然后去压那个驼掌。所以在处理的时候会把它处理得尽量的把味道除得干净一些。再来烹调的时候，会加提鲜的、增香的，比如我们用到了老鸡、老鸭，用到了鲫鱼来辅助它。最后我们要用它那个汤。我这个压很久才能烂。哎，要去掉那个臊味。你看它下的那个香料这么重，你就知道了。这次呢，我做的一道菜叫做一掌定乾坤啊，又叫掌中有宝。当然，这里面的驼掌呢，我们是要搭着鲍鱼片，谐音宝嘛，所以叫做掌中有宝。一模一样的哦，都是包着的哦。驼掌它非常的腥膻，所以我们前期要把它加这个葱姜料酒、花椒啊、白醋这些来泡水。泡完之后，放上老鸡呀、老鸭啊、翅肉啊、瑶柱啊、火腿啊等很多的料，最主要的就是为了给它增香。而且它的料一搁进去，腥臊味基本上还是很小的。那料足嘛，料足。其实底上呢，大家都差不多，那边炖了一锅汤，这边也炖了一锅汤，对吧？对，只不过一个浓汤，一个是清汤。我觉得他们两个很厉害哦，我选这个洗悄悄了。哎，他那个素宴做好了吗？没有，还在切。这一次另外还有一道菜是冬瓜宴，冬瓜宴也是川菜一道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一道汤菜。然后它对一个厨师的基本功，就是我们的刀工要求比较高。这个是蛮难的，就很难熟这个东西。因为它的粗细的那个丝一定要均匀，然后在穿的这个过程当中也比较考火候。然后完了过后就是一定要凉透，然后用水，如果有条件用冰来急它，然后它的那个焰的得来
实际上是它最后冬瓜成型过后像燕窝，所以得名叫冬瓜叶。老师傅啊，这个能看得出来他是经常动手的，对，要不然这个年纪很少能这样。对，我师傅那边的话，他只用的是掌心、驼黄的那部分啊，这道菜呢，亮点我觉得是味道，就是我们用的是陈年泡菜，然后加陈年母水，这些都是我这么多年积累下来的经验。这盘我把它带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这么说吧，就川菜的调味，特别是泡菜的这个味，咸和酸的味道的话，它其实盖膻味盖得很厉害的。张师傅那边没用什么珍贵的东西，但是用了很多那种四川的老东西。因为煨驼掌呢，它是一道胶质非常重的一道菜。泡菜味道呢，因为这个味道非常的解腻，它的酸性，然后特别的搭这个驼掌。我要放大镜看到董师傅那2颗是什么来的？这是鲍鱼啊。好了，这么大个。因为鲍鱼，大家可能在传统概念里面都知道它是好东西。所以我们其实为什么我把这鲍鱼跟驼掌搭配，也是为了让驼掌借助鲍鱼的爆香味。张师傅是用普通食材做高档料理，董师傅都是用的好食材，好食材来包好食材。对，这2个还是有一个鲜明的对比。是的，因为这个骆驼掌呢，它最珍贵的地方啊，就在于它的掌心，这个肉很滑嫩。所以啊，我们在把它趴透了之后啊，一定要把它切成片，能够让它更加的入味。所以拿这个驼掌片啊和鲍鱼也切成片，在一起再炖煮，相互彼此吸收它的味道。我还要另外搭配了一个柠檬发乐来中和一下驼掌厚重的感觉，让人吃完了之后啊，没有任何的压力，口腔非常清新。董师傅肯定好吃，难吃才怪啊！所以说，像这样的食材，还是得需要老一辈的这个，对吧？前辈，然后去学习。对。如果说我想要更胜一筹的话呢，一定是在这个创意和搭配上、呈现上来更加突出。所以呢，我特别定制了一个容器，上层呢用盐染色成防沙的感觉。盖子打开了之后，放了很多的花草和这个新鲜的绿植，你看到了之后，防沙打走了之后，看到了绿洲，在原有的鲍汁中加了一点点的黑松露，就有大自然的气息，让人回到了森林的感觉。这董师傅这就是真拿出国研的实力来搞这个。这么一看，董师傅和张师傅的风格对比还是挺明显的。淮扬对川菜，这一期这个是大师级别的这种较量，就是有的看。现在在你们面前的是2个截然不同的评审间，你们需要选择其中一间作为终极评判。选择大众评审，请按下蓝色按钮；选择专业评审，则按下红色按钮。其中专业评审进行盲评，仅从菜品呈现、味道进行专业评判。大众评审能以全知视角了解全部细节，从食材信息到烹饪过程，代表大众口味进行评判。现在你们需要进行商议，选择其中一间评审间作为终极评判。来，你来，你是哥，你来，来，你兄弟我了，你来，我们2个一起。好，你来，大哥，来，我们一起来。源自自然的精华才是本味之鲜。要尝出食材自己的味道，我选李锦记薄盐生抽。黄金地带的阳光，酿就独特的岁月鲜香。鲜薄1分会失神，盐重1毫会夺味。3餐4季，让道道菜都好吃。
李锦记薄盐系列，薄盐味更鲜。哇，来了，来喽，来喽！哇，这器皿都很好哎。我的天呐，都好用心啊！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哇！我的天呐！试一下吧。像羊肉一样，是不是？不像羊肉，就很像蹄花。它有的部分的地方，你看我这个地方就有点像筋一样。为什么觉得吃像在吃那种鱼泡？像在吃一个肥肉。骆驼肉有点就是有点腥，我觉得它的这个肉做的。1号菜品的这个味道呢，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它里面没有过多的去调味，完全就是外面的这个泡椒汁，所以整体来说还蛮清爽的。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很漂亮哦，很有仪式感。哇哦！哇，它这个切起来，它这个做法又比较不一样。它用了一点松露吗？和松露。所以它把松露的这个味道盖掉了一些腥味，是不是？我基本是听不到，吃不到这个腥味了。它用了很多东西，这鲍鱼也会遮掉它一些味道，这个鲍汁。我很难嚼啊。感觉骆驼肉有点难咀嚼，但这个部位跟我们刚吃的那个好像真的不太一样。就2位这么大的师傅用了这么高难度的，更加让我确信我未来不会吃骆驼掌。我会挺希望大家告别这道菜的，就是这个骆驼掌没有必要吃。哇哦！他用了这么奇特吗？这道菜呢，其实它的入味程度是比较好的，一它本身切的比较薄，第二个呢，它这个卤汁呢很厚重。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哇，
因为我实在是不知道怎么去评骆驼肉，因为没有这个经验去说这个是好还是不好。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专业评审间。最后我们俩还是选择了专业评审，因为我认为呢，就是自己所表达的一些技法啊、呈现啊这些东西，可能会专业的评审老师呢会能够理解的更为清晰。好，大哥，来，我们一起来，大哥放上，我跟你一起放。啊，可以，肯定得专业。这种骆驼肉就是要交给专业评审啊，要不然我不知道怎么说，我说不出来。我会说骆驼肉有点难吃，难吃。会被选择的大众评审间的结果为1-2。获得2票的是星厨董玉振。董老师，我看他那个高汤用了很多不错的、比较鲜的那种食材来吊这个汤，还有这个比较大的这种干鲍啊，我觉得他用料很充分。由于本轮你们选择的是专业评审，所以大众评审的比分不作为最终结果。现在请进入专业评审间，揭晓你们的最终结果。Sir Chairman, I want to ask you a question before I comment. Is on the last challenge, you lost your position as star chef. I mean, if you lose in this challenge, you're out. So, do you have confidence that you win? 我觉得参与更重要，因为我的专业是在做菜，不太擅长这种比赛。本组对决的结果是，我算老师傅，然后董师傅也算一个非常有阅历的一个师傅，就是从实力方面，我觉得应该有一比吧。对于我来讲，发挥出我的技艺，让别人看到一定的知识点，而且呢，我肯定非常相信我自己的手艺，这就是自信，自信来源于实力。本组对决的结果是3-0。问我，为什么？哥，你投的是几号？我是本来要想投2号，但后来因为我1号没吃完，我又回去11号，我觉得辣的够味儿。但我1号我可能那个部位我真的嚼不动。获胜的是素厨张元富。恭喜富哥！不容易。对，骆驼掌是相对来说比较稀少，然后要把它做得好的确实不容易。我们在吃的时候，我看到的这2个的表达，刚好这2种风格。张师傅的单刀直入，用泡菜直接杀进去，反而是董师傅呢有点用力过猛。辅助材料有点多，他想把很多的材料喂给这个驼掌，恰恰相反，那么短的时间喂不进去，变成各自在表达它的味道。And sometimes, less is more. 骆驼掌对火候时间、对腥膻味的处理要求还是挺高的。张元富依靠扎实深厚的老师傅功底，将这个食材处理得恰到好处。张师傅今天的这个驼掌汤呢，这碗汤非常完美的呈现了，它真的就清而不腥啊，淡而有味，这是很难做得到。在这个赛道上面用这样的食材熬出这样的汤，确实了得。谢谢。好，多谢。张师傅这边呢，那这个菜呢做得很好，他这个汤呢没有任何异味，很鲜，这个菜应该是给他加分的。He wanted to show us that he's star chef material, and he did that. He beat another star chef to do that. So I think it's a double achievement for him, and we were very, very happy to see this happen. 张老师赢回去了。恭喜素厨张元富成功晋级。
哦，当师傅，哇，哎呀呀，我太难了，哇，太厉害了，东哥，对。最后的比分是您3票大比分的胜出了，这个结果您是意料之中的。应该我觉得没得好大的争议，对的，老师。哎，高老师你好，骆驼掌这个食材很少见啊，处理起来应该挺麻烦的吧？是的，它本身的腥膻味很重，在第一轮煨制的时候就要加入李锦记的柱侯酱，有浓郁的辛香和酱香，既能去除驼掌的异味，还能增加一层醇厚的底味，再配上他们家的海鲜酱来提鲜，用排骨酱的果香来增香，层次就更丰富了。如果在家里处理蹄筋这类食材，用这种调酱的手法就很好用。几种新厨酱搭配着用，去腥增香，层层入味，学到了。本组比赛食材是黑鱼，加油 ，OK。哇，我的天，黑鱼就是柴鱼、淡水鱼，它肉质比较紧实。哦。刚才谁给我选的生鱼啊？生鱼谁选的？黑鱼的匹配结果为星厨段文义、素厨李东、素厨边角料魔术师。他俩又有意思了，有说法的这个，这个相信音乐命运。你是追着人家打是吧？命运的对决。天天让我报复回来是不是？不是，我是给机会粉。金圈冷少，你换位挑战的结果是挑战成功，挑战成功。再报一下，这是报仇的。他就是把他给干掉了。所以说选择他了，再看能不能追回来了。再干他一次，又碰上了，有意思。翻喜冤家，对，这才有意思嘛。李师傅说杀他个干干净净。那你最不想和谁对决？这个李东老师嘛，因为毕竟第一次把他给打败了嘛，你不能追着打呀，所以说这个也弄得挺不好意思，但最后还是选到了一起。其实我已经选了，他也没准想是再赢我一次嘛，也很正常，都给你打服了为止。哦，我怎么进入到这里面来了？还是以更多吃瓜群众的心态来面对他们两个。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段厨你好，哎，你好，哎，辛苦了。哇，那因为这个算是个命运的安排，你跟这个李东厨师又配在一起。对，哎，那我问你一个比较私人的问题啊。很紧张。你当时从素厨跟新厨换，对不对？那感觉是什么？爽啊！很爽，新厨嘛，哎呀，对不对？这个惭愧啊，这没什么好惭愧，这有时候不惭愧，这有时候一次的，对吧？对，首位没成功的这个，当时的心情是什么？我觉得还好吧，没有那么沮丧。阅读我年轻，比我做的好也应该的。谦虚，不会影响您回到北京这个工作吧？不会，那不会。开玩笑，老师。那你有信心战胜他吗？有。必须有！我突然想到，他们两个就是很在意对方。突然最后赢的人是边角魔术师，他们两个可能昏倒了。他俩这一次可能没有太在意他的对决啊，对，往往会忽略你，有可能啊。你知不知道你这个不是黑鱼，它也变黑马了。黑马，加油喽！希望你有好的结果。好，完美呈现给老师。好的，感谢，谢谢。李东师傅这次应该是要做传统名菜糟溜鱼片。其实北方这种尤其是生鱼啊，它不是很鲜的鱼，所以我们一般都拿它做什么糟溜鱼片啊。当我做完以后呢，我觉得有点简单了，想口感丰富一点，就改做鱼滑了。鱼的鱼龙打是非常重要的，把红的地方去掉，然后呢拿盐跟生粉去洗去抓，鱼片跟冰水去打。
打成很细的一个蓉，加一些蛋清啊，这些东西的比例很重要，包括盐的比例。李东师傅现在打鱼蓉的这个方式，就有广东菜的影子在里面。其实我觉得，如果你用料理机打的话，会更好一点。有时候料理机就是频率太快，对你打过头了就散了。你料理机哪怕就是最低速也比手要快。对，因为毕竟不是像南方的师傅做这鱼圆做那么圆，所以我就偷了一个巧，我就拿着花菇我去酿进去，然后呢再摆上叶子，跟一个花一样，然后我把糟溜我变成糟汁了，因为这个菜我不能烧，一烧的话呢鱼就有可能会出来了，就散了。所以我是蒸完了以后浇糟汁。第二呢，就是鱼骨那个形状呢，我当时想是用鱼骨做的，可我怕来不及，所以我只能拿鱼肉做了。这里呢，我也加了一些鱼粉，让它有点鱼的味道了。为结束。整体来说还是偏甜的一个口感。我看一下小段这边对于黑鱼的一个准备工作。我觉得黑鱼对于大部分人来说，第一个想到可能是什么酸菜鱼啊。用传统的方式去做黑鱼会太平常，不足以让人评判说出它哪里好。所以说呢，我就想着就是黑鱼上面的话，它的鱼皮是胶质最肥厚的地方，所以说我就把这个鱼肉呢留了就是2到3毫米的一个肉。我看他取的黑鱼肉不少啊。他只取中间一块嘛，不用搞那么复杂嘛，时间够吗？因为那个它是选最精华的部分，我就怕这个鱼不够，然后我选了4条鱼，然后我要杀4条鱼，还要改刀改成4条鱼，所以说这个上面浪费的时间太多。因为我中间还加了一块鱼肉，这样的话中间有缝隙，就是很薄的话，它能够均匀的，然后鱼皮沾鱼皮，这样的话产生胶质，更容易的就是能成卷。葱烧汁的香味啊，跟酱汁的那个香味能够更好的进入到里面。说那马兰头是自带一点点的这个粽叶香嘛？啊，这也很有创意哈。这是什么？炒饭吗？生米啊，在炒。它是用黑鱼做海南鸡饭吗？这个米饭呢，有草果的香，有姜，有蒜的香，有香茅的香味儿。炒一下，均匀的，就是把这个鸡油跟香料的香味，然后裹满这个米饭的身上。它搭配黑鱼来说，就是整体上它会很协调。老师，您看得出来他现在中间这位选手，他想要做什么样的东西吗？不知道啊。现在就是他的东西一半西式，一半中式，感觉他什么都在处理。因为我的2位对手老师他们是做中餐的，因为我想用西餐的方式来呈现，打一个差异化，所以我想用一些西式的技法来做一个川味的泡椒鱼，名字叫3泡低温鱼。哇，这个粘液太多了，好滑。第一步先把我们的鱼骨、鱼皮给它去下来。取了净肉，在腌料里面腌一下。珍惜是一个厨师最基本的职业良心，所以我把剔下来的鱼骨熬成汤，因为鱼骨熬汤本来就很鲜。那剔下的鱼皮，把它炸成一个脆皮，也尽可能的减少了浪费。3泡低温鱼里面的3泡指的是泡椒、泡萝卜、泡姜，但是我觉得它会有一点过于单调了，所以我又加了香茅和南姜在里面。川渝的这个泡椒酸辣味，有点接近于东南亚的这种酸辣味，
所以我想把这两个东西结合一下。中餐炒锅炒西式酱汁，再把我们腌好的鱼拿到我们的刚才熬好的鱼汤里面，给它低温。好，完了，结束了，准备摆盘了。低温熟了之后再捞出来摆盘。最后摆盘的时候，我放了我们川菜经典的刀口辣椒和我炸好的鱼皮，放了一个西式技法的青花椒泡沫，用那个手持的搅拌机把迷汁放在容器里面打碎，打碎了之后手给它把汁给压出来。还有最后15分钟，请各位主厨准备出餐。准备调酒了，加一个特调叫梨香茉莉醋。选用这个饮品主要是来中和一下我们这道热菜的浓烈的酸辣感，这种刺激感、平衡感更强烈一点。好，结束。我觉得时间还挺赶的，挺紧张啊，有点赶。咱们就完成任务了，完成了。不管怎么说，完成任务结束。这东西谈不上复仇了，有意思啊。两个人多少有点惺惺相惜，但是呢，又有那种男人之间的那种不能输，输人也不能输阵，气势上要有赢回来的那种。我建议选一大众的，大众的吗？要不要听？你们俩怎么说？Let's go。我感觉这3个都是蛮注重呈现。哇，你看那好漂亮，对啊，很漂亮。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哇哦，这看起来不错哦。这个米饭我真的很想来一口。哇哇哇，这个真的可以。哦，来口饭吧。哇哦，OK 了，很棒。有观察到，看到他们吃完之后，就是脸上是很满足的那种表情，然后我觉得，啊，行了，信心有了。很传统的中式的吃法嘛，来一点米饭，最后来一点汤。Chicken fat and rice and a beautiful soup. 它把鱼炸成像油渣一样的感觉，放在汤里面，起到一个烘托的作用，这个 touch 非常好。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哎呦喂，我看这一组竞争激烈哦。这个可以，来，我帮你拿去。谢谢。你真很好哎，你是个好人。哇，哦，这个酱看就知道是谁做的。他用了很多那种东南亚的香料，像香茅啊就能吃出来。够酱。但好吃的。哇，这一组可能结果会很实在。它的汁调的很好，散泡汁以后，吃一点那个清爽一下。干杯！梨汁嘛，这是
欢迎欢迎啊！茉莉，哎，谢谢谢谢。梨香茉莉醋，喝出了不一样的感觉啊！咱们只能看着，不能听见。好喝，我看出来了，还没喝呢。嘴型好喝是吧？好喝，还没喝呢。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中餐的比赛角来讲呢，是需要碳水、肉质、蔬菜的，所以我觉得配了一个碳水呢，也是整个菜的口感更丰富。哇，你看人家这个饼干做的多好！哇，这啥？这是酿，下面是花菇糟溜的味儿。这个也挺大胆的哦。这个好漂亮啊，我都舍不得吃。有。哦，这还不错哦，太好吃了，甜甜的。这饼干做的太好了。经过这个菜很难做浓，那这个浓呢，还是很细腻的。就是它那个糟香很香。里边包个香菇是吧？对，底下是香菇。完了，好难选啊！我觉得他们3个不会选我们，我也觉得不会选我们，不会选我们，不会选我们，但我还是要投票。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啊，这太难了。好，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大众评审间。上班了。上班了。我建议选一大众的。大众的吗？要不要听？你们俩怎么说？可以，反正谁都一样，都一样。OK， 好了，好。现在请进入大众评审间，揭晓你们的最终结果。这个是好，欢迎。李东师傅，您觉得自己这一次翻身的可能性大吗？都挺难的，我觉得真的都挺难的，没把握。这一组的，刚才看他们俩做的菜，我觉得做的都非常好，所以这个很难讲。边角料魔术师哈，上次我们做的是中餐，对，这一轮面对2位老师都是做中餐的，我想做点不一样的，搞点差异化，夹在他们俩中间，正如我的名字像边角料一样，电灯泡看着2位老师。瞎说。本组对决的结果是，我觉得我做的挺好的，鱼蓉也好，糟也好，这是我功底的菜。这个一整套的餐食的表达，我觉得还是有很大胜算的。我很有信心，我觉得我这道菜应该还是蛮有特点的。本组对决的结果是2比1比0，恭喜新厨段文义。那么紧张。未被选择的专业评审间的结果为3比0比0，新厨段文义胜出。这个还是很明显的嘛。What do you think of this one？ 对啊，就这个菜，这个菜好吃啊。段师傅这个菜呢，从酱汁儿，您那个烧汁儿烧的就特别好，然后那个鱼啊，那口感太好吃了，那个鱼皮卷的那个鱼肉，再加上那个饭，就吃的特别好吃，特别满足，而且它能够吃出它那个烧汁的层次。对，我可以说很完美，这道菜水准很高。嘿嘿嘿。那我解释一下啊，我没有投给这个段文义啊，是为什么呢？
其实我是更多有一票，我猜到了你们可能都会给这个段老师，我就给了这个边角料魔术师啊，我觉得也是一种鼓励吧，因为这个菜啊，就说鱼皮搭配鱼肉，个人觉得也是一种创新，给他一种对他的这种认可。这3道里面挺纠结的，那唯一就是我不喜欢吃香菇。其实我就是个人很不喜欢吃香菇，所以我以为只有香菇，但再仔细看，鱼滑在上面，我把鱼滑挖下来，可是只有就这样薄薄的一个，所以这个是比较可惜的。我记得您不是片了很多鱼片吗？对，对不对？但我可能这个鱼滑来说太少了，我觉得香菇好，就是没有吃到鱼滑，都吃到菇，没有吃到鱼滑，是，对不对？这个花菇太厚了，晾在里面的鱼只有一点点，体现不了黑鱼这个滑的特性出来。其实我要是做一个鱼滑就好了。哦，后来又变了，要想的口味再更丰富一点想多了。但这个菇的味道很大，就很像吃了一个糟溜蘑菇，你知道花菇啊。好，谢谢，谢谢老师，好，辛苦了几位老师。我还算比较平静。还是那句话，6个人都认为你没赢，你怎么可能赢呢？对吧？而且呢，没准我已经岁数大了，很多年轻人想法，我要好好看一看了，糊涂了，有点不知道怎么干好了。在我脑里，我干这么多年了，我们从来没有炖生鱼或者蒸生鱼吃的。他们做了一个炖的生鱼，做蒸的生鱼，完全我理解不了。你知道吗？我回家我也炖着试，我看它到底是不是好吃，不知道。我觉得哇，这个信心瞬间就拉满了。这个上面呢，其实我想对李论老师说，就是没有追杀这个事儿的存在，就是我是觉得，其实我更多的其实想和他是学到东西，所以像我还不足以挑战他在北京的权威啊。我刚刚看那个边角料魔术师熬的那个鱼骨汤，用的是娃哈哈纯净水啊。高汤这东西啊，其实特别吃细节，不同的水熬出来的高汤，其实味道都会不一样。对，所以很多师傅啊做汤底啊用的水都非常讲究。像娃哈哈这样的纯净水啊，水质比较稳定，熬出来的汤口感会更好一点，而且不会抢食材本身的味道，鱼骨的鲜香味啊也会慢慢的被带出来。真正好的汤底啊，看着简单，其实功夫全藏在这些细节里。这锅汤用水都极讲究。是。这是东西福，你怎么搞？你怎么说？回家了，没事。哎，我跟你说，没有一个人来这想输的，咱实话实说。可是你既然输了，说明赢你的人比你更优秀，对吧？山外有山，这是正常的，对吗？你学一学习，还认识这么多朋友呢，多好啊！对吧？以后去北京找我吃饭，吃烤鸭，必须的，必须的。恭喜新厨段文义成功晋级。Yes。哇，你把那个世博又干掉了。对，他一直赢下去。侥幸，你这个晚上得摆一桌啊！侥幸啊！侥幸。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帅哥今天表现非常牛。没有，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哎，这组都进来了，这组做什么？拉拉，哎，拉拉，这个牛！我真的要赶紧，我马上要抢了，手擦汗。本轮食材为其稀有食材拉拉，牛奶吧，应该气势吧？拉拉是什么？拉，这个我真没做过。我当时就懵住，我说什么叫拉拉？那东西我都没有听过，是一种食材吗？它不应该是个动作吗？想要挑战拉拉的主厨，请准备。倒计时30秒，请选择。选呀，选。我选了。摁了。选择结束，恭喜新厨盛威。来，素厨风味工程师组队成功。遇上了啊，全力以赴。我就要去挑那些比较稀有的食材，对手是谁对我来说不重要，我对我的菜品的味道很有信心。我一眼看到它，我在我的大脑里面已经构建了我的菜品的雏形，
在我选择这个食材之后，我的胜率我可以把它控制到100%。本组比赛的食材是拉拉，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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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现在煮一个酱茶。哎，这位 ，Hello，哎，我特好奇，我跟涛姐一直好奇，拉拉是哪个？先尝一下先。这是什么？这就拉拉呀。拉拉是什么？酸的。那个牦牛奶做的奶酪。奶酪是吧？咱们先尝完之后再讲。涛姐要尝一点。谢谢。好。有点硬。对。拉拉是啥味儿啊？奶渣有异曲同工啊，那么酸啊？酸得很。哦。这个拉拉是西藏非遗的一个食品，然后它主要是通过牦牛的纯奶嘛，然后乳清分离之后做出来的。牦牛奶，它的乳制品。对。哦，拉拉和我们正常见过的那个乳制品，就那种奶酪，它是不一样的，它会非常各样。所以它的加工处理上会非常难。那它通常怎么使用呢？烤一下吗？他们是这样的，就生吃，就这样子嚼吗？对，还有就泡酥油茶。哦 ，OK。那今天有带来四川的，就我们有3个味道的，3味拉拉，就3吃啊。对。那你觉得你跟你另外一个对手相比，你最大的优势是什么？我味道好呀，味道。上次就是你把那个张元副师傅给 PK 下来了。对。后来你们俩回去以后见面了吗？见了。按辈分来说，我要叫张老师叫师伯，就是说川菜后继有的，但还是很有信心的。好，期待。好，谢谢你加油。不用加油，他待会会害怕，他压力更大了啊。是。哎，你好 ，Hello， 两位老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叫韭葱，其实。炭烤韭葱。对，我们西厨里面用的比较多，就是它提供的葱的甜味会比普通的比较浓一点。哦，哎，但我看到你这个灶台跟好像其他人的分布不太一样呢。对，我的灶台有比较明确的规划，就是分区，然后每个区域现在暂时只做一项任务，然后每个步骤会给自己设置一个时间表。然后，如果我慢了的话，可以调整一下；快了的话，可以稍微放慢休息一下，这样。所以跟他的名字很像啊，工程师。对，因为我个人有很强烈的强迫症，我需要把所有东西按照顺序或者首字母这样去进行一个排列。这样我在比赛的流程当中，我每次只需要去一个小的区域，拿我需要的工具，拿我需要的食材。这样的情况下，最大化的保证了我的效率以及我台面的整洁度。好，那很期待，一会儿见。好，谢谢两位。这个拉拉真难做。哎呀，碳烤什么？碳烤拉拉。我第2场的作品叫做《余烬之风》，延续了第1场，继续用火焰去表达我的一些菜品的灵感。灵感是我做菜的第一来源、第一要素，但不代表当下那个作品一定是合格的，或者说好吃的。所以我回去以后不断尝试去改进，来达到符合我心中标准的一个好吃。所以我推出了 1.0 版、2.0 版、3.0 版，我只要在赛场上做出我最满意的 4.0 的版本，那么结果就一定是会好的。因为考虑到拉拉这个食材的特殊性，它是来自于高原地区没有经过分离过滤的牦牛奶，我是希望在用不同的层次和形式、不同的切入点，去重新让拉拉焕发它的生机以及它的乳脂的香味。首先，我要做一个拉拉土豆泥，把煮熟土豆先压成泥，然后过筛。我把拉拉磨得非常的细碎，然后融入到我的招牌的土豆泥里面。我们只保留了拉拉最原始的奶油的油脂的香气和像 cheese 一样柔顺的光滑的口感。你如果他这样一做的话，哇，看那个土豆泥感觉就很丝滑。对，他要烤，
还烤。他很喜欢烟熏，然后去吸那个海水的味道，那个清香。第二个部分呢，做一个烟熏土豆拉拉，把它做成小块，然后跟我自己在现场特制的烟熏土豆放在一起，用土豆去衬托出拉拉它本身的香气和那一点弹牙的口感。相当于他把土豆只是当个 base， 当一个基底，然后往里边加任何想要的味道。那最后一个部分呢，做一个拉拉奶白酱，把拉拉泡发让它回软。这样的话，我可以把拉拉放进我的一个酱汁里面作为一个基底。它的淡奶啊什么这种好多啊，都是奶制品。风味工程师吗？做成一个像法式天鹅绒这样的一个有绵密奶香的一个拉拉奶白酱。最后我做了一个水萝卜洋葱酱。再搭配烤过的牛肋排、烤过的韭葱心和焦香大葱，所有东西组合在一起，不光是在口味上、口感上，还有层次上，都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作品。这个肯定稳。你像市威来说，拉拉这个东西，对于西餐来说，它可能会比较容易接受一点。对，对于川菜的话，它可能比较难，对，比较难接受。一乳制品在川菜很少看到。对，这个盛威太松弛了，我还没看到他怎么弄什么东西啊。我这次带来的菜品叫做川藏线三味拉拉，因为拉拉是西藏的，然后我是做川味的，那刚好连接西藏和四川的这条线呢叫做川藏线。你用拉拉试过几次菜？准确的说，真正意义上的做就只做了一轮，炝锅的到现在还没做过。其实最主要的原因还是要对自己有信心，对自己整个味道的把控要有信心。我调味很厉害的。这次用3种味道的川味去表达这个拉拉。第一步，我们先制作烧焦嘛，辣椒还有大蒜放到锅里面去炒，然后给它剁细。我们有泡发那个拉拉嘛，因为拉拉是一个很干的奶酪。拉拉应该是用牛奶泡的。辣椒、大蒜和拉拉混合在一起，调味拌均匀之后，卤之前先给它抛空掉。然后去炸这个料头，然后酿入到那个茄子里面。烧焦固然是好吃的，拉拉也是好吃的，但是两个东西可能没有那么 match。酸味儿和那个啥放一起。对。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我会做一个炝锅的，用一个春卷皮做的卷，类似于冰淇淋的甜筒，放入烤箱烤熟，然后再把那个炝锅的料给它炒熟炒脆。然后在甜筒里面放一些那个拉拉的末。我蛮好奇拉拉和辣椒粉混在一起会是什么味道的。然后把那个炝锅辣椒放上面。这个师傅做的真的创新了。对，创新。他那个炒鱼香啊，宫保，别人是宫保拉拉嘛。我其实不太想象得出来，他拿那个拉拉奶制品来爆炒，对，会什么？宫保拉拉，宫保拉拉。最后呢，重点是在宫爆上面。宫爆的呢，就会把泡发的拉拉拿去烤一下，让它的那个水分给稍微干一点。然后将拉拉切碎，给它揉到一起，做成一个虾球啊。放入锅中炸至金黄，然后去炝干辣椒、干花椒、姜蒜片、大葱。放入我们的宫保汁，翻炒均匀之后就起锅了。可以了，做完了，冲！孙悟空，加油！其实我都挺看好他的，有个火花碰撞出来，口味上面啊，用个川菜做那个。我其实挺想升为赢的，但是我感觉澳洲那哥们儿确实挺狠。当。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
我这次用3种味道的川味去表达这个拉拉，在里面还有搭配一个青稞米，都是西藏的一些在地食材嘛，能形成一个完美的菜品闭环的一个搭配。这几道菜的个性非常强烈，那味道非常鲜明。宫保味呢处理的还很好。先吃这个，先吃这个，像荔枝一样的啊，这啥东西啊？这是？嗯嗯。嗯。嗯，不错，好吃，还有这种青稞。味道还不错。哇，饱。它这种宫爆有点干干的，挺好吃的啊。确实做得好，做得好，做得好。哇，这这我本来想到只是1块的，我也是。这个可能要吃第2块。这里面这个青稞这个米很好吃，这可以吃吗？可以啊，很香。这可以吃。哟，哇，这不错。它好像虾的外面是裹了一层那个拉拉，感动的痛哭流涕了。这样的哈，哇，很爽。这家伙有点东西啊，这家伙有哈，有点东西。难怪能上次打败了师傅，并且刚才去的时候非常狂妄，嚣张，真的吗？我觉得他有资本狂妄和嚣张。我有点吃不下了，真吃不下了，而且越来越好吃，怎么办？怎么回事？我去跑个步，跑3圈回来再说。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我的酱汁保温到最后一刻，然后把奶白的酱汁倒在盘子里，那一瞬间，奶白酱里面还有一点微弱的蒸汽，让评委在第一时间能闻到拉拉，然后看到拉拉不同的状态，最后一步才是吃到拉拉，让评委能感受到我对这个菜的理解。能感觉到他对拉拉的理解是深刻的。牛肉去炭烤的，很好的烘托了拉拉的味道。拌匀它，拌在一起吃。哇哦，什么感觉？还不错。哇，它这个奶酪调得好。哇，这好吃了啊！潘少一直在吃，好吃的。完了，这个我真的选不出来，交给他们专业厨师，我们那个做的都不错。就好吃了。我会觉得这个拉拉跟土豆融合在一起，一点都不违和。潘少已经吃嗨了。这2道都很厉害。怎么办？
怎么办？我退赛。我为了公平起见，我请他们再各送一份给我，再试一下。好好的，用心的再试一下。还有吗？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哎呀，投不出来，很难投，太艰难了。一个中式，一个西式。我很喜欢吃这个米。开始紧张了吗？开始紧张了吗？还是会有的。确实很纠结嘛。我自己做的菜味道肯定没问题的，不能说10拿9稳吧，但是也是应该有个7、7、8、8的。投票结果已出，两组评审间的投票结果都是2比1。哇！大众评审间的获胜者是星厨盛威，专业评审间的获胜者是素厨风味工程师。谁投工程师啊？我好像忘是。请选手们前往选择的评审间。我觉得他们会选我们。真的吗？哈哈，老师好，老师好。本组主厨选择的是专业评审间。去吧，一起吧。好 ，OK。1、2、3，1、2、3。恭喜素厨风味工程师成功晋级，星厨盛威淘汰。那边选的是工程师，完全没想到。跌到谷底，菜很好吃，结果人家赢了。本来是有冲着往更高的名次或更远的路去走的，那走到这里突然一下就结束了。以后做事要认真一点，不要这么吊儿郎当的去干这些事情。盛师傅这3个的好吃的，每个我都很喜欢吃，都是很好的出品辣味控制的很好，确实是你的强项。好的，谢谢老师。风味工程师用一个稍微烤制的一个烟熏的牛肉作为一个烘托的对象，不单把这个奶香味激发出来，然后让它的那个味道还有更多的奶香的层次，所以我觉得这个确实是你理解拉拉比郑师傅会深刻一点。1号的2个小前菜做的很特别，味觉、口感、层次都有一定的这个冲击力。你里面的这个调味汁这爆浆的这个感觉，味道一下子就提起来了，刺激你。2号选手呢，拉拉用3个层次的感觉把它表达出来了。第二个呢，它上面放的这个主料呢，它和这个奶酪放在一起吃的时候呢，很搭，所以这个菜呢，也是很棒的。I don't know if you're aware, we were blind. We don't know who cooked which dish. We're blind. But, Mr. Engineer, I can recognize your dish any day of the week. Is that too obvious? Okay, and you know why? I basically taste the same thing again. The sauce, the potato, I taste the same thing. Everything was executed perfectly, but I don't get the contrast. So this time, you're a lucky engineer. Next time, you may not. I take advice from one engineer to another. Diversify. Be a multi-engineer. Don't be boring. Engineers are not boring. I'll surprise you next time.
I'll be honest with you, I was a little bit disappointed, okay? Because it seemed like the same dish, except with one different ingredients. But to me, you know, it was not good enough. It was not good enough. I wanted to see more because I think, you know, in my heart, he holds a position. 我当时心里感触是挺深的，我觉得一针见血，他的否定反而给了我更大的动力，所以我会在接下来的比赛里面会有更多的个人理解，更多的创意，把我所学所识变成我想要的菜品，去重新征服这位评委老师。谢谢老师。要不要行使拯救权？本次的对决，专业评委间和大众评委间各有拯救权，助力他晋级。使用说明，3位评委商议一致以后，将火焰币交给想要拯救的主厨即可。这个拯救牌的标准，我就是觉得是对一些分到死亡之组的一些选手的最好的一根稻草。要不要行使拯救权？不救吗？你们不救吗？这真的做的蛮精致的。如果这都不救啊，你还有什么机会呀？确实很纠结嘛，因为这个我吃第一口的时候，它让我惊艳了，很有冲击力，那样一个菜。第二个呢，3种味道，那个是酱汁的味道、酥脆的味道、宫保的味道，它很有层次感，这个是它的这个优势。另外一个优势呢，出品比较老派，看上去比较传统，但是呢，他对拉拉的理解上面又深入了一点，所以这两个大家都很纠结嘛。So I want to call him back for rescue. Well, it's now or never. So yes, yeah, yes, okay, yeah, go. Go 吗 ？Yes. 请注意，专业评审间使用拯救权。你看，救了吧？救了吧？对，经过我们3位评审的商量啊，你的作品呢很有创意，特别是调味上面很有一些冲击力，所以大家一致决定使用拯救权啊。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祝贺你，谢谢老师，谢谢老师，非常好的选择，恭喜恭喜！盛师傅做的这几道菜的个性非常强烈，那味道非常鲜明，他的工艺跟他的手法都用得很好。如果你当成一个川菜来吃的话，确实是很一流的。他做了一个宫保，这个拉拉里面还有虾仁，还有拉拉，他那个宫保味呢处理得还很好，他还有创意的这种能力，还是有潜力的。所以呢，他很有想法的一个年轻厨师，所以我们使用了拯救权，拯救了他。恭喜素厨风味工程师成功晋级，厉害呀！谢谢谢谢谢谢，恭喜恭喜，牛！Let's go！ 恭喜新厨盛威被拯救晋级，回来了又复活了。他们组俩人全上来了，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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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必须要认真的。打团赛，这是一个惨痛的教训，给了你火焰币，那就说明你有被认可的地方。但是我不希望是通过这样的方式被人认可，所以还是就觉得接下来要认真一点，好好的去对待，去以一个新的状态来面对接下来的这种比赛，让自己走得更远。哇！哎，好吃吗？好吃吗？要不要来一个？肯定要来一个啊！就是这一口，外酥里嫩，而且萝卜丝还是甜的。对，好吃吧？刚出锅嘞。我来给你安利一下我的宝藏，七喜。吃完热乎乎的，再来一口，真的是爽透顶了。干一个。七喜配萝卜丝饼，绝了！太清爽了，谢谢潘帅。本组比赛的食材是鳄鱼尾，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
油，加油，加油！处理鳄鱼尾了。哇，这么长一根尾巴，它其实就皮好吃，胶质厚，肉很柴的，肉还是有点柴，跟鸡肉差不多的。肉质呢，就是稍微差一点。肉质。皮应该好吃点吧？那么厚。这个还真有点不好处理哈，它皮很厚，非常厚。对，现在两位现在的方法是一样的。我这次做的是避风塘椒麻鳄鱼尾和炒饭。首先呢，我加入了一些盐和生粉进行揉搓，揉搓完就直接贴在锅里煎，煎完后就把这个鳄鱼皮跟一些香料放在锅里扣出味道。那个鳄鱼尾呢，我们扣好了，切好了，就放一点炸衣粘好了，放进那个高温的油里面一炸，把它的外皮炸得香，跟那个避风塘呢那个结合起来呢，我觉得是一绝的。我们最主要的就是这个火候的掌控，让它的油脂出来，那个胶质里面发生那个油的味道，那就最好的。第二道菜我准备的是一个炒饭，加入了一点皮虾和鳄鱼肉一起炒，最后加上鱼子酱进行点缀。我先把鳄鱼肉和鳄鱼皮先焯水，感觉好像用汤焯了一下，去腥味吧。对，高压锅把它压一下，要把它压10来分钟，把它弄软了，那个胶质才能出来。应该是一个比较正经的粤菜思路。焖好之后我就片好，还有我放点鲍鱼啊，然后就起码那个香味更带出来。炒呢就是一个更高级一点的。富哥这个看起来就好吃啊。还有做那个鳄鱼网，我就用那个海虾跟那个鳄鱼肉裹在一起来做那个鳄鱼网，然后油炸。这是弥补鳄鱼肉的柴，这样子爽口很吃。炸好之后就摆在盘子旁边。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节目联合微博综艺发起了我在百出大战当知识分子长线活动，即日起上微博带我在百出大战当知识分子及当期主题话题投稿，用微博制作创作出的脑洞菜谱复刻图案，有机会获得嘉宾签名、优酷会员等福利。哇塞，这弄得可好看哦！现在你们需要进行商议，选择其中一间评审间作为终极评判。我覺得專業咧就食個味道。我都得，冇所謂。如果你揀專業，我咪揀專業啦。係啦。哇，它这个胶质好好吃啊！比我想象的好吃。其实都还挺好吃的。鳄鱼肉可以这么好吃啊！所有菜品品尝完毕，未被选择的大众评审间的结果为3-0，获胜的是荆厨郑锦富。请选手们前往选择的评审间。本组对决的结果是2-1，香港蟹王胜出。这一次里面的避风塘呢，可能加了一些麻，加了一些辣，但是它真正出彩的呢，是它把鳄鱼这个尾油炸了以后，形成了外脆内软的这个口感，配上这个东西是最和谐的。人家一下子给你吃出2种层次感出来，哎，就是鳄鱼皮，它有创新了。富哥的，你3个菜都非常淡。如果吃鳄鱼没有
一点给我能够抓到它的肉味的话呢，它就是一个像炖烂的猪皮的感觉。你用这个极品来跟它做，能够给它提供味道，但是同时它也喧宾夺主了。我是觉得是两个都不突出。恭喜素厨香港蟹王成功晋级。这次我选用了稀有的食材，对火候和用油的要求都很高。我特意选用了全球销量第一的金龙鱼1:1:1，用它炸鳄鱼尾和皮皮虾，表面金黄酥脆，肉质鲜嫩可口，并且它由八珍油、菜籽油、玉米油等等8种好油科学配比而成，一瓶就能满足人体所需的多种营养，不仅吃得香，营养还均衡，吃的也安心，是我厨房里的常用油首选。本组比赛的食材是大章鱼，这一组蛮有期待的。3个人加到一起9颗星。Do you know the chef? Yeah, we met in Denmark before. My name is Jaroslav Blažek. Currently working in the restaurant Alchemist, which has been awarded 2 Michelin star. Before I used to work in a Geranium 3 Michelin star awarded restaurant, best of the best in the world as a sous chef. Well, for sure the goal is winning. I didn't came here to lose. 本场比赛将有2位3星猎手强势加入。当我听到踢馆的那一刻，我的想法就从挑战稀有食材变成了我要挑战哪一位比较强的厨师，我就拼命的按往死里按，我是冲着他去的。我觉得我们2个打在一起会比较有挑战性，就比较好玩。来挑战的这个人米其林3星，我也米其林3星，加油，干他！所以碰一碰吧，2个第一，对，把他干掉。对，我也是米其林3星出来的，谁都是3星啊。开始了。这是终极大对决啊！他们3个肯定很精彩啊，很精彩啊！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Let's go, bro！ 他们做的什么章鱼煮是吧？章鱼煮，这么大个，这确实大的那个。这个我是看得懂的，这是西餐师傅的手法，这是烫章鱼都能烫。它难度其实最在于就是它的处理，怎么让它在有限的时间里面软糯。那边在用厨师机按摩章鱼。从口感上来讲的话，它是偏比较韧一些，它的皮比较厚一些，所以说我按摩个10分钟之后再进行的拍打。哦，它搅完以后还要再打，口感是吧？就是拍打的作用呢，就是让它的体内的纤维断掉。穿烫过这个开水，让它定型，把它这个皮紧实起来。涂上这个辣酱，涂均匀之后，裹上这个花椒叶，再用喷枪去带出它烤过的这个香味。真空抽缩，然后放进这个蒸箱里面，低温蒸个40分钟。That's smart. Very smart. Yeah. 它还有那个，还有烟熏炉。烤章鱼，我就知道有一个人要烤，肯定有的。2个人要烤，3个人要烤。Actually, I think this is a pretty common way of cooking an octopus. I think the octopus is provided the best way when it's caramelized on the outside and still nice meaty texture on the inside. And the fact that we all choose the similar technique is just a coincidence. 说到大章鱼，大家第一个想法都是去做炭烤。多，那边人多。我觉得炭烤是唯一一个能带出食材最完美味道的一个烹饪方式，它能把食材的鲜味带出来，焦香味道带出来。都是炭烤，3位都是炭烤。小刚也炭烤了。小刚搁那干啥呢？啊，做炭油。一开始我也是打算用炭来烤，但是手上掌握了新的技术，肯定要亮出来的。哦，两边起火啊！他做了什么？烧焦吧。烧焦？对，我用烧焦、烧茄子加炭油制作烧焦酱，用来搭配我的第一道菜炸的章鱼串，上面会刷上川味的甜辣酱、烧焦酱，所以的话它的酱味会比较重。前菜我用的是怪味凉面，这是非常经典的一道川式开胃菜。
我用章鱼打成泥，加木薯淀粉，送入蒸箱中进行蒸制，然后变成面条的形状。这样的话就是非常代表四川复合味型的怪味酱。他现在调那个怪味比我还调的，我觉得比我调的还好吃。怪味它就是咸、甜、麻、辣、酸、鲜、香，而要出来那么多风味，就是我们加了那么进去，它的那个每一样都会在不同的阶段，然后释放出来。它把那个怪味加了蛋黄酱，浓缩的炼乳，就这些味道进去过后，它是更饱满了，就那个味道真的很好。这个味道很难调，但是我调成功了，也是很感谢师傅的指导。但还是很用心，说这话很用心。陈小刚师傅去那个张师傅那边进修，变成川菜师傅了。哦，他这是做了很多川菜的味型跟技法。哦，我这10几天都在四川学习川菜的传统技艺，学到了一些譬如怪味酱啊、椒麻啊，还有当地的一些特色的食材。所以我会把学到的川味融入到我这次的菜品当中去。你这样一看，我觉得它的可能性会很大。我觉得我有胜算，川菜这个味型还是很能打的。川菜做那点肯定稳啊，这个肯定稳。I was quite stressed, to be honest. He seems quite confident. I think it's really the time to show the best I can do, because otherwise I will just lose, and that's not the reason why I'm here. 他的这个菜我还有点期待的。The name of the dish can be a fusion between Chinese and Nordic octopus. 花菜、萝卜、黄瓜，真的是中国人。Daikon I consider as quite a Chinese ingredient, which will be sliced very thin slices. Then I had a pickled daikon, a bit of a vinaigrette with the juice of citruses, mainly based on a cucumber to add some freshness and the color. Also a little bit of cilantro, because I think that suits to the dish very well. While I'm grilling the octopus, I will also glaze it with the glaze based on a hoisin sauce. So it's supposed to be caramelized, nice and shiny. On the very bottom of the plate will be a cauliflower puree that I think will work well together. 这个也是很经典的搭配，花菜配章鱼，对，风味也是不错的，口感层次也是很丰富的。TC 的鱿鱼好像好了，这个八角鱼很好看的，哇，感觉好有食欲。这道菜启发就是非常马来西亚的一道菜，叫做ikan bakar，就是芭蕉叶放鱼、放海鲜、放一些辣椒酱，烤到它熟为止。因为低温烹煮之后，让它的汁水会流出来，所以说炭烤之后，这个汁水焦化、美拉反应，这味道会比较浓厚一些。这道菜我会用一些蔬菜来搭配，它这个很好吃的，云南那个水果笋，水果笋的。烤过之后，它们的甜味会更加突出，口感上也可以跟章鱼形成对比。再抹上东南亚风格的酱，搭配香茅番茄制成的一个高汤，它就会有一个浓烈的东南亚风味，它的鲜味会更加的圆润。第二道灵感来自于狮子头，我会用扇贝以及这个章鱼制成一个章鱼滑，放进水中低温的烹煮它。配跟昆布以及番茄制成的一个浓汤，这样子呢，它就会做成一个东南亚特色的章鱼滑。TC 很强 ，TC 真的 TC 很强，真的。TC 他就是一个特别老成持重的人，很稳。你看他全程就是一直在很好的去稳定的控制时间。因为比赛它永远都是很多一个未知数，所以说这个表的话，你就可以让你知道下一步做什么东西。这边就是马来西亚。那边那个是属于北欧，小刚老师做的是川菜。你觉得他做的怎么样？应该没有问题吧？就时间问题了，20分钟怎么也得把东西弄得差不多了。还有23分钟，那个只做一盘。对，他今天是比较稳妥的只完成一个东西，另外2位他们做了一个 set。我是相信肯定没有什么大问题，
因为那个 idea 蛮好的，然后味道也不错，就很想要快点把它结束掉。其实我蛮看好 TC 的，速度还是很稳的，快呀，很快很稳。对，他是完了吗？就等到装盘了吗？ The only thing I was looking at was my table and the time. Like if I can always do it on 100%, I can always try to do it on 110%. 他已经装盘了。现在的话就他跟他往前了。小刚来得及吧？做好了吗？没有，还还没做啊在切。他做3个呀。我这次还准备了一道冬菜汤用来开胃。它东西太多了，我是觉得比较理性的话，去掉一个。虽然说我知道120分钟可能出3道菜的时间非常紧，但的话我还是想要试一下，能不能把3道菜完美的呈现出来。因为我这次想要展现的主题就是川味特别多的技法和我这次学习到的这些东西。但是我不觉得他可以完成诶。他们还有多久吧？只有10分钟哈。小刚这个有点危险。烧糊了，很快就。时间紧，有点着急了，看。有点着急了。8分钟，8分钟。起来得及吗？摆盘也是需要时间啊。那个时间真的很紧张。对，开始炸了。还有7分钟，这前面2个摆好了是吧？他面摆好了。哦，come on，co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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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切到手了。我一开始擦那个器具的时候就把手给切了，我以为没事儿，结果却没止住，它就在里面一直流。因为时间也比较紧迫嘛，先冲一冲啊，冲水之后再收味。真的切到手了，切到手了，小心哦，小凯，加油！因为我也是把所有的元素都做出来的，但是我没有把它们拼在一起测过2个小时能不能做出来这个东西。还有最后1分钟，请各位主厨准备出餐。默默的，他真的完成不了了，时间不够了。他这个有点呈现了。啊，汤还没装。4，还没找到勺子，他直接倒的，就没有造型了。3，泰林2，1，泰林赶快！他做3个菜，3吃3吃。那小看有冲劲。对。我估计他会可以。TC 吗？TC 他们3个都蛮厉害。现在请各位主厨前往评审区。很难受，真的很难受。其实也需要看评委们的这个，也是那个洗碗技术。上微博进入百厨大战话题页，获取更多精彩内容。I hope it's sorbet. Did you get yourself? It's a stinker. Fine. 我对大章鱼还是非常感兴趣，迫不及待。想吃。这几道菜看起来都差不多嘛？对啊，好像啊。差不多都是烤的，就是一个强硬的正面冲突。对，就是偏味道了。第一个天竺葵和那个炼金术也都是很厉害啊。你说这踢馆成功吗？鹿死谁手还不知道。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OK，let's see， 它这个是西式。The octopus was cooked perfectly. It was soft, it was tender. Puree was buttery, and also the pickled daikon was done nicely. 这看来很可以的样子。That is really exciting. Oh, that's not nice. That is not nice. That face. 这土豆泥里，这土豆泥有点咸。其实我有点咸，我味蕾是不是出问题了？不是，它真有点咸，是吧？对不对？它是土豆泥吗？我以为它是一种酱吗？
是酱吗？对啊，酱啊，这是酱，所以酱不是哦，好吧，哦，那就不咸了。你这个人真的是太可爱了。这萝卜很不错，它腌制的好，就是那种酸酸的、脆脆的，很美味，很美味。你用那个章鱼就着那个汁吃，再来点那个酸萝卜啊，太好了！这道菜非常完美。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哇，好吃。这个可以。This is super good. This is good I taste. I hope. 这搭配没吃过。我觉得这个是很难得的一个搭配，浓浓的番茄味，在里面可以吃到小颗的章鱼，还有一些百合在里面，就是很多不一样的口感在一道汤里面，这是很少见的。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好了，我的了。我这个菜我还是有信心的。小章鱼汤，这也太可爱了吧！我这个汤调的可以的。Why did you make a soup? Because I learned how to make this kind of soup at Chengdu. He's like showing off his new skills. Yeah. Okay. 为什么有种鸭子的味道？你闻到了吗？绝对不光是有这个章鱼，不是太喜欢，可能。尝尝这啥面条，跟章鱼有关系吗？ But what is this? Noodle. Noodle from octopus? Made by octopus, yeah. How did you make that? 这酱不错，有一种那种凉面的味道哈。对，它很像那种凉面，带点芝麻酱啊，还有点辣。他这个就很劲爆了，这个就很劲爆。你看他表情，准备看他表情。哦，怎么样？甜甜的，这个应该是烤过还炸过吧？炸。它这也蛮好吃的哦。对，这也蛮好吃的。哦，它这个外面炸的这个，就是不像大家一般吃的章鱼的那个口感。他处理过表面，陈小刚他处理章鱼的方式是最好的，非常好吃的一道菜。它这个绿色的酱是什么？也是有点什么烧椒酱？这有点哈，有点烧椒那种辣辣的。其实那个串烤呢，味道呢还可以，这个 Q 弹的感觉也出来了。而且它调的这个酱吧，在传统的基础上又加了一些东西，味道更好、更顺滑了的感觉。可以，哎呀，这搞得我有点期待了。本组为踢馆组，组内对决规则升级，3星猎手获得第1名才可晋级，同组其他主厨战胜3星猎手都可晋级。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尴尬了，有点难。他做的真的都挺好的。哎呦 ，little excited。Good to know。我本来第一是南洋那个，但是我刚吃了最后一道之后，我觉得他处理章鱼的方式是我没有吃过的。我可能跟你的想法不一样。OK。第一道菜呢，它的那个酱汁其实调的也很好吃，又干净又鲜，然后层次还比较丰富。第二道呢，看起来其实是有相通之处的，因为它用那东南亚香茅的那种味道，很清新，也很 fresh。跟你差不多，2合1。其实我个人口味比较喜欢这个踢馆的选手，碳口味比较重，白萝卜片处理的又很好。
其实都差不多，这种烤制的，反而第3个它的烤串是蛮不错的。Actually, I like the sauce. Yeah, too. But the texture, no, that is just not very good. I think we had a bit of disagreement on the order. I thought the winning dish should be dish number 2, while they like the meeting. But I think it's important to take the preferences of everybody when you judge a dish. 那我们就统一说 ，just compare to those. OK， 搞定。投票结果已出。好，本组主厨选择的是大众评审间。大众评审间。Professional? Yeah, public? No, let's go public. Public. Let's do public. Public? Or maybe, you know what? Let's go professional. No, I just changed my mind. 我的心是一直很想选专业评委，有可能对压倒不是很公平，因为压倒是第一次比赛，我比较想要在一个对他公平的情况下选择他要的一个评委先。Okay, let's go. You go together. Go together. 1, 2. Hello, hi. Hello, hi. 你们3位履历都是非常的惊人的，怎么会选择大众评审这里来？一开始我们其实想要就是去专业评委，压倒就说他想要尊重大众的看法，不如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然后 Jordan 的话好像是 It's your first time in China, right? It was the first time in China, first time in competition, first time. First competition? Yeah, the very first time for everything, right? Pretty challenging, pretty challenging. Yeah. 下面即将公布本轮比赛结果。OK。首先公布的是第2名，获得第2名的选手是。I felt confident, was quite sure about the taste. 我们的目标是打败踢馆者，不是打败对方。我觉得我们2个都能把他打败，除非就是 TC 排第1或者我排第1这个样子。获得第2名的选手是亚罗斯拉夫。下面公布第1名，获得第1名的选手是。感觉每次比赛都在挑战着我，还蛮有意思的。到最后，我相信我的口味是优先的，肯定没有什么大问题。获得第1名的选手是。涼瓜豉香炒蠔肉係粵菜中嘅經典嘅時令家常菜。今日我就嚟分享呢道王牌家庭菜嘅做法。先將新鮮嘅牛柳切薄片，涼瓜去乾淨瓜囊切片，準備好輔料。醃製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我會加入李錦記嘅薄鹽生抽，佢嘅鹽分更低，唔會搶味，保留到牛肉本身嘅鮮味。調汁嘅時候，我都會加入李錦記嘅舊莊蠔油，香味特別濃厚，單止可以中和涼瓜嘅苦味，又可以加入海鮮嘅鮮味，去豐富味道嘅層次，仲可以襯托牛肉嘅鮮香。我由1978年入行就開始用到依家啦。呢度仲有一個貼士，可以沿住鑊邊淋一圈薄鹽生抽，就可以提升到成道菜嘅鑊氣啦。用薄鹽生抽醃製，用舊莊嚟調味。最後鑊邊淋一圈薄鹽生抽提味，大家學到未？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
越来越难了啊！能生存下来的都很强啊，所以说大家拿出自己的全部实力啊！来参加比赛，你当然是要来赢。他野，他确实比较野。I know his skill set, so I knew it's going to be a good battle. 我的对手就是一个嘛，我是他输，叫我赢。我就是想用普通的题材来赢你们。1分钟了，没时间了。先拿手了，哇，他还没有摆盘呢。按铃，先按铃。这一组是死亡之组啊。鱼很腥，非常腥。我们比较疑惑的是，我们到底在吃什么？我嘴里现在我估计能有8种食材以上的东西。他们是只能读懂我们的表情是吧？我可以笑着说是吧？但是你很馋。哇，都吃完了。哥，通杀，这个很好吃。这是今天第一个光盘，这才叫大厨做的饭呢！这是我录过所有综艺节目以来最难的一题。我求他们不要学我们。我本来把门扣起来，打死不让他们进来。本赛段，来自星宿2大阵营的25位主厨，将组成10组星宿对局，抢夺组内唯一的晋级名额。太残酷了！刚拼杀了那么多人，又让我去死。范文艺在追杀李东，没有追杀这个事儿的存在。我对我的菜品的味道很有信心，饭菜后就有了，我调味很厉害。星厨盛威淘汰。经过我们3位评审的商量啊，使用拯救权啊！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必须要认真的。该食材已被踢馆者亚罗斯拉夫锁定。当我听到踢馆的那一刻，我的想法就从挑战稀有食材变成了我要挑战哪一位比较强的厨师。我也是米其林3星出来的，谁不是3星啊？这是终极大对决啊！3个人加上去9颗星，也是死亡之组。太好了，这道菜很不错。本轮比赛结果，获得第1名的选手是本节目由李锦记博研生抽独家冠名播出。李锦记博研道道都好吃，博研味更鲜，水就是水，让水回归纯净。本节目由娃哈哈纯净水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七喜赞助播出。会吃的喝七喜，1周7喜，爽透顶。本节目由全球销量第1的金弄鱼1:1:1调和油赞助播出。本轮踢馆组名次即将公布。OK， 踢馆者亚罗斯拉夫的名次是第2名。下面公布剩余2位主厨的名次。感觉每次比赛都在挑战自我，还蛮有意思的。到最后，我相信我的口味是优先的，肯定没有什么大问题。获得第1名的选手是 TC 蔡都义。Thank you, congrats. 首先呢，我们会觉得说，哎，这个南洋风味做的真的很清新，很清香，因为它这个香茅草的这个味道很清爽，一点都不腻。再加上这个汤汁进去，你顿时会觉得说，哇，这道菜你吃到的每一样食物都是美味，它不仅限于章鱼。然后等到第3个的时候呢，还是欠缺了一点。我觉得他处理章鱼的方式是我没有吃过的。但是他另外2个他都没有打动啊，这倒是，因为你毕竟是3道菜。但如果说所有的菜里面，比如说那个章鱼谁做的最好吃，那我觉得你说的对。这个汤好啊 ，The barbecue is good。这汤好，这就是面，不上面干嘛？面不要上，它这个不加分。OK，must be ending。好，搞定。恭喜新厨 TC 蔡都义成功晋级。谢谢老师，谢谢 ，Thank you so much。哎呀，他要是选我们组，他就晋级了。就我想要的东西比较多，但呈现的不够，所以的话，这也是一个遗憾吧。It's a good experience, right? Yeah, I mean, fun, yeah. Bad experience, good experience, everything's an experience. Yeah, for sure. Can't complain, can't make you complain. stronger, Yeah, exactly.
I felt upset because first of all, I wanted to be first, but in the end, when I saw the dish that TC made, you know, I knew that he is simply just better. Yeah! 漂亮！漂亮！漂亮！报仇了，报仇了，可以的，可以，漂亮，打败好了，对，送他回家了，终于把他送回家。我现在自由了，我尽力了啊，输了真没办法了。你还得在这待着吗？我觉得比我没晋级还要遗憾，因为毕竟他们年轻嘛，这个也是应该是一次机会吧。如果错失了这个机会，我觉得确实也非常的遗憾。本组比赛的食材是豇豆。豇豆3人组出啊！悄悄的检测。哎，周师傅上场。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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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加油！你看他们这一组哈，是2个星厨，1个素厨。对，而且阿姨在这一组，我觉得还有点担心阿姨。这场不好打，说实话，因为周成师傅的这个实力真的是有目共睹的，他强得很。没有压力啊，什么都行。朱师傅的话，就作为中餐来说，手段也很硬的。那因为毕竟我们是专业厨师出身，应该是没问题的啦。煎蟹女王呢，她就感觉像误闯天家一样，哎，我觉得她应该压力特别大。我觉得她没有压力，但是我其实是蛮期待她。虽然对战的是2位新厨，我还是蛮有信心的，因为上一次他们对煎蟹很喜欢。这一次的豇豆炒蟹肉，我就做这道菜会更有松弛感了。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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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龙过江啊！其实我私下有开玩笑，我们做一道菜叫青龙过江，就是开水烫一根豇豆，多漂亮啊！是真的很难，因为在我们餐厅里面的确用的不多，也没怎么用过。很多人都会给到你一些建议，但是你要把它做了一道让别人去惊艳，或者是一道适合比赛的菜，还是比较难的。首先在选豇豆上，每根豇豆我要切多长，我要选多细多粗的。对于像我们这种专业的选手来说，每一步都是精细的去计算过。就像我为什么瘦了2公斤啊？因为每天我都在吃豇豆。爸爸的豇豆啊，没完没了。你看豇豆烧鱼。我们每天要吃豇豆。你爸爸参加比赛，要做豇豆的菜，没点难。因为我都每天在试错，家里人疯了嘛，觉得爸爸为什么每天都让我吃豇豆嘛？我儿子就做了很多可爱的那个公仔啊，那就挂一个豇豆，拍个照片，他就发给我。爸爸今天家里又吃豇豆了，一个豇豆就把我差点弄疯掉了。每一根豇豆多粗，切20公分的长度，刚刚好达到我的要求。18根豇豆就是18根豇豆，而不是随机去选择一把豇豆去切。我要确保在比赛当中120分钟里面把它完美的呈现。所以呢，我们还是想用一种海洋的感觉去呈现它。然后这道菜里面我一共分了2个部分。首先豇豆我们先焯水，用水去烫，烫完以后进冰水，保持它的翠绿色。然后用扇贝打成非常非常细的泥，加在豇豆中间，把它作为一个粘合剂和提升豇豆的鲜味儿，均匀的涂在每一片的豇豆中间，然后把它做成卷。再把它卷起来，再去低温。他要把豆角给低温慢煮吗？啊，周师傅那么厉害，有个低温的东西啊。因为我要保持它里面那种刚刚断生那种口感，所以需要低温2次。第一次先单独加热豇豆，再用那个腊肉刨成很薄的片。
然后把那个豇豆卷起来，然后再进行第2次低温加热。那我最后呈现是在一个扇贝壳里面呈现的，所以我会把它切成块状，看上去切成一个整体的一个扇贝的贝肉一样。当你切开横切面的时候，你是可以看到豇豆这个东西的。所以我在横切面上又用了那个扇贝泥去薄薄的抹了一层。但是因为我们做西餐的话，那锅气这个东西是没有的，所以最后在做的时候，在煎制的过程当中，温度非常高的时候，我放了那个鲜抽，去瞬间让水分蒸发掉。汁水的话，我们就用了一个干的辣椒，然后那个腊肉，然后新鲜的猪肉、大蒜。炒完以后加入鸡汤，它是用湖南腊肉做的一个豆角，它这个思路是对的，问题就是出来的效果就最重要了。对，味道也很重要啊。腊肉跟豆角它是非常配的啊，最主要就是看看它的呈现方式，这个就是讲那个主厨的经验了。对，就是看你对食材的理解。然后我们第2个部分，我们熬一个米油，熬米油的水，我用的是那个5阶的西班牙的火腿汤，去掉它的鲜味和咸味。在米油熬完以后，最后把那个豇豆切成指甲片大小，然后把豇豆炒一下，再融入到我们的米汤当中。那最后呢，我们做了一个扇贝的壳，放入了那个豇豆晒成干以后打成的粉。所以它在炸完以后，它会略带那种豇豆的香味。就是所以我做的东西，它不是做了一道菜，它是一个整体的呈现。所以我们用了炭炉加海螺做一个加热的装置。它用些响螺壳来装什么东西呢？装汤。所以每个细节你都要考虑清楚。扇贝壳下面的鹅卵石，它一定要去加温，因为要保持那个东西是烫的。最后你那个石头放进去以后，你为了表达的那香气，我还要用佛手柑浸泡在那个水里，最后用喷壶洒在上面。当冷的热到热的时候，它就散发了浓郁的那种佛手柑的香味。因为你作为一个贝珠来说，你希望最后的那个扇贝壳是半开放的，就是你若隐若现看到里面有个贝珠，想用一种海洋的感觉去呈现它。然后从拿到评委的面前，它的香味，那种干豇豆那种炭火，包括那个栀子花那种花香味，包括评委最后擦手的纸，都是每一个贝母的壳都是手工去磨的。所以我们从香味、从温度、从呈现、从口味，包括不同的层次感，软的、糯的、脆的，每个方面，我觉得都考虑到了。周师傅应该还可以，他做一些很细，做的很精细。他那边弄完了，就只剩他摆盘了。好了，那为什么走过来这边呢？朱师傅这个台面清清爽爽啊，绿油油的。你看他们对酱豆的处理就完全就不一样哈。他是做什么的？西餐？他是做杭帮菜。我其实压力还是比较大的，因为周师傅的实力在那儿。周成老师可能他做出来的菜可能会比较漂亮，然后可能会有中西融合的这种形式呈现出来。那我可能会避开他的这个优势，我可能会做的索性就偏更中式一点。这次我带来的是凝胶鲜小脆。哦，它是什么？鱼哦，鱼干吗？咸鱼吧，还是咸的，可以剥皮的。哦，它那个是不是那个？它是应该是米鱼香。它这种咸，它不是用盐腌制出来那种咸，风干它是对。会有鱼刺吗？这个有，可是要剥出来，现在要剥。对。因为豇豆它是比较寡淡的一个食材。那么用它的咸度来提升豇豆的这个滋味，
它好像是把它切碎了，要么做馅吧，我感觉。还有个就是也用的是这个米鱼胶嘛，刚好那个米鱼胶类似于作为一个像一个口袋一样，那么把炒好的那个豇豆和响包在里面，形成一种像荷包状的一种形态，把这几样原料把它融合在一起，然后用葱来代替我们缝衣服的那个线，用牙签把它穿起来，穿起来以后就做成一个荷包形状。朱师傅这个也太细致了。他居然用葱当做线，把米鱼胶一个一个缝起来，这个工程量还是蛮大的。然后用这个高汤，然后把它煨，让这个米鱼胶能够比较入味去腥。因为这个豇豆我还是要想突出它的一个脆，在烹调的过程当中会把火腿和那个豇豆一起烧，然后把火腿蒸熟，最后会撒上一点火腿末，然后浇上一个芡汁。这个一看就有食欲，感觉好像都做的都挺丰富啊。皇仙女王现场杀蟹了。我抽到这样子，我女儿都笑了，说：“哦，你一个素厨跟2个新厨比赛。”但是我有跟她说，我觉得说，这个也好像也不是特别重要，就是最重要的是我努力用心去把这道菜做好。后面就是觉得说，哦，我在沿海城市啊，要跟一些海鲜的结合，我准备做一道最常见的小炒菜。这个菜启发的来源就是我女儿就是小时候就是挑食嘛。加上我开店时间上也是很忙，然后也没时间给他做比较多种多样的，就是比较多个菜。那我就这样把很多杂菜，那里面又有3层肉，有一点干贝丝，有鸡蛋，那这样就是简单做一道菜，让我女儿又能吃到健康又营养的东西，我又没有那么耗我的时间嘛，因为没时间做生意嘛，忙嘛。是他很开心，那时候因为他说，哇，妈妈上你好久也没有炒这道菜给我们吃了，我连续炒了2、3天给他们吃，他们连续都在吃不腻的，就是拿一点饭去配，一直说哦好好吃啊，好好吃啊。我的女儿就回忆起小时候吃的那种杂菜啊，就是这种味道就都出来了。煎蟹女王这次还做蟹吗？她应该是做她最比较擅长的东西吧？但你这豆角跟蟹就怎么去搭配？我这道菜最费时间的就是要把里面的豆取出来，再切丝，把所有的籽都清干净，才不会影响口感。它要是把籽去了切丝的话，跟蟹一起炒，应该口感还是蛮不错的。一点红萝卜，然后茭白也切丝，马蹄也切丝，然后切一点肉丝。然后一点干贝，然后再剥一点蟹肉在旁边。打一个鸡蛋在旁边等待。我虽然没有很高超的，就是说哦，真的是要弄得很漂亮，或者说很高超的技术什么，但是就是这一口让他们吃下去，就有想到妈妈炒豇豆的味道，有家的味道，还有食物自然本身的味道是都有，所以我还是有信心的。哇，它那个味道传上来了，好香啊！好香，它一定好吃。它可能是匹黑马了，你看。加油，加油！这个你猜谁会赢？我猜中菜吧。你觉得他的可能性比较大，对吧？但说不定煎蟹女王这种非常具有家庭家常味道的菜，还真的蛮有可能俘获评审的心。
现在你们需要进行商议，选择其中一间评审间作为终极评判。我很想选择大众评委，如果选择大众评委，应该对我是比较有利。然后专业评委，因为我也不是很专业的厨师，所以这个可能对我来讲会要求会比较高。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哇，哎呦，我得拍掌拍掌！你看人家这做的多好啊！哎呦喂呀，豇豆！哎，那个饺子里面包的可能是豆的馅儿，是不是？吹火，你这肺活量不咋地呀？角度问题啊！5下啦。是唱歌的吗？6下，吹气跟唱歌不一样。哇哦，怎么样吧？还可以。这个想法蛮好的哦。He just braised it with ham, a little bit salty and soft. 他选择了一个花椒，这个里面的味道呢调的还是不错的。时间太久了，对，粘住了，就焦了，我就怕焦。那好像还好，只捏还是糯的，对，还是糯的啊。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看一下指南。哇，它做的这么好看啊！你看这个，这很精致，真的很精致。哇，这有点厉害了。里面哇，全都是豆，鲜嫩的豇豆为料，搭配细腻的扇贝泥，裹上烟熏腊肉。走着，先喝汤。这可以吃哎。它在里面是馅儿啊，香味儿酱汁儿，这么厉害吗？这个蛮好吃。首先给你的味觉就是烟熏的这种香味，然后再嚼到里面这个豇豆的这种清爽的味道也表达出来了。I got the flavors from the scallop infusing into the bean. And I also got the texture. It wasn't just, soft and soggy, okay, which is comforting. It was, something that was actually very delicate, almost like asparagus. I enjoyed that dish a lot. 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妈妈的味道。这看起来很下饭。这是一道宵夜菜，是我可能每天都会点的。它还蛮有点闽南风味的。
豇豆丝啊，够了，够，不要停，够，好吃，好吃，大口，这个要大口吃。哎，这个挺特别的哦。好吃，也很清爽。对，我觉得是特别的好吃，真的像他讲的一样，有这个妈妈的味道，就是家里的味道。他把这个豇豆切成丝，又跟他的螃蟹融在一起，这个丝还是带一点点的这个硬的感觉，但是配上蟹肉软的感觉，就整个吃起来是非常的舒服的。我真的很喜欢吃这道菜，真的是特别的打到我的心吧。哇，这可以耶！不错。虽然是一个很家常的做法，味道还是不错的。煎蟹女王是用心的，她是去思维过她想做这个菜的大概的一个状态。她把豇豆切丝，第一个就是容易入味，第二个是去掉豇豆的一个菜腥味。然后她选择了一个现拆的红蟹的蟹肉下面的配了一点点的那个鸡蛋，一起炒的话，它的整个的口味的丰满程度直接就拉满了。虽然是一个家常菜，但是它做出了高级感。而且这种高级感，我们观众一看就很明了。我们又去学他这样做的话，也是非常简单易懂的。好吃，哇，停不下来，奇怪，真停不下来。停不下来，停不下来，吃的直摇头。哎，怎么会这么绝？你就给它光盘了吧？不，有一点让我感觉自己非常罪恶感。不差这一口，光了吧。但这个相对比较健康，真的。你就光盘吧，你要不要光盘？你要不要光盘？真的。既然大家这么坚持，对，光了，我就表演光盘给别人看吧。Amazing， 没有人要吗？没有，不要了。这是今天第一个光盘。这真的可以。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完了，这3个有点难选。开心点，干嘛？就这样吧。没有，我其实挺开心的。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专业评审间。那就专业，我们就直接专业了。我们就专业的，走一起按，那一起按，来，好，三，好嘞。我虽然想着大众评委对我比较有利，但是我觉得，他们更年轻，更需要就专业老师对他们的点评，然后对他们有很大的帮助。我觉得应该把这个机会给年轻人啊。现在宣布未被选择的大众评审间的结果是1比2比0，厦门煎蟹女王获胜。
其实真的没想到自己一票也没有，那一刻还挺意外的。他厉害的点在哪里？我觉得他把一个非常家常的东西，非常自信的拿到比赛当中，而且没有任何的做叠加去做炫技，就是非常淳朴的一道菜。所以如果他赢的话，那也很正常，的确是他做得好。由于本轮你们选择的是专业评审，所以大众评审的比分不作为最终结果。现在请进入专业评审间，揭晓你们的最终结果。这种就赢了。没有，不是。如果是他选这个，你就选这个的话就是没事，我没关系。哇，所以螃蟹女王如果他们争取到选我们这里的话，可能他就晋级了。本组对决的结果是，我觉得那边不会选他，我觉得有可能会。投票结果也是1比2比0。恭喜！星厨周晨成功晋级。周晨师傅的这道菜呢，就是层次比较多啊。这里面呢，烟熏的香味很突出。第二个呢，口感处理的也很好，特别你这个汁啊，蘸上这个豆切了以后呢，它很和谐。 All right, so I think very good effort. This ingredients to me is the hardest ingredients to showcase. And I think you made it spectacular. I think the texture, you brought out the beans, and this is very important. So for this dish, you know, I love it. And this touch, I can tell, you know, I was eating it already. So, great dish. 朱师傅的这个用了一个鱼肚鱼胶来包出来呢，是有点用力过猛了。因为如果是我们说简单的菜就粗暴对待，细腻的菜来跟它匹配的话呢，你一定要有它的一个对应性，因为它把菜塞进去以后呢，它没有更多提供给它的一些质感。一个菜在里面太软太酥的时候呢，你只能够吃到外面花椒那个皮的这个感觉，所以它是没办法去平衡它的这个口感。相对来说呢，这个味道调的还是蛮好的。炒蟹妈妈真的是把家庭的味道带出来了，味道不错的，这确实是很用心的妈妈菜。是，谢谢老师。你这里面有干贝吗？一点点你吃不出来，都是很少的。包括我有一点3层肉丝，你可能也没吃出来，但是它就是炒这个菜才会香。我因为没投票给他，并不是说他家常啊，是因为吃这个豇豆的时候爽脆的，蟹肉也是细嫩的，但是它里面还有一些配料，就是让你在整个吃的过程当中，哎呦，嚼到最后还有很多的这个纤维渣质的感觉了。所以呢，这个呢就可能反而是减分了。我觉得我就是已经画上一个很圆满的记号，我真的已经很满足了，我可以开开心心的回家了。哇！爽！可以，这是我，Your best！ 对，险胜。姐姐，您这一道翡翠炒蟹肉鲜味好足啊，我太喜欢吃了。我这道菜除了食材新鲜，用油也非常讲究。我用的是有中国发明专利配方的金龙鱼，1比1比1，它是由8种好油科学配比而成的，花生油、菜籽油等8种油的香味层层释放，口感丰富，并且它还将反式脂肪酸减到0，用它炒菜营养均衡又健康。这金龙鱼1比1比1，不愧是全球销量第一啊！营养均衡就吃1比1比1。这边是猪肝组，猪肝3人组。
我很好奇他弄的猪肝甜点。对啊，他用猪肝去做甜品，怎么做的啊？看一下，这是不是有看头啊？这会是什么呀？猪肝，猪肝吗？本轮食材为其常用食材猪肝。哇，这个好多，爆炒猪肝不错哦。成功锁定该食材的主厨是星厨赵宇恒，素厨川味法厨，影视主厨。你要拿猪肝做甜品吗？拿猪肝做甜品啊？甜品是选了猪肝，那甜品是选猪肝，这个是很意外的。做甜品那么有信心来做猪肝。在听到这个赛事的第一瞬间，我脑子里已经确定我要选常见食材，因为对于做甜品来说，很多常见的普通食材，它未必是甜品的常见食材。看到这个食材的第一个想法，我觉得很有意思，很有趣。这个有趣的期待的感觉，其实大过了当时觉得它是不是挑战。没有人选择这一类的食材去挑战做成甜品的东西。多指教，多指教，别手软啊，别手软，别手软。猪肝我还是蛮有信心的，因为我一直的一个理念就是用普通的食材做出不一样的味道。赵宇恒是一个很满意的对手，期待他能把猪肝做出什么样的甜品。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拿起来热闻半天，应该是发现猪肝味儿有点重了。猪肝它的脏气味比较重，如何去掉猪肝的那种腥味就特别关键。他在给猪肝冲水，注入生命的源泉。那赵师傅也在那冲啊。我大概计算了一下，对着它的柱动脉冲，8分钟到12分钟是可以去除个85%甚至更多的。现在大家猪肝的预处理基本上都是一个方向，都是先冲水去味，因为只有短时间，你浸泡的时候时间可能不够。这太浪费时间了，这个干嘛不切了冲啊？哎，这边直接把猪肝切了。猪肝的内脏味还是比较浓的，把它切薄片，在清水里面抓洗，用牛奶把它泡着。这是法式做这类菜肴的常用做法，牛奶会更好的吸附它里面的一些味道。啊，他这个好办法，那把猪肝的血液全部都清完了，好办法，好办法。我准备去看赵师傅做甜品了，坐他正对面，给他一些鼓励。这一次的甜品呢，就是用一个猪肝去作为载体，呈现了一些白色的色彩的食物。当我想通了这一点之后，我就确定我是要用猪肝去做成一个慕斯的形式。猪肝慕斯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接受得了。猪肝跟鸭肝、鹅肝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它的质地比较粗糙，所以我要把它筛得很细，然后通过不同的油脂啊、糖的比例去调整到它适合是做慕斯的结构。所以在里面加入了一些焦糖的巧克力、酸奶油、杏仁去增香调味的酒。在这个里面最重要的是加入了一个我很喜欢的食材——红乳。红豆腐乳，对，红豆腐乳，它其实跟杏仁加在一起很像脏气味。做了一道野味儿，加深了这个脏气味儿。您说的特别对，因为我后面还用了其他东西来增强野味的这个感觉。红乳它本身有一个绵长的发酵的气味，保留猪肝的香气的同时，增加它的厚度，让它变成一个泥之后呢，还是可以塑造成一个有形态的样子。他们俩可能今天会撞一点东西，因为他那边用的猪肝也太想做一个慕斯。因为我要对战的是甜品的新厨，我想做一个看起来跟甜品相似的东西来去挑战它，这样才有趣。当时选食材的时候，就在脑子里过了一下猪肝能做什么，大概就2个嘛。川菜的一个经典功夫菜叫干高汤，
还有一个就是鹅肝酱，既然都是肝，我在想猪肝能不能也这么做？大蒜、红葱头在锅里面炒香。一般法餐的做法是加红酒，我就想料酒也是酒，能不能试下料酒？葱姜料酒，这个偏酸，正好提供一些酸味。青标料酒口感醇厚，也用一点。加入我们的浓缩料，浓缩到一个糖浆的质地，把它加回到猪肝里去，打成一个泥。1、2、3、4、5，结束。然后过筛，进蒸箱去蒸制，蒸制到定型的温度，但是你又不能让它蒸过，差一点点，再5分钟就好了。蒸过的话，猪肝的质地就会变得很粗糙。放凉之后，像打奶油一样，把它打得均匀丝滑，挤到模具里面去。我在选购模具的时候，专门选了甜品慕斯常用的模具，用液氮去给它急速的降温。我用花椒、辣椒和陈醋做一个浓缩汁，过滤后放入蔬菜的吉利丁，把冻硬的猪肝慕斯放进去浸泡。每浸一次，它都会比之前稍微厚一点点。它均匀覆盖在了猪肝酱上，你吃到的每一口分布都是均匀的，口味都是一致的。然后是冷冻的这个猪肝慕斯，那猪肝慕斯不就重了吗？他也出的猪肝慕斯啊。别人做什么对于我来说其实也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因为这个挑战不是给我对手的，这个挑战是给我自己的，是我跟食材的对决，不是我跟其他选手的对决。他做了什么？有看到吗？这个的话是叫埃斯普玛，我是使用了杏仁奶跟一个比较特别的材料甘蔗汁。甘蔗汁很天然的带有一些草本的味道，带了一点点清爽，再加上埃斯普玛它是泡沫状的，吃到嘴巴里面口感跟味道就是慢慢的荡开了，就会变得更有层次。底部的话是做了一个坚果跟蛋黄的酥粒，可以承接住上面这个猪肝厚重的口感，每一口的风味都有变化。我还是需要一些东西在嗅觉上面点亮整个香味，它需要符合我对于白色食材、白色香气的这种设计，所以使用了茉莉花。哦，它是要蒸馏。白丝里面是什么？那个碗里面是空的，它就是为了接那个凝聚下来的滴下来的那种水。哦，感觉今天的菜复杂度已经拉满了，用的这些所有东西没有一个是不费时间的。对。哎，他怎么什么拿个花出来，他也打算搞这个？也是茉莉花吗？看得像茉莉花。猪肝和茉莉花结合，它会产生一些化学分子式，给它带来另外的一种香味的层次在里面。刚好我院子里面又种的有茉莉花，我就采摘了一些。把那花放上去，香味能进去吗？我觉得进不去。对呀，而且有的时候要看搭不搭，如果搭配不好，这种香味反而更加的扩大了它的这种腥味。我同意，因为茉莉花里面有一些挥发型的香气，它确实会把猪肝的辛苦带出来，所以我的设计是不要直接在菜里吃，不要混在一起，那它变成一个在后面去喝解那个腻的感觉可以更合理。首先第一步用了旋转蒸发仪把茉莉花的香味提取出来，去给它撒在上面，用真空压强的这样的一个原理，会产生一种化学反应叫银朵，就会带来另外的一种香味的层次在里面。但是有的时候制胜就在显招，就看它能不能把那个花突出来，就是把猪肝变得更香。泡菜的话是源自于就是藏族阿妈的一些配方，就是比较古老的配方，又和我小时候吃过的紫姜藿香的味道，把它重新用现代的一些技艺组合在一起。传统的话主要是来自于它的味道还有食材，我的食材都是我自己种植的，包括我们的拔草除虫啊，全都是自己去做的。
直接是从土地到我的餐桌上面，所以这个也是我的一个亮点之一。第二步，把猪肝切到0.2到0.3厘米的厚度，我觉得是吃猪肝比较好的一个状态。用青的花椒啊、辣椒炒的一个油来浸它，慢慢的去浸出来。第三步，油浸猪肝的时间非常短暂，大概7、8秒的时间就可以出锅了。为了搭配猪肝，我还加入了一些藏式元素在里面。我用了一种高海拔的鹿儿韭菜，与阿妈的泡菜捆在一起。泡菜配猪肝可以的。还有最后30分钟，请各位主厨准备出餐。这个穿法的话已经差不多了。哇，他还没有摆盘呢。另外一个也是9分钟了，肯定来不及了。方法等会只是因为出了个东西，结果赢了，有东西出来就赢了，这就很尴尬了。最后6分钟，搞不定了已经。10、9、8，按铃，按铃，先按铃，拍铃，拍铃先。时间到，行，也算一下哨了，也算一下哨了。请3位主厨前往评审区。猪肝实际上还有点靠手艺，这3个做猪肝的都应该演绎的比较精彩。源自自然的精华才是本味之鲜。要尝出食材自己的味道，我选李锦记薄盐生抽。黄金地带的阳光，酿就独特的岁月鲜香。鲜薄1分会失神，盐重1毫会夺味。3餐4季，让道道菜都好吃。李锦记薄盐系列，薄盐味更鲜。现在你们需要进行商议，选择其中一间评审间作为终极评判。好难啊，很难的抉择。选哪一个？其实又想听专业意见，但是又想知道消费者的意见。又想知道消费者的意见。没错。但是规则只能选一个呀。就感觉自己做的东西，如果放在专业评审那边，他们应该是很好理解的。但是如果从比赛的角度来说，要打败赵宇恒老师的话，可能大众评审那边更有希望。哇，人好干！干嘛？怎么了？猪肝都来了。哦，什么？猪肝了，猪肝了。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好，好。这道菜的主味道是紫姜藿香的味道，是我从小吃到大的味道。第2层味道是泡菜的味道，是传统的味道。猪肝又是一个平民的食材，3者结合就成了今天这道菜。它猪肝好嫩呢。我没嚼动哎。完了，鸭口不行了。这块猪肝切太大了。但是猪肝还很好吃啊，很嫩，我都吃完了。泡菜我挺喜欢的，配上这个姜还是不错的。它刚好是断生而不老。
一吃的话呢，有点爆炸开来的辣，但很快就消失了。它配了一个腌的萝卜，就马上把腻感平衡掉。我觉得这很完美的一个组合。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开始了，这是个甜品。这个菜就是感知正在发生，它是由香气引发的一连串的连锁反应。我的谜底就在牌面上。如果可以，请不要寻找猪肝。如果可以，请不要寻找猪肝。我觉得这道菜最重要的体验就是从闻到那个香气开始，所以我期待说，先不要着重在找猪肝这件事情上。来一口吧。只要你吃到第一口，它每一个层次会在你期待的位置依次的出来，在那个时候猪肝它自己会跳出来的。把猪肝做成一个甜食，这是蛮大胆的创新。The second dish, the one that I like, was very sweet, and I think also the sweetness helped to bring it out because of the contrast. 你知道这是什么味道？我知道是一个很疑惑的味道。所以我知道了，我们比较疑惑的是，我们到底在吃什么？对他们说了，不要去找嘛。问题是不找猪肝，那这个比赛是比的是猪肝呢、他就把猪肝隐藏了嘛。对。但刚我有问他，他不想盖住那个味道，但我觉得还是盖住了。我完全没有吃到猪肝味啊。一个猪肝的那种气味，在一个甜品里体现，真的无法想象。但结果是没有气味的，它呈现的是一个甜品，它味道不差了。这道菜有一点测试性、有点实验性质的东西，就很看评审是喜欢这一挂还是不喜欢这一挂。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啊，这个好漂亮。这道菜是融合了法餐跟川菜两边的经典元素，川菜的味道，法餐的精致外形。这颜色嘛，做成一圈就，哎呦，一圈干是吧？我刚刚也是这样想到的。咋了？因为你刚提醒完了我。都很像啊，它的质地也很像，是吧？对，然后放到嘴里，然后再看它的颜色。别笑啊！当时很诧异，怎么会吃笑了呢？心情很忐忑了，不知道是往好的方向发展，还是往坏的方向发展。首先，我会觉得，哪怕你晒鹅肝，也不是做成一个圈圈的。如果不往那方面想，其实它口感还可以的。因为我本身我自己就很爱吃鹅肝。它的味道其实是挺好的。中间配的那个菠萝酸酸的，搭配的没有问题，很有创意，做了很好的调味，口感呢很丝滑，也很细腻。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我觉得我有点纠结。我选这个完全代表我自己啊，不能从任何专业啊，还有怎么样啊，我心中有一个第一了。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大众评审间。这个专业是决定你能走多高的高度，然后大众评审是接受人群的广度。那我选接受人群的广度。专业法厨讲得特别好。我们还是要面向市场做生意，我们跟不同的客人交流。那我们做这个东西是有什么样的接受度，其实也是我们关心的东西。我觉得还是选大众的。好，那我们派靓仔去。未被选择的专业评审间的结果为1:1:1平票。啊，哇，这个。可以啊，我投的是这个啊，我估计你投的是那个吧？这个啊，这个。
这3个呢各有特色，都把猪肝处理得很好。一个是把它做成甜品，一个把它做成很有记忆点、很有个性的刺激的味道，还有一种是有层次感的晒鹅肝的这种感觉。所以当时在这个选择的时候，我们是1比1比，每人表达的是不一样，可能就完全是个人的对这个菜的一种理解吧。现在请进入大众评审间，揭晓你们的最终结果。来，我都不敢看了，我们还要现场接受鞭打呀！现场被鞭打。老师好。听到对面这个1比1比1，感觉怎么样？很开心，很开心哦，有被认可，都有被选到，皆大欢喜这样。我们要看看最后的结果，我们也不知道彼此互相选了谁这样子。本组对决的结果是当时听到专业评审间1比1比1的时候，就觉得自己可能会赢，胜算还挺大的。对自己非常有信心。作为一个专业的 chef， 我本来就想做给大众的人去吃我的菜。大众评审结果为3比0比0。素厨影视主厨胜出。那其实这3道菜截然不同嘛。这道菜我是觉得酱汁是很好吃的，我想说，这是可以配白饭去食用的一道菜，这样，所以在我这里是我觉得还不错。这个呢，如果可以，请不要寻找猪肝。我确实没在寻找猪肝，也确实找不到猪肝。那么我能找到什么呢？就是大家一致的认为不知道在吃什么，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遗憾的部分。那么就说到这道菜，因为我个人是非常喜欢吃鹅肝的，就但凡哪个餐厅有鹅肝，我是必点的。所以我相对来讲，我在这2道菜我犹豫了很久，我还是喜欢这道菜的。但唯一遗憾的是，首先因为你这个肝的这个颜色就是这种土黄金黄，然后挤成一个圈，你的这个形让我们无法面对它，但又不得不吃它，这是它非常扣分的地方。所以我在犹豫再三，想了很久，我还是投给了1号。至少它是猪肝，至少它还是一个相对完整的呈现。赵宇航，如果在你们餐厅，你觉得这款酱汁里，你们会选用原材料用猪肝来做甜品吗？我觉得就是餐厅追求的其实是客人可预期我们能吃到什么。他知道这个餐厅大概提供什么样的菜品跟风格，不危险。但猪肝其实挺危险的。对，但是在比赛里面，其实想要的是可控的风险，就怎么能在风险里面去做一些特别的东西。很多时刻他可能期待吃到一些不一样的东西，但这个不一样有多不一样，大家的心理接受的区间是不太容易很好的掌握的，可能偏了一些就是不能接受。恭喜素厨影视主厨，恭喜！在本轮对决获胜，请前往2楼晋级区域。新厨赵宇航、素厨川味法厨遗憾落败，请离开。拜拜，谢谢，谢谢老师。就是赢了就是赢了，输了就是输了，我们也还是一起共度了一段很好的时光跟体验啊。我们确实不是那种火花四射的对手啊，很重的火药味没有。做这个行大家都很惺惺相惜。有遗憾，就让我再选一次，我绝对不会选那个模具。也是沾一点运气了，因为他们俩都是做西餐，我做的中式的，每个人对这个猪肝对食材的理解可能不一样，所以说我觉得都还是蛮不错的。谢谢，恭喜恭喜，谢谢，印象。古师傅他们组开始了。梁山好饭和古师傅单挑啊，那梁山好汉危险。那也不一定啊，他那好东西不少啊。就没想到会正好就撞到他枪口上，就是又开心，然后又觉得还是有点紧张，就怎么能碰到这么个神仙？
本轮食材为极稀有食材葛仙米。种什么？一种藻类的果实。果实，它有点像爆珠那样。成功锁定该食材的主厨是星厨古志辉，素厨梁山好饭。我有点后悔。我的对手呢也是非常强的，他对食材的理解啊，对食材的运用啊也是不差的。本组比赛的食材是葛仙米。120分钟倒计时，计时开始。加油！好，加油！好，加油，古师傅！葛仙米，它没有什么味道，没味道，是一个球，然后有点像我们分子的那个球一样。是阿嘎吧？差不多，反正就是一个球的。葛仙米呢，它其实是属于一种藻类的水产植物，它本身没有什么味道，它吃起来吃到嘴里面有点 Q 弹，所以之前大家呢都是把它当成一个点缀啊，或者一个普通搭配的食材使用。如果把它当成纯粹的一个主料食材使用，可能对大家也是一种考验。这种很素很普通的食材，最难的把握的就是如何不要喧宾夺主，很容易做成被喧宾夺主。对，很期待就是古老师做的这个葛仙米做成，看能做成什么样。我看看古师傅做什么。这个葛仙米呢，我之前的只是用来做甜品我想挑战一下自己，能不能做出个另外一种的演绎方式出来，把这种原材料呢，把它拓出，拿回来的时候呢，我都试过不同的做法。炒出来呢，它没有什么形态，也不太好看。试过很多遍，油炸不行，用来炒也是不行，那温度太高呢，它会爆，它会融化。但是最后呢，我是觉得就是用来蒸的效果呢，会比较好一点。卖相啊，口感啊，我还是倾向纯淡的。我就借鉴了那个粤菜的花雕蒸龙虾这个做法，但是我用葛仙米做那个主料，花雕龙虾都是点缀的。这道菜呢，最主要突出它的长处呢，就是这个味道。就算这个原材料没有主味，你怎么能够把这个主味把它吊起来？用其他的配料，这个就是这个味道是最关键的。我选择经典的粤菜花雕芙蓉蛋蒸龙虾底的做法。打鸡蛋了吗？这里边了吗？应该是做类似于煎蛋的东西。用鸡蛋、花雕酒的香味来帮它提鲜。这个葛仙米说适合做蒸的。这样的好处呢，就是出来的味道会非常的柔和，比较清淡。放大招了。为了凸显这个主材料，增加鲜香味，和龙虾搭配起来有海鲜的鲜甜。哦哟，漂亮，这味道就对了。哇，这个香哦！加了点马蹄，增加口感层次。蜜糖豆做点缀，放到芙蓉底上，再用龙虾头尾摆盘。哎呀，古师傅好厉害呀！凉菜好饭是在做什么？它是加了泡菜水吗？因为葛仙米没什么味道，先用泡菜水去通过真空把它就是稍微腌制进了一点味道。它那个葛仙米是拿到泡菜水里面有抽过那个真空腌制的，所以它那个葛仙米会有一些淡淡的泡菜的味道。他和古师傅对葛仙米的处理方法还是不一样的。他是用的比较重口味的食材。对到古师傅肯定是会紧张的，这个毕竟古师傅是粤菜的这样的大师。
对于我来说的话，我可能就会剑走偏锋一点，然后通过用到我们大凉山的一些更加稀有的食材，搭配这次的稀有食材一起，然后再用一些现代烹饪的技巧，然后通过这样的方式去尽量的赢古师傅。这次我准备是用葛仙米做2道菜，整个一套菜的体系呢，我取了个名字叫山生万物。这些食材就是因为葛仙米它本身是种藻类，所以说我第一反应是用到这个另外一种苔藓类植物，就老龙皮这个跟它搭到一起，因为苔藓类植物有一些木质香味，跟藻类比较搭。用到凉山的一个野菜叫做藜蒿，用到了我们凉山的鸵鸟肉，我们自己做了一个鸵鸟肉干巴，会用到盐阴鸡、缅因火腿，然后再用我们凉山的仙菇菌提鲜。其实我也想让更多的人通过这一次我的这个菜了解到更多不一样的大凉山的东西。他用的食材都非常非常野，它可能会就是原料上会比较有特色一点，但是千万不能演变成喧宾夺主，那就麻烦了。怕的就唯一一点就是喧宾夺主。我跟他起了火是干啥的？对，我没看明白他是做什么。哦，他那边就是先把那个烤网给治一下。干嘛要治它？因为它在火它在火上面去炒。对对对，而且你这样的话，它会有不粘的效果，因为它纯金属的，你直接就是你相当于中山的开锅了，对是吧？对对对。因为葛仙米本身没有什么很特别的味道，所以说我在做的时候，可能更多的是要去考虑怎么样去让它在这些食材里边凸显出来。可能就是我会去通过在直火上去炭炒它，我去把火腿的肥油、鸵鸟肉、藜蒿、葛仙米放到一起去，在火上做了一个快速的炒制。这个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让火给食材快速的焦化过后，但能够有一股淡淡的烟熏味，让它在整个菜里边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对比度，然后把它凸显出来。这种植物葛仙米也不见得烟熏味，它都不见得跟它搭。对，凉山好汉真的有点野的。凉山好汉对啊，他东西他好东西不少啊。我那花椒也是他那里搞来的，他那花椒很香的，青花椒、红花椒。最后是做了一个花椒大蒜奶油的一个慕斯，然后去做一个雪顶一样的，把所有的食材都藏在里边，也是想给人一种稍微惊喜一点的感觉。凉山好汉这小心思很多呀。他那以食材堆料取胜。我的第2道菜是汤，是用盐阴鸡和缅宁的火腿，然后做了一个高汤。他这跟古师傅一比，食材太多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做完了，看谁胜出的。上微博进入百出大战话题页，获取更多精彩内容。但是要论复杂或者什么，那梁山老也做的挺多那个。对，这其实就是简单与复杂的比拼，就看谁更胜一筹了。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哇，它是这个葛仙米蒸蛋呢，尝一下啊。哇，嗯嗯嗯嗯嗯嗯，哇，这可以，这可以。它这马蹄加这个豆子加这点睛之笔啊！它那个蒸蛋那个
有些太硬，有些太软，就刚刚好。火候哈，这做的真好。那个蛋薄薄的，但是真的那个嫩滑度真的也很好，再加上它葛仙米的用的，你那个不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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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那种口感放在嘴巴里面，和那个马蹄的口感和鸡蛋的口感和龙虾的口感，这是一个很完美的搭配，很鲜，很甜，很爽口。它这个做的真的挺鲜的。哇，好吃啊！都吃完了，通杀。要不要来点儿？你不吃啦？我不吃了。我在帮，我确定是不是每一碗都是一样的水准。这个葛仙米和鸡蛋羹融合的很好，而且这道菜非常突出葛仙米这个主题。哦，确实评得很认真，是会很严的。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先喝汤。哇，它这调味调的有点特别哈。哦，这汤有后劲的哦。这什么啊？这汤，这里面是什么主料啊？这个就腊肉吧，腊肉，就腊肉，再吃点这个。哦，它这个做的有点像糯米的感觉。我来了啊！什么意思啊？不知道。它味道太复杂了，很复杂。对，好多味道，不知道是怎么形容，我不太知道怎么形容的。就有很多人他吃不惯这种。哇，这是他自己创意料理吧？好创意啊！我嘴里现在我估计能有8种食材以上的都。我希望他们选专业评审。对，它不太好嚼，它有一种菜，我不知道怎么形容，怎么评价这个东西。The flavors were very exotic. 这个菜确实是很明确，要表达那个葛仙米，野菜也做了很丰富的一个选择。评得很认真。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一号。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
专业评审间。您选哪个？我专业的。我听您的。我听您的啊，专业给你。专业评审间。太好了。我真的很想知道就是那个专业评审是怎么评的。本组对决的结果是，专业评委更合适一些，我更想看到专业评委对这个的一个点评。3-0，获胜的是星厨古志辉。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跟我们的结果是一样的。三生万物的这个菜，这么多的食材放在一起的时候，你没有担心过它会串味吗？会担心。然后后来的之所以定型成这样，我觉得就是面对葛师傅这样的老师傅，可能我还是剑走偏锋一点，想呈现一些就是更原始野性化一点的味道吧，这样的。因为葛仙米呢，它本身没什么味道，口感是它的一个特色。那么第一个呢，把口感是表现出来了。第二个呢，就是说你那个叶子啊什么都比较大，吃到嘴里面的时候，葛仙米的口感没了，我们只吃到那个大的那个东西，把那葛仙米的 Q 弹的那种感觉啊，它本应该有的那种特色呢，给丢了。The second dish carry a lot of different flavors, different combinations, of which I didn't think the flavor was just too foreign. So a lot of times, you know, if you want to get too fancy and produce flavors that nobody's aware of, most likely you will not win. 我觉得很正常那个事儿，因为本身我的选择就很冒险，爱者爱，不爱的不爱，没什么遗憾，就是我说的死而无憾了，输给古老师。古师傅的这个菜很粤菜，你的蛋里面有没有加上龙虾血这一类的东西啊？没有，纯果鲜米本身原材料的颜色跟味道，只是在鸡蛋蒸到它凝结。太好了，因为这样的话就没有那个蒸出来那个龙的腥味。有很多人以为把龙虾血放在里面会更好一点，其实不然。它出来的味道是会串味的，这个很新鲜。它把葛鲜米粉碎打入了那个蛋浆里面，蒸一个蛋底，通过蒸煮以后呢，它会相对比较硬，更鲜美。葛鲜米它是一个相对来说软糯的一个食材，在蒸完以后再铺上一层，所以它两个有一个差异化，更好的烘托它的一个立体，这个是我们意想不到的。你的这个菜的亮点是什么呢？就是你把那个蛋羹里面加了葛鲜米，这个是你最出彩的。如果说你蛋羹里面没有这个的话，就觉得平淡了。所以今天你这个菜做得很出彩，就是表面有，里面也有，主题就很突出了。所以这个菜的一个亮点。感谢谢老师，谢老师，感谢。谢谢老师。恭喜星厨古志辉成功晋级。漂亮。恭喜噻！多谢噻！恭喜你！做锅包肉啊，正好你尝尝这汁儿，我觉得这味儿差点意思。加点这个试试呢？我感觉啊，柠檬味和气泡能丰富风味的层次，说不定会有惊喜。我尝尝，对味儿。有肉有七喜，爽感加倍，一周七喜，爽透顶。咱走一个，好嘞。爽。本组比赛的食材是白萝卜。哇，这东西一车比一车多啊！好多白萝卜，各种萝卜，就是萝卜开会可以了。那这组的竞争很激烈的。本组比赛的食材是其常用食材白萝卜。萝卜，请注意，该食材已被踢馆者香港发酵先锋锁定，该组对决人数升级为4人。哇！成功锁定该食材的主厨是
星厨安德烈亚，星厨毕鸿飞，素厨厨艺八达通。Let's go！ 这一组是死亡之组啊，会做泡菜的八达通手类成功的安德烈亚，干翻星厨的云南小哥，还有三星猎手，实力非常之强。我觉得我上我都不一定能赢。死亡之组啊，都很强大。哎呦我天，这场巅峰对决搞得我有点紧张。120分钟倒计时，现在开始。主要是看一下那个三星的是做什么。哇，你看门前怎么看见那一排罐子没？哦，感觉那一堆罐子里面的东西很厉害。秘密武器。肯定的，这么一堆罐子拿出来吓都吓死个人，好吧？我是柯启东，然后我在 Amber 工作。我是香港最年轻的三星米其林主厨，然后我刚刚拿了黑珍珠亚洲区的最年轻厨师。我在 Amber 做了6年主厨 ，Amber 有100多种发酵，是整个行业里最多的。我会带我发酵的味噌、醋、奶油以及秘制 XO 酱过来比赛。我知道的厨师死亡之组。他们给我压力有，但是不多。我来到这目标当然是难关键啊。看看这三星搞萝卜的，他是上了个尺在那量吗？我打算做萝卜千层，每一层萝卜的长度与宽度必须统一，把萝卜切成相同长度后再刨片。将刨好的萝卜片切成相同的长度，严格按照刻度来进行。这么标准化，哎呀，很三星的做法，可以。用我自己发酵的味噌做的昆布高汤，然后就放那个萝卜在里面煮，萝卜变色后马上捞出来。煮之后，其实那个汤有萝卜的味道，然后我再弄出。拔萝卜呢，其实跟醋跟某一些的发酵调味料很搭。我加了一些不同的发酵在里面，自己做的发酵的奶油、发酵的醋，然后跟一些腰果的味噌，我自己做的 XO 酱。但是里面呢，其实跟传统的有一些不一样，因为这是我在 XO 酱里面也是放了一些发酵的一些鱼露跟味噌在里面，所以萝卜跟 XO 其实很搭。那个三星的搞什么？看一眼，搞千层，一层萝卜片叠成发酵袋子慕斯，萝卜糕交叠2种不同层次的口感。所以说2种口感，2种质地。因为它本来是要玩发酵，你如果只用同一种东西了，做出来的东西就没有层次了，这样组合起来吃在嘴里才会有变化。然后现在是最后一层了，然后去蒸。哇，它速度这么快的吗？好轻松啊！你看它，果然不会是三星出来的。三星这个它的标准化会好一点，切的正正方方的那种。哦，他要做那个了吧？包3层油炸了吧？蛋、面粉还有那个面包糠。但是其实里面也不全是面包，因为是一些薏米。为什么要用薏米呢？其实所有发酵的东西都是用薏米的，所以就做成一个联系在里面。哇，还是可以，厉害！还有一个萝卜有几种口感啊，层次比较丰富的，对，做的很精细，厉害。反倒是八达通那边看的有点看点。八达通做萝卜糕，做萝卜得心顺手啊！他把我那个酱借走了，他要输了，我跟你讲，头都摔爆了。厨艺八达通，我现在的下属跟他是同事，他的实力应该蛮强，
因为他就是八大通，但是周身都冇把你。To be honest, I kind of knew it's going to be him. Any chef from Amber, I know his skill set, so I knew it's going to be a good battle. So it was a little bit nerve-wracking, but I'm quite confident, so I'm not afraid. The reason why I chose this dish is I thought this is the best way to express my journey and my career. First dish is lobako, layer with summer black truffle. This dish is kind of myself because I started with Italian cooking and I'm living in Hong Kong. I steamed the daikon very, very hot. While it's steaming, I use wheat flour, rice flour, chestnut flour, cornstarch, and potato starch. I mix with 5 different flours, and then I pour that hot oil into the flour mixture and hot water of daikon, so it actually cooks the flours and the texture thickens. Then I steam it. After lobagao has been steamed and cooled, cut it into small pieces, and I pan fry it. 我是萝卜丸的还是溜的？ Second dish I'm doing is soyju yu. I don't want to say brag, but I wanted to kind of show that I can also cook a bit of a Chinese food. There's going to be mackerel lightly poached in soyju yu sauce, the mala sauce. I need to stir fry Sichuan chili sauce. Make the mala sauce with doubanjiang, Sichuan peppercorn, and dried chili. Cook in concentrated chicken stock. Enhances the flavor. It almost makes the radish taste like potato almost. 这个菜看着是麻酱的贵的萝卜，还是可以啊，主题很贴切。这几个基础背景都挺好的。那边那个也是一个纯法餐的，老炮法餐2星新人总厨。他这个是卢布松餐厅的招牌名菜，拿出来根本就输不了。Quando stavo a Parigi si era uno di quelli che andava di più a scegliere un piatto con il daikon e con salsa sour sweet, quindi dolciastra e acida. Tecnica è un lavoro di precisione, soprattutto essenzialmente un lavoro di precisione, quindi Per iniziare il daikon viene affettato finissimamente. Con l'aiuto di 2 coppa pasta ricavo 2 dischi di 4 e 5 cm di diametro, 4 per la base e 5 per il cappello. Successivamente le sfoglie vengono sbollentate per 10-20 secondi, dipende dalla freschezza, e immediatamente immerse in acqua e ghiaccio per fermarne la cottura e così mantenere la croccantezza. Per questa creazione ho voluto assecondare il palato asiatico, introducendo 2 salse rivisitate. La prima gioca su note piccanti, unendo del ketchup speziato alla piccantezza del tabasco, una combinazione studiata per esaltare la purezza e la freschezza del daikon. La seconda è una salsa agrodolce, a base di mele con l'aceto Jerez. Un profilo aromatico che trovo si sposi magnificamente con la sensibilità gastronomica asiatica. 它这个酱看起来挺好吃的。要开始做饺子馅了吗？ Il ripiano del raviolo è composto dall'astice blu, spolpato, tagliato a cubetti e legato con questa salsa cocktail leggermente piccante e preparata in precedenza. 哇，好想吃啊！ Per l'assemblaggio, la sfoglia di daikon alla base viene leggermente velata con la salsa agrodolce. Sopra vi si adagia la tartare di astice e infine sopra viene coperto con l'altro daikon di 5 cm, che viene leggermente modellato a forma di cappello. 它ravioli怎么特别的吗？它是做的那个法式的饺子，但是把饺子皮替换成了萝卜皮。 Anche per forma, quindi riesci comunque a avere una forma che desideri. Si lavora abbastanza bene una volta sbollentato, insomma, è abbastanza duttile come elemento. Non c'è problema che si raffreddi.
哦，哦呦，你看他那餐具看见没？在那车上放的。这一次，我想把云南的山野带过来到节目，让大家能看到云南的一些山野的一些食材，包括一些它的一些独特的景观啊这一类的东西。我就想去山野间寻找一些东西来做成我的餐具，比如说，树皮、树花呀、松萝啊这些东西，只有高海拔的地区它才会有。这些东西我用来做我自己的餐具，就是我觉得这更能代表我自己。这次带来的菜品是素食，他们会觉得你一个纯素食去跟人家肉类或者是海鲜去 PK， 那你说人家的食材啊，包括它就占了很大的优势。但是我就是想用瓜果蔬菜做出令人惊艳的一些味道。我会以3道菜的形式展示它不同的口感。我的第一道菜叫做萝卜球。首先把白萝卜切成方块，方块以后会用喷枪把它烤制，烤到表皮一个熏黑的一个状态。我把烤好的萝卜刨成薄片做皮。哎，那是萝卜缨吗？这么野的吗？它的食材很野。这道菜我主要想突出萝卜的脆感，所以我会用萝卜缨、甜笋和青笋作为一个馅料，就是我会把它共同的炒制嘛。然后我把萝卜叠成纹理状，包入炒好的甜笋丝、青笋丝、萝卜缨做馅料，最后把它卷成球状蒸熟。还是跑了。你好野啊！第2道菜我做的是烧萝卜，主要用到萝卜心，另外我会用到牛肝菌、黑虎掌菌一起翻炒，然后把它们放入锅中，和桃胶一起炖煮，这样它既有了菌菇的香气，又有了很软糯的口感。它这个萝卜炖得很软烂，哎，萝卜的香味已经出来了。哇，那是什么？红西湖都拿出来了吗？哦，有点东西，有点东西。我还用了酸菜、萝卜还有松茸，做了一道偏酸爽的汤。好强好强啊！这要怎么比那边那个搞的阵仗是大哟？它野，它确实比较野。我的第3道菜是萝卜天妇罗。天妇罗的话，就是我想突出萝卜的一个脆感，所以我会用到云南当地的冰川茄子、金耳、玉米、马蹄，穿成蔬菜状，再裹上面糊，最后放入锅中炸至金黄。包括它的酱料，我会用偏版纳那边的一个风味的一个酱汁，它会有一个咸香味道的口感。所以说这个菜一是口味上的一些层次感，二是一些酱料上的一些丰富的感觉。那至少里面有几种口感，这个菜蛮有创意。我想看它这摆盘，我感觉它摆盘挺新的。哇，它是用的树叶做摆盘吗？太野了，野的已经没边了，没边了。还有牌啊，它东西真不少，那么多。对，我就说把餐厅搬过来了，很用心，真的很用心。既然我用的食材跟别人不一样，所以说我还是想要去展示我自己独特的一部分。够野，但是很强啊，其实他都摆盘了，他们都还没开始。1分钟了，哎呀，我的妈呀！还有最后1分钟，请各位主厨准备出餐。他在烧什么呀？没时间呐、摆盘了。那现在跑什么下去呢？应该是最后一步了。哎呀，6、5、4、3、2、1啦！喂，按铃，
请4位主厨前往评审区。上星要把他们3个全干掉啊！不容易打败，就看他的这些东西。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呀，好的，来了，第1道，厨艺八达通的白玉无界。哦，但是还是松露啊，挺香的。这萝卜糕他做的可以啊，他这萝卜糕。萝卜包算是我吃过人生里最好吃的人，对，数1数2。我要留点肚子。哇，就它不巧。对。还有鱼，它萝卜还可以加鱼哦。是什么鱼？Oh man, I'm not happy with this dish at all. 萝卜糕啊，中间加了一份松茸，做的也还可以。那个酱汁味道挺浓厚的，蘸一点酱汁吃，味道还很丰富的，也不错。但后面那个菜呢，萝卜里面呢没什么味道。When I was looking at judges, I had a lot of mixed feelings going on during that time. To be honest, I really didn't have a confidence. Okay. It's okay. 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Who's this? Is that me? You? 这3道菜呢，需要先吃清口的小吃，再喝味噌汤，最后才是主菜千层萝卜。专业应该吃得到，因为那个味道比较浓。点头，点头，点头。好吃，味道好吃。然后汤，好喝。哇哦，好喝。好甜。哇 ，XO 酱，它上面还有 XO 酱，外面也是萝卜吧？它这个是一个像泡菜，你看它切开，一层一层的千层。哇，我弄这个超费时间。XO 酱，哇，这个搭配好吃。它那个酱调的也好，辣，刚刚好。XO 酱也很好。对，就它这样的搭配，它做那个用面粉裹像猪排外面的那个皮那种感觉，加上这个酱汁，我觉得调的是挺无敌的。小凉菜也很棒，整个过程的享受，我觉得是都有存在的。要怎么说叫3星猎手呢？他还是有东西在的，有实力在的。哇 ，That's good. Yes. 不行了，这第2道还想再试一下。哇！喝。你还想要吃吗？还是很特别在吃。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这一道它有3个啊！白玉3味，就是我以3种小吃来呈现萝卜的一些口感。烧萝卜突出它软糯的一个口感，天妇罗的话就是萝卜的一个脆感，汤品的话偏酸爽的一个口感。这花盆是一体粘在一起的。哇！
我都舍不得吃哎。哇，是这样吃，是全部包起来吃。哇，厨神如果把萝卜弄成这么好吃这几道，这可以。可以，香辣粉还加了小玉米。嗯，它这个萝卜切成片的，好吃。有点酸汤萝卜哈。它这个酸酸的应该不是萝卜的味道，我分开吃啊，它可能是一个绿色的笋。笋。对，它这个汤也好喝。对。你吃完了？我吃完了，吃完了吗？哦不，这不是，我已经有习惯了。到第3道。对，这个很好吃啊。对啊，很好吃。对啊。他怎么能把萝卜做这么好？他是不是把汤做成这种固体的冻啊？天哪，有点要命了，他就做的。他上一轮是在我们这，他换味成功，就觉得他的东西就是云南的一些风味，加上一些新的，所以就很跳出来，你知道？又不奇怪，就融合的特别恰当。现在这3道没有一道做的不好的，对都好。看得出来，他应该是做一个是纯素的，很干净，就是很淡雅，而且层次感很鲜明，前菜很清爽开胃。就虽然它是很素，但它蛋白质满满的感觉，还是能够把这个萝卜的味道烘托出来。They seem to like this one. The face expression. 现在请评审品尝4号菜品。萝卜龙虾意大利饺，这样怎么吃啊？怎么样？也可以啊。里面是有龙虾还是虾子？对。它是用一个萝卜做皮来包裹的龙虾的里面的一个意大利粉。就是他们今天主题这个都说没跑题，4个都能找到是萝卜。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Difficult for me because if I lose, you guys all in. I hope you lose. 我来参加比赛，你当然是要来赢，只有赢这个字，然后其实其他东西我没有加强。这太难了，每个都水准之作，哇，太难了。我觉得这个感觉就是所有东西都是95分以上，只是谁是97，谁是96，谁是95.5，就差很轻微的差距，你知道？不然我们就先投出第一名。可能我个人会觉得我犹豫在2号和3号间。我可能会投2号。我吃完这道菜的时候，我是有哇，就是那种感觉是哇，这个东西可以有登天的感觉，你知道？那这个是好吃，不错，这个好特别好吃。可是那个强烈的冲击，你看他用的白萝卜用的多好啊！这个是不错了。对啊，他每一个萝卜都好哎，他萝卜主题都用的多好啊！我会投给3号毕鸿飞。3号是第一，对，是吧？这个没话说。I like most of dishes on number 2。2号直接达到我的个人的口味。3号每道菜的口感都不一样。I think 1, 2, 3, 4。没想到一个萝卜。好，来吧。第一名是。评审投票结束。本组主厨选择的评审监事。我觉得他们不会选我们的。对啊，我求他们不要选我们。我本来把門扣起來，打死不讓他們進來。他們開的話，佢哋一定係呢個人number 1嘅，佢唔使諗，因為 presentation 一定贏啦，就 OK。本组主厨选择的评审监事。他们一定不要选我们。大众评审监。
哎呀，开不了口，真的，这是我录过所有综艺节目以来最难的一题。天哪，为什么要选我们？好，故作镇定，装装样子。现在，请进入大众评审间，揭晓你们的最终结果。没有选我们，没有选我们。嗨 ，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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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太棒了，4道菜都非常的喜欢，谢谢。首先，我好奇的想请问，你们4个怎么会决定选我们大众评委呢？哦，剪刀石头布哦，包金刀，来呗，石头剪刀布。 Really? Rock scissors paper. What? 1, 2, 3. 大众 I won. 首先揭晓未被选择的专业评审间的结果。获得第4名的是星厨安德烈亚，获得第3名的是素厨厨艺八达通。接下来公布专业评审间合议的第1名。获得第1名的是星厨毕鸿飞。哇哦，厉害哦！他的创新的点就是他用全素的方式来表达那个白萝卜，但你吃完以后完全不会觉得寡淡。他把一个素食做的很有腔调，这是我给他的原因。专业评审的合议排名不作为最终结果，接下来公布大众评审的合议排名。紧张啊，紧张啊！获得大众评审合议第4名的是星厨安德烈亚，获得第3名的是素厨厨艺八达通。接下来将直接公布本组的第1名，请注意，踢馆者只有拿到第1名，才能成功晋级。本组对决排名第1的是，他们其实是不相伯仲的。2号厨师他的这个成熟度更高一些，3号的呈现手法也很好，而且它是全部是以素食呈现。来踢馆，你当然是要来赢。我们的对手只有一个米其林3星猎手。本组对决排名第1的是，恭喜踢馆者 Terry 何启东。他很厉害。 4位真的都是厨艺界的天才，你们真的让我们纠结了很久。因为萝卜确实是个太平凡的一个食材了，但是你们开发出了各种各样的方式。我们3个人一致认为这些都是95分以上的作品，真的都是天才，你们太棒了。Terry 为什么给第1名的原因，其实是我觉得他其实没有做太多的包装，或者太多要去让你 focus， 就是就是个小小一吃到位，就是不需要多琐碎的一些手法。如果我们要选一道菜回去再吃的话，会先选哪一个？那我们可能就我是先选了，可能会再去吃下，再去品尝一次这一个。我觉得它的酱料是非常的浓郁，但同时不腻，你可以吃出来很多不一样的一些调味在里面，但它完全互相不冲突，反而给它这个萝卜千层呢，就是加了很多的口味，所以你吃起来的时候，你会觉得这道菜非常精彩，这个我觉得是很厉害的。
云南的这个料理，我们也是非常的惊喜，因为我觉得这些搭配都是可能我们当时都没有想到萝卜可以去搭配这样子的一些食材，太棒了！还有很多我们不常吃的材料啊。哇，我觉得你很爱你的家乡，而且你的家乡有你这样代表性的厨师也是很有福气的。谢谢。还是蛮有落差感的，其实，就是我准备了那么久，我觉得心里面就是会有很大的一个遗憾，我要离开这个舞台了。等一下啊，我们要使用拯救卡。踢馆者 Terry 他是赢了这场比赛，但是我们一定会想把这个我们的火焰币来拯救毕鸿飞，拯救毕鸿飞。恭喜星厨毕鸿飞被拯救晋级。只有这一张，今天的这唯一一张，我们希望还是你能够留下来，继续去发挥你的。我一定会更努力，谢谢大家。恭喜你，谢谢恭喜，加油！这是我们一致认为的，就觉得3号特别渴望他留下来，能够继续发挥的一个很好的厨师。我觉得一个萝卜玩出这么多花活，还都那么好吃，又那么好看，就是很用心啊。就你知道，认真的人、用心的人、努力的人，他做出来的呈现，首先就会让人很感动。相信他接下来会有很多的可能性的呈现。哇，我还能把我留下来，我真的觉得很感动，很感动。也特别感谢评委老师，这一阶段我被拯救了，复活回来了，又给了我一次机会。那我下一次我一定会赢回来。谢谢几位，谢谢，拜拜，谢谢。Thank you, bye bye. Thank you. I actually felt grateful, and I felt very calm and quite happy, and kind of released of all the stress and pressure that I've been having. I was very blessed and grateful for this opportunity and this competition itself because I learned so much. Non fatto bene o non a livello, comunque non era così moderno, così wow rispetto agli altri due, secondo me. Perso meritamente, faticato, il caldo, non lo so. Ma comunque non ci stiamo scusando. Sicuramente non sono contento. 哎，毕老师，打扰一下啊，你知道松仁萝卜汤的味道很妙啊，鲜味特别的干净，是怎么处理出来的？我先用裙带菜、酸菜、干松茸、昆布等食材搭配娃哈哈纯净水慢慢熬制，调出一锅蔬菜高汤做底汤。其实做菜很看重底味和稳定性，像娃哈哈这种30多年品质一直很稳定的国民品牌，水质本身就比较纯净，所以熬出来的汤会更干净，也更容易把食材本身的香味带出来。哦，难怪这个汤喝着特别的舒服啊，鲜味很自然，没有一丁点儿的杂味。对，而且娃哈哈纯净水也非常适合整个烹饪过程，不管是飞水、熬汤、炖煮，还是平时煮米饭和泡茶，都能把食材本身的味道还原出来。好食材再配上好水，味道确实一下就不一样了。学到了。本组比赛的食材是鸡胸肉。加油！加油！120分钟倒计时，计时开始。Go！大家好，我是伊斯大拿。我这次想做一个中西融合的这么一个菜。首先，我用了云南当季的美味牛肝菌搭配鸡胸肉做馅，同时还借用了灌汤包的技法，加入了鸡胸肉做成的肉冻，就像意大利的饺子那个口感那么的干。另外搭配一个炸鸡胸肉，加入一些意大利香料，最后用一个五指毛桃清鸡汤来清口，用3种不同的层次来表达鸡胸肉。Hello， 你好。哎，今天准备的是鸡胸肉。对，鸡胸肉。那鸡胸肉，一般我觉得是健身的人才会吃的东西。对，我喜欢吃鸡腿肉，因为有些鸡胸肉会特别柴。对，但是我们做慕斯的话就不会有柴那个口感，因为我们就把那个口感打烂了嘛。了解。慕斯鸡胸肉。了解。
整体来讲，西餐看起来比较忙，是比较多东西要做。好似好輕鬆啊，飲翻2杯潮州茶先啦。喂，有冇攞啲上嚟？都喝我。先唔先來給自己泡杯茶？太淡定了。我这次呢，想要有所突破，通过我的构思啊，结合潮州的一些在地食材，推出一道让大家都能够记住的鸡胸肉。我这次带来的2道菜品呢，一道是潮汕功夫双井的鸡茸，一个是清口的老香黄茶。说到这个鸡胸肉这个食材的时候，其实脑海中呢就很快浮现了一道潮州的老菜复活菜，就是泰鸡鸡茸蔬菜羹。潮汕菜那种特点，一个白一个绿啊，这个基调我是当时也定了。白色的部分呢，主要呢它是有剁碎的鸡胸肉，还有蛋清、蔬菜汁。我会在砧板上铺上一块鸡皮，在上面去剁。你看谷老师他已经把鸡皮拿来剁这个肉了，这是很传统的方法了。一来呢防止砧板的异味，二来呢也能让这个鸡茸增加点鸡肉油脂的香味。鸡茸要把它做得非常细腻，正常是边剁需要边剔除筋膜。再来就是蛋泡糊。待会儿他肯定还要打这个蛋清在里面，他要用那个打蛋器来打发它，因为这样的话它的口感会更好一些，吃起来更有这种空气的这种轻盈感在里面。用4根筷子去打了。他得打发还是？是有打蛋器吗？他没用。要打发一点。传统仪式感。看看。哇，但是他打的还蛮绵的。嗯，有看到。传统就是用筷子打。来了，要打到筷子能立起来。太秀了！哇，古师傅这个帅了，厉害！啊！哇 ！Look at this man！ 哇，很久没有看过人用这个称。用这个称来称东西。哇，对啊，我们都现在不用了。它称什么呀？盐糖。对。主要这个炒这个鸡胸肉，就是你的汤也好，水也好，跟那个粉，还有蛋清，还有鸡茸的比例啊，这个要掌握恰到好处，要不然口感就没那么绵滑了、软滑了。另外呢，我还用到了另一道潮州老菜川椒鸡球的椒麻味型，我会将蔬菜汁跟一个椒麻去做个结合，让它吃起来更有层次感。啊，它里边还有坨绿的。这是做的鸳鸯哦，好像。好，来了，开始。是绿色的，真的是。开始了，精彩的部分开始了，我们就等着它做呢。对，先看一下怎么炒。这锅要制的够好够滑，才不会粘。这就是炒制非常见功夫。还有就是川菜的炒鸡烙的一些方法，做了个全新的结合。它的火候非常重要，你不能炒上色，但是也要把它炒熟，就跟炒这个水牛奶一样的感觉，要保证它的嫩。这个菜因为工序繁琐，耗费时间，现在很多年轻人不愿意做了嘛。这个菜几乎失传了嘛，所以说古师傅还是很有水平的。这个不赢天理难容啊！都得摆盘了。快点啊！
按铃啊，按铃啊！时间到，按铃啊！现在请各位主厨前往评审区。这个感觉没什么悬念。现在请评审品尝1号菜品。哇哦！他应该猜不到那里面是什么的。哇，这个味道是很奇怪。是什么汁？黄酒香菇鸡肉千层。只有一个黄酒汁，但是他应该不知道里面放了什么。他们是只能读懂我们的表情是吗？对，听不到声音。我可以笑着说是吧？很柴，很柴。现在请评审品尝2号菜品。哇，这个饺子做的好看哦，这还是漂亮。基础啊。意大利菜的。意大利菜。OK， 它没有沾多的汁，我觉得是 OK。它这酱汁还不错。好吃。OK，nice， 点头了。nice， 就笑了。现在请评审品尝3号菜品。哇，漂亮哦！潮汕功夫双锦鸡茸，迫不及待了啊！大杯加小杯。哇，漂亮哦！哇塞！哇！因为2道菜的创意本身就来源于潮州老菜。我一天在喝功夫茶的时候，我突然想到，能不能用我现在这个泡茶的盖碗去做一个呈现？吃的时候呢，一层一层可以往下吃，能够吃到不一样的口感跟味道，也是不断的有惊喜在里面。哦，这个，哇，出来了，好鲜。哇，入口即化。很丝滑，很嫩滑，那个氨基酸特别浓，形状像芙蓉一样，细嫩无渣，很滑，那个蓬松感都在。Very soft and fluffy. 这个茶做的很清透，很纯正，很干净。这个就非常潮州菜的一个搭配，给一个好吃的菜，然后用一杯老香黄的茶给你漱口，这是非常高级的一件事情。所有菜品品尝完毕，请各位评审为本组菜品进行投票。投票结束。还是挺紧张的，说实话。投票结果已出，本组主厨选择的是大众评审间，未被选择的专业评审，本组对决的结果是3-0。恭喜古镇海获得3分，请前往大众评审间揭晓最终结果。欢迎各位老师好。本组星宿对决的最终结果，我们要恭喜的是古镇海3-0。谢谢。
说明好东西就是好东西。我告诉你，这是降维打击啊！技术难度太高了，那个是完全是技术难度，不在一个层面上。口感、味觉、美食的这种愉悦感，不管是大众评委还是专业评委，还是普通消费者，其实都能够切得出来。加蛋清到底加多少，水加多少，它既能成型又有口感，它的技术难度是相当大的。古镇海老师，您的这道很惊喜的一道菜，没有想到会用这种鸡胸肉打出双色的这种鸡蓉，很松软，很好吃，口感很丰富，还能再挖出宝贝的感觉。这个我吃下来嘛，感觉这很清爽。然后配到这么一杯茶，我觉得有点挺舒服的。三星无名者一时大拿，遗憾淘汰，赛程止步于此。恭喜恭喜恭喜！你真是不止镇海，还镇百出啊！恭喜恭喜恭喜！这厉害厉害的，这个镇山镇海果然就是不同啊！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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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厉害厉害呀！节目联合微博综艺发起跟着百出大战修炼翻脸跟互动活动，即日起上微博带话题跟着百出大战修炼翻脸跟发问节目厨师，向大厨请教做菜技巧、美食妙招，有机会解锁厨师线上教学互动、节目周边、优酷会员卡等多重福利。第二赛段，鸡与鸡之战，10组对决全部结束。目前晋级主厨为12人，踢馆主厨1人，踢馆主厨的团队尚未确认。请踢馆主厨选择想要加入的团队。我感觉他应该会来我们这一边。他那么强大，选这个东西他肯定要选有挑战性的。我会加入素厨。新厨其实7个人嘛，然后你还要过去的话，我觉得这样子比我输还要丢脸。欢迎欢迎。现在仍有3个晋级席位空缺，开启补位晋级环节。有机会啊，有机会，三个名额啊。有机会的话，还是想往后面走一走的。接下来将公布本轮终极补位名单。因为我们今天要选的人，我们觉得你一直带给我们非常多的一些创意，呈现这些不一样的一些料理。要选出的人就是陈小刚。今天真的是非常多的高手，输掉的人也不代表他做的不好。特别是考虑到他的创新、应变能力，在后面的表现的期待。我没想到会是我呀，但他们既然给了我这个机会的话，那得好好报答他们这个机会，那后面的得更拿出点实力出来了。接下来我们还会有一个复活的名额，这个名额是厨艺八达通。Thank you, thank you. As soon as I heard that, like literally, I try to stand out with looking confident and pretend I'm okay, but inside I was literally shaking. I could feel my legs are shaking, my heart were pounding. 现在补位成功的是一位基本功非常扎实，而且很有创意的一位新厨。他在今天的表现当中也非常的优秀。新厨董玉正，漂亮！Chef Dong is a very talented chef, and he still has a lot to show us. I think we all learn by our failures. I really want to see, and I'm going to be especially observing these 3 chefs that will say, 我说啊，不会吧？其实心态也没有什么特别变化吧。我说那就继续上呗。
回来了，董师傅，哎，漂亮的，哎呀，老师啊，继续并肩作战，恭喜恭喜15位晋级主厨正式集结完毕，接下来我们将迎来更加残酷的团队战争。在未来携手团队作战的过程当中，你是否能成为他们最坚实的队友？请拿出你们最好的默契，下个赛段赛场见。大家好，我係 Terry， 今日教大家整一道柱侯排骨醬炆牛面夾肉。成道菜膠原豐富，低脂油膩。肉洗乾淨咗之後，去咗啲血水，加咗啲鹽同埋黑胡椒，攞去醃，用中細火煎到金黃，再將佢換煲。煲入邊嘅油，我哋再將佢爆香，有啲配菜去。牛面夾佢好吸汁嘅，如果個味道調得唔準嘅話咧，就好難去處理。所以我用咗李錦記嘅柱侯醬同埋排骨醬。用柱侯醬嘅醬香嚟做主導，排骨醬嘅甜酸嚟做翻個輔助，層次先會更加好。咁慢慢燴，咁先會熬翻多一啲焦糖化嘅香味喺度。咁然之後再襯翻柱侯醬特有嘅發酵嘅豆香，再加入紅酒，就可以融合多重嘅香氣啦。我哋中慢火去燴，燴好我哋撈翻出個牛面夾肉，搭配翻配菜去做翻個擺盤。呢度柱侯排骨醬炆牛面夾肉就完成㗎啦。入口嫩滑多汁，大家不妨試下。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接下来将进入全新的模式，团队突围战，甜辣2元对决，两队将开启2轮的正面交锋，票数高的队伍全员晋级。本场比赛共有60位大众食客担任评审。对面队伍中啊，不存在有人对我们有威胁。你年纪大了，就回去休息吧，别把手再切到啊！给我爆了！66份漂亮饭很难做的，不够辣。辣椒它有的辣，有的不辣。董老师，你要不要再尝一下？辣味有点重。I think it lacks both sweet and hot。那边泡菜该装，时间不能等。Don't worry about it, got you。要选餐具，还要摆盆，还要装饭。No time to do another things。Wait， 那边没放完呢，开铃就不能动了。少上了3份甜品。希望吃到让我不能停止的那个味道。你让我看着吃不到的感觉有多痛苦吗？哇塞，就是好好吃。你要这个吗？现在将公布投票结果。我们还是很有信心的。谁跳得太快了？哇，打这么多吗？这下一轮怎么翻呢？